男主名为领太郎，是千鸟学院高2的一名学生，因为就读的是一所底层学校，加之领太郎又总是一头金发，使得他总是因为外表就被他人判定为可怕的人。而在千鸟旁边的，则是一所历史悠久、声誉良好的桔梗女子学院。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桔梗学院的人似乎对千鸟的学生都抱有强烈的嫌弃感，就如同现在一样。虽然祥平只是想将对方掉落的手帕还给其，可对方不领情就算了，甚至还要恶语相向。不过对于这种情况，领太郎他们也早已司空见惯。祥平甚至还借此调侃了一番自己。校内，祥平原本打算邀请领太郎放学后一起去唱歌，可看着手机内母亲发给自己的讯息，领太郎还是拒绝了祥平。来到蛋糕店，已经是6点钟了，外面还下着小雨。母亲在嘱咐了领太郎几句后，便匆匆的离开了。可自己一脸凶相，怎么可能看好店？不过外面再下雨，想来也不会有什么客人。虽然有些抱怨，但领太郎还是穿好了工作服。这家蛋糕店是领太郎家的，因此他偶尔会过来帮忙。只是到现在的话，他还从没和自己的朋友提及过。这时领太郎忽然想起，母亲外出时说过，店里还有一位客人来着。想到这，领太郎抬眸看去，餐桌边一位披着长发的女生正端坐着，吃着手中的最后一块蛋糕。随着蛋糕入嘴，女生也恰好抬起了双眸，目光相撞。领太郎愣了一下，下一秒，女生便捂着嘴剧烈咳嗽起来。领太郎见状，也是急忙将水递给了对方。见对方没事后，领太郎心里也松了口气。接着他也不再走动，而是静静地盯着对方，惊讶于对方的食量，也好奇对方的年龄，是初中生吗？片刻后，女生终于是忍不住了，在道了声谢谢款待后，拿起伞便跑了出去。见到这一幕，领太郎这才意识到自己刚刚的行为是不是吓到对方了。待母亲回来介绍后，领太郎这才知道对方原来名叫何丽。不过母亲好奇的是，领太郎问这个干嘛？他见到我就跑了，但如果他不再来了的话，那都怪我。听着领太郎的话，母亲有些担忧，她不希望领太郎总是把事情都怪在自己头上。况且何丽不是那样的人，就算他真不来了，我也会用我的蛋糕技艺再次折服他的。回到学校，领太郎还在思索着要不要去附近的初中找对方道歉，但这样做的话还是有些不妥吧。奇怪，你怎么了？在烦恼什么？看着走来的祥平，领太郎没有解释，而是径直走了过去，表示自己要去买午饭。看着领太郎离去的背影，果然，我总感觉领太郎和我们之间好像隔着堵墙啊。回到家，领太郎正坐在床上看着手中的书，母亲这时却突然推开了房门，是何丽同学来了哦，她说找你有事。来到楼下，领太郎看着眼前的何丽，有些不可置信。在打完招呼后，何丽率先开口了，表示自己要请客。领太郎愣了一瞬，在自己家被比自己小的女生请客蛋糕，这是什么情况？之前突然跑出去，真是对不起，这个蛋糕算是我赔罪的，请你吃吧。听着对方的话，领太郎下意识想要拒绝，可看着何丽的模样，见状，何丽连忙摆手拒绝，这个是给你的，没关系，这个很好吃的。但是何丽还想说些什么，可看着面前的蛋糕，不好意思，我开动了。看着何丽吃东西的模样，领太郎也不由得感慨道，不光是蛋糕，这个女孩子真的很喜欢吃东西呢。这时何丽也说话了，你应该很吃惊吧，毕竟我那次吃了很多东西，应该很不寻常吧。对于这种问题，显然回答是的，是非常不妥的行为，但领太郎实在是没想好糊弄过去的借口。不过何丽对此并不介意，平时她都是带回家吃的，因为那天没有别的客人，所以她才有点忍不住。借着话题，何丽也顺势问起了领太郎的名字，并做了一番自我介绍。可在领太郎眼中，这很奇怪，他为什么想要了解我呢？总算知道了，虽然声音很小，但还是被领太郎听到了。算，我好想你，在每个夜里啊，那个不是的，领太郎同学，你偶尔也会在店里帮忙吧？我之前就看到过啊。是的，原来那不是第一次见面吗？那你那时候不是因为害怕我才突然跑出去的吗？啊，不是啊，我见到过好多次了，我是因为第一次被男生那样一直盯着，我害羞的心跳加速，所以就听着何丽的阐述，领太郎整个人有些呆滞。不过他很快便反应过来，为什么会心跳加速？被人盯着不应该感到害怕吗？至今为止，我遇到的人都是这样的。想到这，领太郎也不由得红了脸，连忙转移话题。外面天已经黑了，我送你到车站吧，一个人太危险了。哎，真的哎，那我可以再买块蛋糕吗？很快的，不用我送真的不要紧吗？没事的。对了，还有，刚刚你说以为我是害怕你才逃跑的，可其实我从来都没有觉得领太郎同学可怕哦，请你一定要相信我。而这一幕不仅落入了领太郎眼中，还落入了2位不速之客的眼。回到家，领太郎急忙跑上楼，在关上门的瞬间，整个人也顺着门滑坐在了地上。从小时候起，周围人对我的形容一直都是负面的，可唯独他。正当领太郎思索时，母亲再一次的推开了门，何丽同学打包的蛋糕落在了路上。我出去的时候刚好看到了，可何丽同学应该有好好到家吧？然而巷内，何丽此时正被2个小混混堵在墙边，而这一幕也恰好被赶来的领太郎撞见了。看着面前的2人，领太郎也记起来了，是上次撞到翔他们的人，可他们为什么会在这里？这时，其中一人开始说起了领太郎的坏话，他可是出了名的吓人，难道你不知道他在初中的时候就是不良吗？而且上了个垃圾学校，还有一帮跟帮呢，和他在一起没有什么好处的。听完这些话，领太郎总算是知道了自己的名声为什么会这么臭。虽然上的学校是真的，但这2人特地来这就是为了说这种事情吗？算了，这也难怪呢。可你有和领太郎同学好好说过话吗？为什么仅凭谣言就能对一个人的本性下定论？如果你们尝试和他交流的话，就会发现他是个很好的人了。况且就算你们不去了解，那也不要随意开口
口去诋毁他人行吗？这让我很不愉快。但两人怎么可能会去？他们来这的目的其实至始至终都只有一个，就是为了搞领太郎的心态罢了。如果我遇见你是一场悲剧，我想我这辈子注定一个人去，最后再一个人慢慢的回忆，没有了过去，我将往事抽离。如果我遇见你是一场悲剧。你们是想来搞我心态来着吧？满意了吗？可话音未落，两根墙头草光是看到领太郎的模样，便吓得仓皇而逃，而何丽则是赶忙拿出手帕，一边说着对不起，一边温柔地为领太郎擦拭着额头的伤口。见自己令何丽担心，领太郎也是赶忙道歉，早知道自己的伤会让何丽这么困扰，自己就该直接制止那一拳。不过这也算是惩罚吧，算我没有做到相信你的惩罚，所以对不起，都是我把你卷进来的。可这并不是领太郎同学的错，不，就是我的错。听着何丽的话，领太郎又想起了刚刚发生的事，是我害得这么温柔的他遇上这样可怕的事的，真的很对不起，都是我的错。但我真的觉得很不可思议，他们说你很可怕，但我完全不明白你到底哪里可怕了，你明明是这么温柔的人。对了，我还没有说呢，谢谢你来救我。他所拥有的只剩下回忆，相爱还有别离，像无法被安慰。明明我早已死心，早已放弃得到别人的包养，可我又有些忍不住变得贪心起来了。车站内，两人彼此做着最后的道别，可就在领太郎即将出站时，何丽的声音却从身后传来，我还会来吃蛋糕的，所以下次你和我一起吃蛋糕吧。列车内，何丽不禁回忆起与领太郎的那一幕。当你发现你喜欢的人所读的学校对你有巨大歧视的时候，你该怎么办呢？此时的领太郎就面临着这种情况。早上7点13分，今天的领太郎来得格外的早，看着无人的教室，领太郎的脑中不禁浮出何丽的身影。何丽同学下次什么时候来店里？想着，领太郎撑着头看向窗外，然而正是这一眼，为什么何丽同学会在那？话说她原来年纪不比我小吗？所以说何丽同学是桔梗女子学院的人，真的假的？我以前从不知道，原来世界上还有她这样耿直的人。她是何丽同学，是店里的客人，是面对我时说不害怕我的人。可是何丽同学竟然是隔壁桔梗的学生。教室内，祥平无力地瘫在桌上，向领太郎诉说着自己的苦楚。我又被桔梗的人瞪了，我也不甘心上这学校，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你不是因为只能考到这所学校才来的吗？看着走过来的硕和炫斗，祥平的抱怨更大了。炫斗让祥平看开点，刚刚他们来的时候也被瞪了，就算有硕这个大帅哥在，还是一样吗？待抱怨完，炫斗好奇的是领太郎额头上的伤是怎么来的。他说是撞的，可怎么撞才能伤成这样？听着几人的话，领太郎想的却是刚才的事。何丽同学刚刚看起来非常震惊，而我却条件反射的将窗帘拉了起来，这样给人不好的感觉，就算被讨厌我也无话可说。这时众人也发现了领太郎拉起来的窗帘，虽然有些稀奇，但也对了，反正看着桔梗只会烦，还不如关上眼不见心不烦吗？不，才不是你说的这样啊！干嘛这么大反应？三人不解地看向领太郎，领太郎这时也意识到了自己的行为，随意编了个借口后，又将窗帘拉了开来。上课，看着对面紧闭的窗帘，领太郎不禁思绪万千。桔梗的人都对千鸟偏见，他应该不会来了吧？不过这也是件好事，和我这种人扯上关系，本来就没什么好的，更何况还是桔梗学院的人。正想着，祥平又一次发来了去玩的邀请。在看过母亲没有发来帮忙的信息后，领太郎也同意了下来。待放学，祥平立马迫不及待开始讨论怎么玩。硕却发现校门口好像围满了人，几人刚凑过去，但入眼。何丽同学，他为什么会在这里啊？领太郎思索间，祥却走了上去，直接开始吓唬起了何丽，询问起其来此的目的。正当他还打算进行下一步威慑时，脖领却被人向后拉了过去。别吓唬人家了。说着，领太郎还向何丽表示了抱歉。不要紧的。两人刚说完，祥却自语了起来。原本领太郎还以为暴露了，可看着祥的模样，还好他是个笨蛋。这时桔梗学院的人也冲了过来，将领太郎与翔撞开后，拉起何丽便走。毕竟这时放眼望去，两边学校的门口早已围满了学生。喂，撞到了人，好歹说声抱歉吧。翔伸出手，可下一秒却被瞬间拍落，还连带着遭到了对方无比嫌弃的眼神。看着对方离去的背影，领太郎没有说话，只是静静的看着，并与回头的何丽对视了一眼。待事情结束，翔还在为刚才遭受的白眼愤愤不平，但毕竟是他先去招惹的人家，因此众人也没有多说什么。回想着刚才的一幕，领太郎庆幸自己反应够快，与何丽装作不认识。不过他来学校门口等人，难道是为了等我吗？应该不会吧，说不定是找其他熟人也不一定。但如果真的是来找我的话，虽然不清楚理由，可我总觉得有点开心呢。想到这，领太郎却是不敢再继续了。我们俩的话，还是不要见面为好。歌厅内，翔开心的唱着歌，烘托着周围的气氛，可领太郎满脑子都在想着刚才的事情，而这也都被一旁的硕尽收眼底。你最近是不是遇上了什么事？什么？硕突然的询问令领太郎有些摸不着头脑，但硕却继续道：你要是有什么烦恼的话，我们至少能听你倾诉一下。可你连额头上的伤是怎么造成的都不告诉我们，到底发生什么了？面对硕的疑惑，领太郎的内心是挣扎的。要说吗？可就算说了，又能怎么样呢？再说这种事还没大到需要与人商量的地步吧。而且就算说了，他们也只会将何丽当作与桔梗的那些人一样。但我总感觉不想这样，所以真的没什么，我不要紧的。
是吗？看着一旁起身的领太郎，硕能察觉到异样，但看着领太郎的模样，硕没有再多说什么，一心投入到了放松中。聚会结束，当领太郎走在回去的路上时，竟发现这个点家里居然还亮着灯。疑惑间，领太郎还以为是母亲忘记关店门了，刚想询问，抬头，领太郎同学，欢迎回来。惊讶间，回过神来的领太郎连忙询问何丽为什么会在这。何丽没有回答，而是直接向领太郎表示抱歉。他不知道千鸟和桔梗之间的关系居然有那么差，害得白天把事情闹得那么大。不过领太郎对此并不在意。这时母亲听到声音也走了出来，斥责领太郎挽回也不知道说一声，你知不知道何丽同学等了你多久？说完，母亲又端着蛋糕走到了何丽面前。虽然嘴上说着不用，但肚子的咕声却很诚实。猝不及防间，何丽顿时羞红了脸。见此，领太郎与母亲都笑了，但这都没关系。要一起吃蛋糕吗？咱们一起。突然的邀请令何丽愣了一瞬，接着便答应了下来。看着何丽吃东西的模样，不管是第几次，领太郎都会感叹何丽吃东西时脸上洋溢的看起来好幸福。这时何丽说起了白天的事，在简单的询问后，领太郎最关心的其实是何丽在那干嘛？我吗？我实在是太想见领太郎同学一面了，所以就到校门口等着了。果然是来见我的吗？听到回答，领太郎自然非常开心。只是何丽还在为白天的事情而道歉，但这并不管何丽的事。而且那时候看到你，我真的很开心。完蛋，不小心说漏嘴了，不是非常抱歉，说出这样恶心的话，你就当我什么也没说就好了。不要，我不要当成没有这回事。说完这句话，两人的脸更红了，羞涩间只得低着头岔开这个话题。其实我还以为你不会再来店里了，毕竟我是千鸟的学生，而何丽你是桔梗的吗？我都没想过你竟然会特地来见我这种人，况且何丽同学和我扯上关系的话，也不会遇上什么好事的。领太郎自顾自地说着，完全没有注意到何丽阴沉的脸色。其实当时我知道领太郎同学是千鸟的学生时，我很高兴也很开心，但是都已经这么晚了，不好意思，我就先回家了。对了，我说的都是真的，当时我想着我们离得这么近，没准我就能更加了解领太郎了呢。看着何丽的侧脸，领太郎不明白为什么何丽同学看起来那么伤心呢？是我伤害了他。回过头，领太郎看着桌上剩下的蛋糕，何丽同学明明那么爱吃。这时母亲也走了过来，看着独自一人站在桌边的领太郎，将其转过来时，入眼的却是一副萎靡相。没事吧，领太郎？我可不记得我儿子是骷髅啊。一番交谈后，母亲也知道了事情的原委，接着便打算为领太郎解惑。傻孩子，这也太迟钝了吧！看着领太郎，母亲不由得怀疑是不是自己的教育方法出了问题。不过他还是耐心的为领太郎开导起来。以前的你不是总讨厌别人因为外表就为你打上标签吗？结果现在的你却为何丽打上了桔梗学院人的标签。你仔细想想，何丽同学在知道你是千鸟的学生后，对你的态度有过改变吗？领太郎，你到底有没有好好正视他啊？听着母亲的话，不好的回忆涌入脑海中，但渐渐的却都被一道身影替代了。看着沉默的领太郎，你好歹说点什么吧。话音未落，下一刻领太郎一拳便打在了自己的脸上。回想起先前的事情，自己现在和他们又有什么区别？第二天早上，领太郎同学，为什么不对你这伤？我想着早点来的话，应该就能见到何丽同学你了。对不起，何丽同学，是我害你伤心了。我看你走的时候表情很难受，所以不等领太郎继续，何丽哇的一声便蹲在了地上。他没有想到自己原来有露出那样的表情，虽然有点伤心，但那也只是我自己的原因。可我却一言不发的跑出去了，结果还为你添了那么多麻烦，真的很对不起。见此，领太郎赶忙安慰何丽，一直以来何丽都在正视我向我传递她的想法，所以我也得好好面对。因为学校里经常有人说桔梗坏话，平时倒是觉得没问题，但一想到何丽同学也会被算到里面，我就很不开心。虽然不开心，但是我又担心你和我扯上关系会遇到不好的事情。对不起，能不能让我撤回那句话，撤回那句当成没有这回事？何丽同学，对不起，我不该只在意学校而不正视你，能了解你我也很开心。冲突还是冲突，当挚友的不理解与对方闺蜜劝退的双重作用下，该放弃吗？5月，明明才5月啊，为什么天气会这么热啊？教室内祥平无力地瘫在桌子上。最近的学校不仅热，还没有一点乐子，唯一能让人振奋一点的就只剩运动会了。可一想到班主任说二人因为成绩不及格，所以无法参加，祥平更加难受了。可走来的硕对此却很疑惑，往年二人期中考试不及格不也没事吗？这次不一样。领太郎为硕解释道，这次是学校的要求，不及格的学生需要补考，虽然还没有期中考试，但是按照我们两个的水平，已经被纳入到补考名单了。无奈之下，祥平只得将希望寄托在硕身上了，希望他能为自己补习，从而通过这次考试。可硕并不愿意，毕竟去年费时费力教了那么久，二人还是没有及格。看着针锋相对的二人，被夹在中间的领太郎和炫斗也是颇感无奈。这时手机内母亲却发来了一条信息，她希望领太郎能够邀请何丽同学来吃蛋糕，今天是打折日，而且她也想看看何丽了。放下手机，领太郎看向对面桔梗，仔细想想，何丽确实是很久没有来了。看着手机上还未发出的信息，领太郎犹豫一会儿，还是发了出去。第5节课，第6节课，放学。
是何丽。看着手机上的信息，领太郎有些失落，不过也正常，毕竟大家都有自己要做的事情嘛。正当领太郎暗自神伤时，祥平却发出了去图书馆的提议。来到校外的图书馆，虽然祥平说是这的空调更好，但实际却是为了躲避说。片刻后，祥平终于是认清了现实，作为吊车尾的二人根本不会做。看着瘫倒的祥平，领太郎建议祥平还是去为先前拌嘴的事情与说道歉。去年肯待在这陪我们两个吊车尾搞学习的，不就硕一个吗？硕只是在怄气而已，他肯定也期待运动会。还有，你别忘了，你可是要和硕、炫斗一起拿第一的人。话说到这，祥平也明白了过来，接着便起身打算去学校找硕与炫斗。待想走后，没过多久便来了2个女生在领太郎周边张望。见状，领太郎没有说话，而是在将东西都收好后，便发信息跟祥平说没有位置。正走着，耳边却响起了一道熟悉的声音。慌乱间，领太郎躲在书架后，小心地将头探出。原来他说有点忙，是来提前复习的嘛。这也对，毕竟他上的是重点学校嘛。想到这，领太郎看向何丽的笔记本时，却发现上面居然还有涂鸦。原来何丽同学也会在笔记本上乱涂乱画吗？室外，领太郎看着手中的笔记本，有些自嘲，自己在千鸟这种学校成绩都是倒数，而何丽在桔梗却还是名列前茅的人。但说归说，看着自己这一直错的题目，领太郎的内心受到的打击也不小。躺在长椅上看着天空，领太郎心中不由得打起了退堂鼓。去年硕交那么久，我也没有及格，要不干脆放弃好了。但这样的话，我就无法履行和祥平他们一起去运动会的约定了呢。领太郎同学，你是在这午睡吗？何丽，你不是在图书馆吗？当时我看到有个人和你的背影很像，就出来看看了。而且我正好也饿了，就出来顺便吃个饭。领太郎同学也在复习备考吗？面对何丽的询问，领太郎看着自己满是错题的笔记本，有些难以启齿。但何丽并不在意，而是直接凑了过来，开始耐心地指导领太郎。片刻后，看着正确的答案，领太郎非常开心。但是自己考试的时候也能做出来吗？一定可以的，多做题可以为你树立解题的信心，相信自己。交谈间，何丽还为自己不能去蛋糕店表示了抱歉。不过领太郎在意的却是何丽兼职的事情。原来何丽并不是什么大小姐，她是因为成绩优秀而作为特招生进入桔梗女子学院的，平时买蛋糕的钱也都是自己兼职得来的。但是有一点不好的是，因为兼职，所以导致何丽上课时有时会犯困，所以为了避免自己真睡着，只能一直掐着自己的手。听完何丽的话，领太郎不禁有些疑惑，何丽为什么要这么努力？而何丽的回答只有4个字：我的自尊。因为我是强人所难，让我父亲送我来桔梗的，所以我必须优秀。看着何丽，领太郎才发觉自己越是了解何丽，就会越发的意识到自己先前对何丽的有色眼镜有多重。终于，领太郎也下定了决心，不管怎么样都好。何丽同学，你可以教我学习吗？这次的期中考试，我有着不得不及格的理由，我已经不想再习惯于放弃了，就挑你有空的时间就好，没空的话就算了。看着领太郎，何丽伸手拿给了领太郎一个饭团，等我有时间了，我就立刻联系你，我们一起加油。勋子，这人是谁？二人转过头，见来人是卯。何丽刚想解释，但却连开口的机会都没有。看着对方的头发，领太郎有些震惊，银色的头发他只在电影里见过，是外国人吗？看起来好强好酷啊！领太郎感叹间，卯却投来了无比嫌弃的眼神。通过领太郎的校服，卯也看出了领太郎是千鸟的学生。接着卯走到领太郎面前，直言让领太郎不要再与何丽扯上关系了，他不想让自己身边重视的人与千鸟扯上一点关系。何丽闻言有些急了，想要解释，但祥平等人的到来再一次打断了何丽。看着现在的情况，领太郎只感觉头痛。这时祥平等人也发现了卯两人，直接开始质问起了两人找领太郎干嘛。他们可不觉得桔梗的人会主动接近别人。卯没有回答，而是在嘲讽几人像野蛮人之后，便想带何丽离开这里。你说谁野蛮人？说着，祥平朝何丽凑了过来，有点眼熟啊。然而下一瞬间，祥平便被领太郎拦了开来。这下意识的动作，不光是何丽二人，就连领太郎自己都有些震惊。祥平更是不解，他又不会做什么，搞不懂领太郎这是什么意思，身体不自主地动起来了。为什么？这时卯已经不打算再闹下去了，再说了一句不想和千鸟的人扯上关系后，便带着何丽向外走去。不过对于卯先前的话，硕可咽不下这口气，开口便嘲讽到桔梗的贵人脑子看来也不怎么好使。你说桔梗是把勋子也算进去吗？谁知道呢？你猜猜看。话说你这一头银发，看来桔梗的管理也不怎么样，大小姐的生活够安逸。话到这，何丽想要反驳，但领太郎却先一步，你说的有些过了下嘴，换成平时你可不会说这样尖酸刻薄的话。你们应该记得吧，她就是先前在学校门口等人的女生。闻言，祥平也记起来她在图书馆碰到过何丽，并为上次吓到对方的事情道了个歉。而领太郎则是将所有的事情都归咎到了自己身上，是自己与两人搭话，他们并没有找我的茬。得知情况，炫斗与祥平说了些什么，接着祥平便走到了卯二人面前，双手合十，便向二人为先前做的事情道歉。看着祥平，何丽沉吟了一会儿，接着便表示该说抱歉的应该是自己，都是因为自己才导致现在的局面。见状，卯连忙让何丽别这样，可何丽却要求卯也要为刚才的话道歉。卯回头看了一眼，眼神有些飘忽，接着便表示自己先走了。见状，何丽也只得在向几人告别后向卯追去。看着二人离去的背影，祥平几人也对桔梗的人改观了不少。硕也没想到桔梗的人居然会低头道歉。不过当祥平说到硕还没道歉时，硕却有些炸毛，
还不是因为几人被别人小瞧了，自己才这样的吗？真是有够别扭的。看着争吵的硕和祥平、林太郎二人有些无奈，不过很快也就过去了。可是那个银发女生，回去的路上，何丽知道毛讨厌男生，但是也不是所有的男生都这样。毛对此根本听不进去，他想的只有何丽为什么要道歉。在他看来，男生都是野蛮人，况且先前的事他也听说了，何丽根本没必要道歉。还有勋子，你有和那个人聊过天吧？那个金色头发的，他是个什么样的人？他吗？他是个很温柔的人，给我的感觉是这样的。我想其他的人也都不是什么坏人吧。见毛沉默，何丽也换了话题。毛为什么买这么多零食啊？图书馆是禁止吃东西的。夜晚，林太郎还在专心复习，可不管做多少题都是错的。明明白天硕费心费力的教了我那么多，为什么还是不行啊？苦恼间，看着那条有些不可思议的信息，林太郎的内心是避免不了的慌张。来不及多想，下一秒何丽便打了过来。听着电话内传出的声音，林太郎总感觉何丽的声音比平时要高一些。何丽打电话的缘由主要还是为了白天的事情道歉，并且还为林太郎重新介绍了一番毛。他不希望毛因为自己而做出的事会令他遭到别人的讨厌，而对于这种事情，林太郎自然还是不会多想。在表示自己理解毛的行为且并不厌恶其后，电话那头的何丽也不由得再次露出了微笑。虽然这样说有些不太合适，但是林太郎同学，你那时候庇护我的样子真的很帅。听到这句话，原本就内心激荡的林太郎将头埋得更深了，以至于何丽连续叫了林太郎2遍，他才回过神来。而还有一件事情便是关于敬语的，因为自己老是忘记加敬语，所以有些不好意思，不过我之后会注意的。但就是这样正常随和的一句话，林太郎却是鬼使神差的问出了一句为什么？为什么要加敬语呢？对此何丽解释道，自己毕竟只是蛋糕店的顾客，所以说话不客气的话就会有些不妥。听着何丽的解释，林太郎内心的火苗不禁被浇灭了一瞬。原来自己只是一个蛋糕店内碰巧认识的一个不生不熟的人吗？明明之前还没有注意到，我还以为我和何丽同学的关系已经处得不错了呢。听着电话内何丽说下星期六一起学习的事，林太郎明白这是何丽要挂电话了。平时总是在笑的何丽同学，此刻在电话那头是什么表情呢？而他在听了我现在要说的这句话，又会是什么表情呢？那个，从下次开始，你就别用敬语了，何丽同学，我只是想说这个，可以吗？挂断电话，林太郎捂着有些发烫的脸，搞不明白自己刚刚为什么要把心里话说出口，但想想不说敬语的何丽同学，我又有些期待呢。此时另一边挂断电话，何丽正将头按在手机上，在平复了一会儿后，何丽只感觉浑身都好热，她应该没有发现我在忍不住偷笑吧。糟糕，不小心起得太早了。自那天电话结束后，林太郎只感觉时间过得飞快，转眼便到了约定好的这天。看着手机内的信息，林太郎来来回回的看了无数遍，只为确定画面的真实性。今天是我和何丽同学一起学习的日子。电车内，林太郎外表看似平静，实则内心然翻涌不止。对于自己今天的着装，他很不满意，但也就只有这件还能穿出门了。看着窗外的景色，明明已经看过很多次了，可今天整个城市在林太郎的眼中却仿佛焕然一新了。下了电车，看着熙熙攘攘的人群，林太郎还以为是自己来早了，可当他真正看清时，一道娇小的身影却已然在此等候。我好想你。刹那间，林太郎愣在原地，脸颊已然攀上了绯红。直至何丽打招呼的声音传入耳中，林太郎这才快步走上前去，看着何丽那张可爱又紧张的小脸，林太郎一时间也不知道说什么，只能捂着脸侧过头去。原来他有这么可爱吗？来到咖啡厅，林太郎怔怔地端坐着，看着何丽吃东西的表情，虽然已经说过很多次了，但何丽吃东西时看起来真的好幸福啊。待肚子填饱后，二人也正式来到了学习环节。这家咖啡厅是允许学生在此学习的，所以无需太多的顾虑。何丽让林太郎不要有太多的压力，有不会的地方尽管问他就好了。闻言，林太郎也不再拘束，摊开笔记本，便指出一题：哪里？霎时间，二人赶忙拉开距离，在这略显尴尬与紧张的画面下，明明马上调整安心学习才对，可砰砰的心跳声却是久久的萦绕在二人的耳边。听着周边顾客熙熙攘攘的声音，何丽虽然忍不住目光会偷瞄林太郎，但很快便会收回。那个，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你说只有这次不想不及格是为什么？面对何丽的疑惑，林太郎没有隐瞒，而是将运动会与祥平他们事都说给了何丽听。虽然他知道这个理由可能听起来会很无聊，但何丽却并不这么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理由呢。运动会吗？很令人期待呢。说着，何丽也讲起了自己的朋友毛从小便和他在一起玩，因为小时候被男生欺负与嘲笑过，所以他很讨厌男生，但他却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人。所以当时林太郎并没有否定毛时，我真的很开心，谢谢你。听着何丽如流水般温柔的话，
领太郎的内心不禁再次泛起这种感觉，我又不由得高兴起来了呢。回去的路上，领太郎低沉着头，这还是他第一次学习那么久。见状，何丽再次鼓舞着领太郎，并拿出了一本笔记本交给领太郎，这上面可是记着领太郎这次考试的考点范围题目。接过笔记，领太郎却是有些自责，明明何丽也要复习可。话还未完，何丽却打断道：“我希望你可以和你朋友一起参加运动会，之后你可要跟我讲讲你们运动会的事情。”说完，不等领太郎再做反应，看着快要到站的电车，何丽只得快步赶上。可即便如此，他还是不忘为领太郎的考试加油打气。这样一来，那我可绝对不能不及格啊！想着领太郎便打算回去好好复习，可刚走没两步，书包被人向后拽去。能借用你一点时间吗？我有些话想对你说。再次回到咖啡厅，看着对端二坐的卯，领太郎整个人都在冒着冷汗，完全冷静不下来。不过好在这时卯开口了：“你是薰子的男朋友吗？”什么？紧张之下，领太郎的咖啡尽皆倒在了手上。见状，卯则是沉默地将自己的手帕递给了领太郎。领太郎愣了一瞬，下意识接了过来，并说了句谢谢。可这算怎么回事？他不是很讨厌我吗？和之前表现得完全不一样啊！思索间，卯则是询问起了领太郎的名字。在正式的一番自我介绍后，又让领太郎回答刚才的问题。不是吗？那就好办了。我希望你能不要再和薰子见面了。啊？是因为我是千鸟的吗？没错。闻言，领太郎不假思索地解释起了自己的想法，并不与学校之间有关。听着领太郎的话，其实卯都明白，自图书馆那次他便知道领太郎并不是什么坏人。对此，卯为上次图书馆时他说的话对领太郎与祥平他们道歉，可他还是希望领太郎可以不要再与薰子见面。比起桔梗的学生，桔梗的老师其实更加厌恶千鸟。倘若被老师知道了薰子和你的事，那薰子在学校的所有努力都会化为泡影。而我……突如其来的变故打断了卯的话，在将小孩扶起后，卯又将他的玩具还给了对方。可拿着玩具，小孩注意的却是卯头发的颜色。原本卯还以为又会像以前一样被人嘲笑，戴姐姐，你的头发好漂亮，好帅。话落，卯的眼眸中像是有了一丝光。在小孩的母亲过来道完谢后，卯也顺势说起了自己的故事。小的时候，因为头发的缘故，所以周围的男生总是会因此欺负我，而我当时什么都不知道，只会一味的哭泣，这也是我讨厌男生的原因。当时唯一挺身而出帮助我的就是薰子，他当时也说了与刚才小孩一样的话，那时的画面我这一辈子都不会忘记，他是我的英雄。这我明白，何丽同我说过。不，你什么都不知道，秀同学你根本不了解他，我一直都在旁边看着他，我看着他拼命的努力才换来的现在，我总是从他的身上得到许多的东西，虽然我自己也明白这样做并不正确，并且还可能因此被讨厌，但我不在乎，只要能够守护住薰子的幸福，无论如何我都无所谓。所以拜托你了，不要再和薰子见面了，真的求你了。话落，往事不堪回首的过往与卯的肺腑之言相互交织。可何丽也曾说过，正是因为你是领太郎同学，我才想要去了解，因此对不起，我做不到。这样也对，我就觉得你一定会这样回答。抱歉，卯。听着领太郎的话，我到底在做什么？回去的路上，领太郎还在不断回味着卯的话，能像那样的重视一个人，真厉害啊！可我呢？我迄今为止有过这样的想法吗？想到往日何丽对自己的帮助，领太郎很轻易便能脑补出何丽帮助卯的画面。而卯这样的一个人，却因为我说出了那样的话。可对于当时的回答，我并不后悔，那是我的真心话。看向窗外，今天看不见天上的星星吗？学校今天是期中最后一科成绩表的发布现场，在漫长的等待后，领太郎与祥平终于拿到了自己的成绩单，全部及格。看着手中的成绩单，领太郎非常开心，这证明他的努力没有白费。为此，领太郎和祥平为先前说的辅导双双表示了感谢。祥平更是激动的在教室跑来跑去。不过对于领太郎来说，他最该感谢的应该是何丽。可当他想拿出手机与何丽报喜的时候，又想起了卯的话，手上的动作瞬间僵在了原地。追逐打闹间，硕不小心将领太郎的桌子打翻在地。见状，硕在向领太郎表示抱歉后，赶忙为其收拾地上的东西来。不过比起这个领太郎，更在乎的是硕有没有受伤，但那都不重要。领太郎，这是什么？误会解除，冲突和解，真心吐露。从此刻开始，熏香花朵凛然绽放。看着地上的东西，领太郎和硕相顾，都没有再开口。一旁见二人如此的炫斗，走过来刚捡起地上的笔记本，却被身后领太郎一把抢了回来。而这一幕幕自然都落入了硕的眼中。我记得薰子是之前图书馆遇见的那个女生的名字，对吗？在图书馆你只是碰巧遇到了她，然后道歉，可真的仅此而已吗？说话，还是说你又要说没什么吗？我不想说，抱歉。
回到家，领太郎趴在床上，回想着今天说过的话，他很确信白天自己的做法有多糟糕。翻看着手上的笔记本，领太郎还是觉得要好好的和薰子道谢才行。另一边，正在学习的薰子看着手机上领太郎发来的讯息，神色不由得开心起来。在祝贺了一番领太郎后，还不忘提醒领太郎运动会的事情。可领太郎呢？现在的他只要和薰子说话，就会不由得想起卯的话。可他又能有什么办法呢？反观何丽，看着手机上已读的标签，兴奋的他满脑子想的都是领太郎运动会的事。回到学校，祥平看着眼前的硕与领太郎，整个人都不好了。自从昨天吵完架后，二人一天下来都没再说过一句话。面对这种情况，炫斗的解决方法是鼓励祥平去促成两人和解。想法很美好，现实很骨感。面对祥平的棒球邀请，二人都不约而同地选择了拒绝。对此，祥平表示自己深受打击。看着二人相继离去的背影，炫斗很快便又有了想法。回去的路上，硕独自一人走着，听着身后的声音，刚想回头，却被冲过来的祥平与炫斗夹在了中间。面对二人一起去聊天与逛逛的邀请，硕果断选择了拒绝，表示自己没什么好聊的。但炫斗可并不这么认为。面对炫斗的质疑，硕沉吟了一会儿，说出了自己的心里话。他有些火大的原因，并不是因为领太郎与桔梗的人有关系，而是在他看来，领太郎的那种从未相信过我的态度。像我这样的人，之所以能够在千鸟融入，都是多亏了有他的帮助，所以我也想在他遇到什么事的时候能够帮他一把。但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他总是不自觉地帮助到他人，以至于他自己从来没有发觉过。不过说你这次遗漏一点，这次领太郎并没有用什么都没发生糊弄过去，而是说出了自己内心真正的想法。至于他到底遇到了什么事，这就得问他本人了。不过不要紧，他迟早会好好告诉我们的。蛋糕店，母亲看着一旁的领太郎，也看出了他有心事。原本他还以为是因为考试没考好的缘故，可听着领太郎说并不是，而且成绩还全部合格了，母亲还是十分震惊的以为是领太郎故意夸大其词。正当二人激烈讨论之际，店内也恰好来了一位客人。那个请问还有蛋糕卖吗？听到声音，领太郎立马以自己最快的速度躲了起来。见状，母亲虽然不解，但还是与何丽攀谈了起来。说到期中考试，母亲下意识看向了一旁蹲着的领太郎，但领太郎却是在疯狂示意母亲不要出声。看着领太郎的模样，又看了看面前的何丽，说起来我们家领太郎期中好像也考得不错哦。惊讶间，二人互相对视了一眼，脸上满是惊讶与羞涩。见状，母亲也不再久留，在拍了拍领太郎的后背后便离开了这里。点完蛋糕，何丽举起了双手，将五指摊开放到了领太郎面前。这是什么意思呢？闻言，何丽笑着表示自己是想要与领太郎同学击掌，还有就是为领太郎同学你能参加运动会的击掌。谢谢你。接过蛋糕，何丽敏锐地发现领太郎消沉的意志，下意识间便为领太郎提起了建议。虽然这些建议都是关于吃的，但也确实很符合何丽呢。听着何丽的话，领太郎不禁地笑了。不过这却是何丽想要的结果呢。领太郎，我会再来买蛋糕的。听到再次开门的声音，母亲从门后探出了脑袋，看着领太郎的模样，母亲明白是发生了些什么，随即也不再打扰，开门离去。而领太郎呢，扑通的心跳冲破了笼罩的乌云，在那一刻像是天气瞬间放晴了一样。何丽同学真厉害啊！想起与卯当时的对话，其实领太郎觉得他说的完全正确，可他还是不由自主地吐出了真心话。于领太郎而言，他所能想到的所有词藻似乎都不足以形容何丽在自己心中的形象。看着手机上何丽再次发来的信息，沉默或许是领太郎现在能想到的唯一做法。车站，何丽还在回想着与领太郎的突然见面，虽然说他本来就是想着说不准能见到领太郎才去的。说起来，何丽还是头一次见到领太郎笑呢，有点可爱。不过自己是不是该在走之前问他一句发生了什么呢？正想着，手机内却是出现了一条卯的信息。公园内，卯正静静地坐在长椅上，回想着小时候自己和薰子的第一次见面也是在这里。正想着，思绪却被薰子的呼声打断了。在打过招呼后，薰子也发现了这里是他们小时候经常一起玩的地方。不过这次来并不是来怀念的，这件事情在学校里不好说，是关于秀同学的。我之前和秀同学聊过了。听着卯的话，何丽有些茫然，开口向卯确认道是否是领太郎。是的，是秀领太郎同学。之前你们在咖啡厅的时候，我偶然间看到了你们，在你们分开后，我就去找秀同学搭话了，然后我跟他说，希望他能够不要再和薰子你见面了。薰子，我很抱歉，擅自主张做了这种事，真的很对不起。看着面前低着头的卯，想象的责备并没有如期而至，反而是卯的突然道歉让他吓了一跳。其实自从校门口那场骚乱过后，他便感受到了千鸟与桔梗之间的关系有多恶劣。而卯，你之所以会向领太郎提出那样的要求，其实都是为了我吧？卯真的很温柔，所以对不起让你担心了。看着何丽，卯的瞳孔布满了灰暗与不解。为什么薰子？为什么你要向我道歉啊？明明你什么都没有做错，可我却让你这样，我真的是烂透了。自从那天和领太郎谈完后，
卯其实每天都活在恐惧中，他害怕领太郎将事情告诉给了何丽，可何丽每天还是一如往常。那时便有一个想法在脑中一闪而过，害怕的事情并没有发生，秀同学并没有说出去，那么我只要像现在这样一直隐瞒下去的话，我应该就不会被薰子讨厌了吧？但我告诉自己，就算被讨厌了，我也要守护住薰子的幸福。但人一旦产生动摇，罪恶感就会像巍峨的山岳一般压得我喘不过气来。而我之所以会叫薰子出来，正是因为我受不了这样沉重的罪恶感了。真自私啊，我只想落得自己一生轻松。我这个人为什么这么狡猾呢？我竟然会为薰子那时没有责备我而打心底里松一口气。即使个子长高了，即使自己总是一副强势样，即使模仿薰子留了长发，我却从未改变。我还是以前的那个胆小鬼，那个只知道向薰子寻求安慰的胆小鬼。这样的我真的打心底里讨厌。对不起薰子，我总是在给你添麻烦。看着痛哭流涕的卯，薰子终究是坐不住了，小小的双手此刻却像一双铁钳，撕裂了束缚卯的牢笼。二人相互对视着，我们要不要去稍微玩一会儿，就像以前一样？薰子笑着，双手却已经抓在了云梯上，可卯却是一脸茫然。薰子还以为是卯并不喜欢这样，但事实却并非如此。在卯看来，薰子明明打扮得那么漂亮，这样做的话会把衣服弄脏的。不过卯却忘记了，何丽可是说过要像以前一样玩的。说着，何丽谈起了小时候的那一次，自己那时也像现在一样抓着云梯爬来爬去，然后摔了下来。虽然那时候我说了没事，但其实我真的超级痛，而且那时候不知道卯你还记不记得，当时你哭着说让我不要死，还要把我身上全部的痛痛都传到你身上。说到这，卯愣了一瞬，接着便极力否认自己有这样说过。但薰子却不这么认为，在他看来，卯不管是在过去还是现在，都是一样的温柔。可卯却否认了，他这根本谈不上什么温柔，只有薰子才是温柔的，才会让我这种人。可话还未完，薰子却站了起来，真的很讨厌。说着，薰子一头扎进卯的怀里。从刚才开始，卯张口闭口都是我有多温柔之类的，可我也一直在卯的身边看着卯啊，就像云梯那次一样。明明是我在进行危险的事物导致受伤，可流泪的却是你。虽然那时候我很后悔让你流泪，不过我却很开心，因为我知道你是在担心我。当我在桔梗里格格不入的时候，也只有卯你一直陪伴在我身边，不是吗？我真的被你支持了很多很多，所以卯求你了，请你不要再一味的否定自己了，不要再否定我喜欢的那个卯了。一直以来我都以为自己除了给薰子添麻烦外没起到任何作用，可我原来早已对薰子有所帮助了吗？卯，对于我来说，我想要相信自己亲眼看到的东西，所以我会相信一直以来我眼中的卯，总有一天你不会再低看自己，不会再觉得自己只是这种人，而我在那一天到来之前，会一直对卯说，我最喜欢卯了。是啊，薰子总是这样，从第一次相遇起就是这样，而到如今，我似乎终于明白我该做什么了。薰子，我对秀同学说你是桔梗的特招生，所以希望他不要和你见面了，但我应该先问问你的想法的。你呢，薰子，你想怎么做？我吗？抱歉，卯，我想要和领太郎见面。那薰子，你可以再回答我一个问题吗？你喜欢秀同学吗？我喜欢他，最喜欢了。是吗？听我说，薰子，当我拜托秀同学不要和你见面时，他是这样说的：对不起，我做不到。天色渐晚，卯与何丽相并着走在公园的小道上，然而这样的境况很快便被打破了。领太郎给我发信息了。看着手机上自己发出去的信息，领太郎不禁开始沉思，该怎么办呢？可我只能想到这个方法。自那天以来，领太郎想了很久，也想了很多，觉得还是要和卯好好聊一次才行。但是自己又没有卯的联系方式，难道要去上次的车站守株待兔吗？会被当成变态吧？因此思来想去，还是直接向何丽打听才是最靠谱的。可是我之前连何丽的消息都没回，这样冷不丁的发过去，真的好吗？再说了，卯好像也不想让何丽知道我和他聊过，我该怎么说呢？思索间，领太郎却是被桌面上忽然响起的手机吓了一跳，看着屏幕上显示的何丽薰子，领太郎还没做好心理准备，可现在也顾不得多想。在抿了抿嘴唇后，领太郎接起了电话，在打过招呼后，领太郎也说起了正事，在为先前没有好好回信息的事情表示了一番抱歉后，何丽也表示了理解，毕竟自己有时候也会忘记回信息。不过领太郎，你想问的事情是什么呀？那个，我想找保科同学，我有点事，该怎么说呢？就是我有点事想找他说一下，至于为什么，嘿嘿，我就在他旁边哦。在旁边吗？听着电话内卯的声音，领太郎竟一时间乱了分寸。不过他还是很快调整好，表示自己想要为之前咖啡厅的事聊一下。对此卯也没有拒绝。时间很快便来到了第二天，放学依旧是在公园。领太郎看着手机上的地址，正想发问自己找的是否正确，抬眸间却见卯已然再次等候多时。不好意思，还让你特地抽空。听着卯的话，领太郎连忙表示不要紧，毕竟是自己邀请卯出来的。不过外面都穿着校服，真的不要紧吗？不要紧的，谢谢你替我着想。听着卯的话，领太郎浑身一颤，为什么卯给人的感觉变了些？不过那不是重点，重点是保科同学，我要怎么做你才能允许我与何丽见面呢？可我又不是何丽的妈妈，你和我说这干嘛？不，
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觉得那时候我表述的并不清楚。我能理解，宝科同学你说的那些问题，我也知道桔梗的人都很讨厌我们千鸟，不和他扯上关系，也许才能让我们彼此平稳度日，对我们彼此更好。但是我就算是这样，也还是想要和何丽同学见面。不过我也不想因此为何丽同学带来什么麻烦，我没法忍受这样。所以宝科同学，我该怎么做才能不给他添麻烦，又能与何丽同学见面呢？可能你觉得我有些奇怪，但这个问题你真的需要问吗？先前我叫你别见面，也不过是我自作主张的决定。再说了，我还说了那样过分的话，你难道就不对我火大吗？不会，我理解宝科同学，你是因为很重视何丽才这样说的吧？不过你说话确实有点直，把我都吓到了。但我觉得你能够这样重视某个人是一件非常厉害的事情，同时我也觉得你是一个温柔的人，所以我觉得有必要向宝科同学询问这个问题的答案。我要怎么做才能让宝科同学也能够安心呢？你可是何丽同学的好朋友，要我无视何丽同学重视的人，我可做不到呢。所以说，拜托你了。看着领太郎，我可真是傻，我居然对这么好的一个人。不过说到这，就算真有这种方法，我该怎么做才能不被何丽发现呢？啊，这个啊，我已经把上次咖啡厅的事情全都跟何丽说了。都说了吗？都说了。不是，我的意思是能不能详细说一下？秀同学，我觉得只要是在离学校远一点的地方，你和他见面就不会有什么问题了。你只要注意好这一点，我就无所谓了。哪来的足球啊？看着跑过来的小孩，二人也记起来了是上次咖啡厅遇到的。在将球还给其后，小孩也对二人表示了感谢。你们两个之前也待在一起啊，关系真好。关系好？对啊，如果关系不好的话也不会聊天吧，所以你们肯定是关系超好的朋友了。说完，小孩也不再逗留，转身离去。我觉得我们可称不上朋友。是啊，不过我想想，等以后，等到我能够喜欢上我自己的时候，你能和我做朋友吗？哎，可是宝科同学，我是千鸟的啊。对啊，我知道。宝科同学，果然你还是遇到什么事情了吧？回到家，领太郎看着桌上的饭菜，有些惊讶。不是还要给店里进货吗？这个啊，我这个算是庆祝一下领太郎你考试及格了。你想吗？我本来想着你考了59分，是夸大吓唬我的。结果今天我去你房间打扫的时候，看到了你期中的答题卡，还有你的笔记本上记得满满当当的，所以我就想多做一点你喜欢的菜，奖励你一下了。但我只认真学了一回啊，太夸张了吧？话是这么说，不过我就是感觉很开心。行了，去把校服脱了吧，趁热吃饭。对了，领太郎，昨天的事情你解决好了吧？话落，领太郎猛地呛了一下，接着双颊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布满了红晕。为什么？为什么你这都知道？你还是太小看你娘了，你的表情相比昨天要痛快了不少。我没有刨根问底的心思，只是觉得这不也挺好的吗？何丽同学真是个好女孩呢。妈，仔细一想，你平时都不怎么训我呢。我之前每次考试不及格，你也不会说什么，所以我有点不太懂。你刚才说很开心，是为什么？是因为我总算有心思学习了吗？那倒不是。说到头来，就算我训你，让你好好去学习，你会去吗？想必不会吧。所以嘛，我之前就抱着没太所谓的心情，就是想着你要是什么时候突然想学习了，我不就赚大发了吗？我会觉得开心，不是因为你好好学习，还是怎么样？领太郎，你从小面对很多事和物的时候，都会选择放弃，而这次你却没有放弃，选择了努力，而且努力还得到了回报，对吧？最让我开心的不是你这次一科都没有挂，而是你坚持的这一点。虽然我不知道你为什么突然下定决心，但你肯定是有自己的理由的。还有你之前为何丽同学事情烦恼了很久的时候，我也只是感觉你烦恼过头，为你理清了一下思路吧。到头来你还是去找何丽同学道歉了吧？我看你和何丽同学的模样就知道了。虽然你当时打了自己一拳吓了我一跳，不过说实话，后面我都不怎么担心了，因为我知道你不是那种在面对这种情况下还不愿意低头去道歉的人。我知道你这个孩子能够做到在那些为人处事最为重要的事情，那我也就没什么好说的。再然后就是只要领太郎你能过得开心就好。回到房间，领太郎躺在床上翻看着手机的通讯录，脑海中不由得开始浮出硕、祥平与炫斗来，想起几人一起打闹的日子，想到几人一起相处的时光，我真的很开心。可我却，那时他们都对我露出了什么样的表情呢？我不想再这样下去了。学校，祥平看着坐在台阶上的炫斗与硕，说出了一个自己惊人的发现，那就是领太郎今天在练习棒球的时候，居然失误了那么多次。领太郎虽然学习稀烂，但他的运动能力是很强的，绝对有问题。而且他上课的时候也怪怪的，一直坐立不安。我实在是忍不住了，就去问了他，结果他却支支吾吾的，所以他今天绝对有问题。所以我有一个点子，你没搞错吧？跟踪，这样和犯罪分子一样啊。再说了，
你也该去找领太郎道歉了吧？就说一句对不起，干嘛那么倔？道理我都懂了。是我的错觉吗？好险！话说回来，领太郎这是要去多远的地方？这是上次的人。爱情、友情，当你的好友被误会，或许双方一起坐下来，好好解释一番才是正确的做法。我真的应该在这里待着吗？看着身边紧张又羞涩的二人，卯不禁发出了这样的疑惑。因为那天晚上所想的事情，搞得领太郎今天一天都冷静不下来，还让祥平替领太郎担心了。可是我怎么感觉何丽同学反倒是比我还紧张呢？如果按照平时，何丽吃东西时应该会满脸笑容，开开心心的才对。总之先说点什么吧。抱歉来来回回把你们叫出来那么多次。听到这话，何丽下意识说出了自己内心的想法，整个人也顿时僵在了原地。可回想起领太郎说过的那句话，何丽红着脸想要说些什么，可最后还是憋了回去。看着勋子，卯不由得吐槽道：“这也太明显了吧！”而另一边，硕提醒着两人能不能安静一点，但祥平根本不可能安静，从刚才开始就一直在和女生亲亲热热的，这算什么情况？我快羡慕死了。相对祥平，炫斗则是显得平静许多，还在想着该吃点什么呢。看着二人的模样，硕有些无奈，两人怎么能心大成这样？哎，于佐美，这有你喜欢吃的？哪里？我想吃。嘘，你们能不能有点危机意识？领太郎现在可是在和桔梗的人待在一起啊。先不说叫勋子的那个女生本来就和他有关系，那个银发叫卯的女生不是很讨厌我们千鸟吗？为什么她也在啊？他们到底要聊什么呢？领太郎今天一整天都不对劲，看来就是为了这事吧。秀同学，你不是说有话要说吗？这样下去的话，就只是在纯粹的浪费时间了哦。那个你们还记得图书馆那时千鸟的那几个男生吗？记得啊，他们是你的朋友吧？对，我想要把何丽与卯同学的事情和他们好好说清楚。为什么？因为我不想再继续对他们有所隐瞒了。毕竟我长这么个模样，从以前起就没有人愿意接近我，在我印象中也没有人愿意好好听我解释过。或许是在无意间，我觉得和人解释没有任何意义，因此也放弃了与人交流。但是自从我进了千鸟，最开始我只觉得他们真是群怪人，但是不知不觉间，他们对我而言已经无可取代了。我这辈子头一回感觉自己有了容身之所。我非常的尊敬你们二人互相重视、互相依赖对方的情感，我也想和他们像你们这样相处。这次考试多亏了何丽同学帮忙，我才头一次产生了不想放弃的想法，头一次有了努力的动力，所以我也不想要放弃和他们相处。我知道我这么做会让你们背负风险，明明昨天才说过那些话，真的很抱歉，但是拜托你们了。当然可以了，我很乐意。哎，那卯呢？勋子没问题，我当然也没问题。我都没想到你竟然连我都要问，真是的太耿直了吧。领太郎，我们完全没有担心。我相信领太郎，既然他们是你很重视的人，我也会相信他们，干脆我们也和他们交个朋友吧。回去的路上，领太郎说着想要将二人送到车站，但这时卯却开口了：“秀同学，下次能不能让我和他们见面？我想为图书馆的那时候的事向他们道歉，可以拜托你吗？我会替你找到他们的。”哟，总算找到你了，你们看起来很开心啊。金色头发的个子很高，穿着千鸟的校服，领太郎同学，我能打搅一下你吗？哎，你谁？哎呀，不好意思，有人跟我说你在这里，所以我就来了。我的后背好像给你们添麻烦了，抱歉。说到这，何丽看着对面拉了拉领太郎的衣服，手指指向了对方树后躲着的两个人。看着二人，领太郎也记起来是上次欺负何丽的人，所以他们被吓跑了，然后又找了前辈来找麻烦，真无聊，都被吓成那样了，还没学乖吗？不过领太郎也不打算想了，带着何丽二人便打算离去。可是对方怎么可能这么轻易放他？你别想着逃嘛，我听我的后辈说，他们可是什么都没做就被你暴打了一顿呢。我才没有，领太郎反驳道。可我看你的长相，还真像是能干出这种事的人呢。不会。他绝对不会做出这种事，你还要包庇这种人吗？看你们身上的校服是桔梗的人吧？那可是富人的学校，而且你们两个长得都挺可爱嘛。喂，你们要找的应该只有我一个吧？能不能让他们两个先回去呢？等他们走了，要聊多久我都乐意支持。哎，这就没意思了，我还想着等我们和你聊完，再来和女孩子们开开心心的聊呢。喂，别碰他！于佐美，幽领太郎，你先走吧，先把他们带到安全的地方去吧。可是，哎，没事的，放心吧。看着几人，领太郎也不再逗留，带着二人先行离去。谢了。于佐美、伊田、夏泽，我之后一定会和你们好好说清楚。搞什么啊？怎么一下子冒出？挡路了，让让。我就说我对你们好像有点印象，就是你们之前在找领太郎吧？当时看你们吓得腿都软了，落荒而逃，结果还是没有学乖，叫了一帮人，结果自己躲在了一边。没想到比我年长的二位做起事来居然这么优。不过事到如今，你们也该认清现实了吧？
知道自己跟垃圾一样了吗？二位，该死的，我不说话，你当我好欺负吗？话说回来，领太郎同学头上的伤已经好了吗？难道你不知道他额头上的伤是我打的吗？那个家伙想要保护女人耍帅，结果被打得满头是血，真的很废啊。这样啊，他的伤原来是你们打的呀？从刚才开始就一直在说，真是烦死了。先收拾他们吧。打住，你们别动，我来。车站，领太郎对二人刚才的经历表示十分抱歉，毕竟是自己令两人陷入危险的。但合力二人对此并不在意，他们现在更担心的是祥平几人真的没事吗？相对二人的担心，领太郎其实更可怜对方。接起电话，领太郎赶忙询问炫斗有没有事。听着电话那头的声音，果然领太郎想的一点都没有错。比起炫斗他们，躺在地上的一堆人，可能才是该可怜的对象。虽然你现在遍体鳞伤，我不忍心打搅你休息，但是如果你再找领太郎或者我的人，记好这一点，回家的路上小心哦。不过万一你忘了的话，算了，你应该懂的吧。好了，回家吧。话说回来，明天就是运动会了呢。是啊，但在那之前，硕同学，你可一定要记得和领太郎和好哦，我会加油的。三阵出局，换人。秀，你小子别犯浑啊，打个球跟老奶奶过马路似的，可恶，完全集中不了精神啊。直到现在我还是没有找到机会好好和他们说清楚昨天的事。其实领太郎原本是想早上来一次守株待兔的，但人都没看到就被拉过来训练，而这样心事重重的他不出意料被换到了第二场。水池边，领太郎努力的想要让自己平静下来，明明好不容易才换来的参赛资格，再这样下去就完全没心思享受了啊。找到了。接着，领太郎，你刚才真的是有点废哎，能赢下这场靠的还是我的投球技术哦。看到来人，领太郎不再迟疑，昨天谢谢你们，真的是帮大忙了，不要紧的，多大点事嘛，也不枉我们跟踪了你那么久。跟踪？听到这话，领太郎总算明白了为什么祥平他们会出现的那么及时。这么说，餐厅里的话你们也……说到这，祥平连忙拉着炫斗离开了此处，独留硕与领太郎。可二人站着，谁都没有率先开口。不过领太郎此时却已经打定了主意。领太郎，对不起，抱歉，我们昨天跟踪了你一路，还偷听了你们的对话。那时我完全不了解你的心情，却说了那么刻薄的话。对不起，不对我。领太郎还想说些什么，但却被硕制止了下来。接下来你专心听好我说的话，可别遗漏了，我是绝对不会重复第二遍的。领太郎，昨天听了你说的话，我真的很开心。虽然你也知道我是什么性格，但只有这一点你一定要相信我。我对祥平、炫斗还有领太郎，我对你们几个是打心底信赖的，所以遇上什么的时候，你也要依靠我们啊。他们不要紧吧？马上就要第二场比赛了。看来完全没有必要担心呢。场上的欢呼依旧，比赛也还在继续，只不过这一次领太郎将不会再迟疑与犹豫。今天天气真不错啊，太帅了，干得漂亮领太郎，这下我们进决赛了，这样就算抵消你第一次的失误了。等赢下这最后一场，我们就一起去吃冰淇淋吧。好，小种，快看看我拍到了什么，说不准我真是个摄影天才呢，是吗？年轻真好啊！哎呀，于佐美你哭够了没有啊？都怪我，要是我最后一把能投个好球，就不会让大家的吃冰梦破灭了。我们这不吃着呢吗？可是花的不是老师的钱啊！哎呀，别哭了，大娘送你一盒章鱼烧，我不要。从明天开始，我要特训的，明年我一定要狠狠的复仇。转变的真快啊！话说明年也不一定还会是棒球啊！你们能不能不要这么冷漠啊？话说，你们之后有空吗？介绍一下，他们是桔梗的，我是合力薰子，我姓宝科，这算联谊吗？一番自我介绍后，合力也打算进入正题了。在感谢了一番几人昨天的出手相助后，还拿出了自己准备的一些心意。不过昨天的事，祥平几人并不在意，反倒是看到袋子里的零食时，祥平不由得感慨道：“你人真好。”听着几人的谈话，卯终于是鼓足了勇气。对不起，我之前在图书馆，明明和你们素不相识，却说了那样过分的话，真的很恶劣，真的很抱歉。抱歉，你在说啥？我有点忘记了。哎，这家伙，哎呀，毕竟都过1个月了，谁还记得？不过反正我是不怎么在意，反正都习惯了。对不起，我也该说一声对不起。硕，你怎么那么坦率了？不可以吗？你要说过分的话，我不也说的那么过分，所以我也很对不起，你不用在乎这些的。猫，你别忘了那个。对了，我也带了一些小心意，兼做赔礼和谢意，可以的话，请你们收下，谢谢啊。
这点心也太高级了吧！我只在电视上看过，他们家的点心很有人气的。宝科同学和丽同学，谢谢你们，正好一起来吃吧。可是我是桔梗的啊，我们从来没有介意过这种问题啊。我们只是知道人家讨厌我们才去刻意避开和你们学校的人接触，又不是对你们学校恨之入骨。不过总是被人摆出冷漠的态度，有时候确实是会上火。我们来的时候，领太郎可是和我们说了很多关于你们的事情的。他说你们人很好，和他的关系也很不错。领太郎都这样说了，说明10有8九都是真的。所以你也用不着再说对不起了。从今往后，我们好好相处吧。啊，那个，谢谢你们。他们真的是一群很温暖的人呢，让我不禁疑惑，我迄今为止对千鸟抱有的厌恶到底是从何而来？回想着合力的话，是啊，薰子说的一点没错，如果不是亲眼所见、亲身所感，那就永远无法真正了解。吃的真爽啊！谁能想到我们能和桔梗的人坐下来和睦的吃点心呢？对了，宝科同学，你今天给我们的零食在哪里买的？你问这干啥？你买得起吗？哎呀，我打算明年让小种给我们当奖励。你做梦呢？不好意思啊，宝科同学这家伙就喜欢这样。没事，太好了。林太郎，你和你的朋友都说清楚了吗？毛也能和他们打好关系，真的是太好了。何丽同学，谢谢你教会我学习，我也想给你一些回礼。你有什么想要的吗？当然，你如果不想要的话，我也不勉强。我想和你一起去哪里逛逛，可以吗？真的吗？我想去能吃好多东西的地逛逛。不过仔细想想，去能痛快玩的地方好像也不错。哎呀，领太郎你怎么只会说恩了呀？戴着耳机看着屏幕，此刻紧张充斥着领太郎，想到何丽说的话，明明约好的时候没那么在意，可之前一起出去是有学习这个目的啊，现在呢算什么？听着隔壁情侣的对话，领太郎的脑中更加混乱了。但不管怎么说，何丽同学的心情才是最重要的，一定要放在首位才行。喂，领太郎何丽同学，原来我们一直都在同一趟电车上吗？完全没有发现呢。看着欢笑的何丽，领太郎呆呆地看着，直到何丽的再次开口，谢谢你答应我的请求，我真的很期待今天和你一起出来玩。水族馆内看着箱中游曳的小鱼，领太郎不由回忆起自己小时候来这的经历。不过那时自己只想着看那些大鱼，所以把这些小鱼都无视掉了。说起来，何丽同学，你是想看海豚秀吧？对啊，我之前在电视上看到的，好像说仅限这段时间呢。我之前也没看过，机会难得，所以就想和领太郎一起去看。听着何丽的话，领太郎的视线不由得逐渐放大，直到眼中仅剩一人，他终于是忍不住了，笑声与笑容逐渐展开。今天就把何丽同学你想做的事情都做一遍吧。餐厅，二人相对而坐，吃着手上的东西。何丽的视线不由得被桌内的小鱼吸引，而领太郎呢，能吸引他的在这里恐怕也就只有何丽一人了。看着何丽，领太郎微微颔首，为何丽先前教他学习的事再次表示了谢意。运动会，你玩得开心吗？我超级开心。领太郎，距离海豚秀开始还有一点时间，你能不能把你觉得开心的事都告诉我呢？我很想听。时间差不多了，是啊，真期待呢。抱歉，何丽同学，我可以先去趟厕所吗？来到一边，何丽拿出了手机，看着二人的合影，何丽不由得露出一抹微笑。对于他来说，这就是宝物。厕所内，领太郎扒在水池边，努力的想要自己平静，可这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今天的何丽未免有点太可爱了吧？光是今天一天就有好多次觉得她好可爱。但话说回来，何丽同学玩得开心吗？看她一直都在笑，应该不要紧吧？虽说她平时也是这样，但回想着今天与从前，坏了，我这是怎么了？领太郎甩了甩脑袋，总之还是先回到何丽身边吧。何丽同学，让你久等了。这是领太郎，这个小朋友好像和家里人走散了啊？走散了？我在那坐着等你的时候，他看起来很不安，我就上去搭话了，这才知道他是迷路了。这样，要不领太郎，我们帮这个小朋友找一下他的家人吧？当然可以，可是何丽同学，海豚秀不要紧的，总不能放任他不管吧？说着，何丽便问起了小朋友的信息。姐姐愿意帮我找妈妈吗？当然，你就放心吧。看着眼前的一幕，想想也是何丽同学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呢。这时小孩也发现了一旁的领太郎，同样的害怕，但不同的是，这次何丽在旁边，领太郎也介绍出了自己。人影攒动，三人逛了许久，但却始终没有找到。看着一旁的小孩，何丽也注意到了他的疲态与不安，接着便提议再次休息一下，他去买些饮料回来。临走前，何丽还不忘提醒领太郎，我们可不能露出一副不安的样子来。看着离去的何丽，领太郎呆在原地，不知道该做些什么。但小孩这时却开口了，抱歉小领，给你们添麻烦了。闻言，领太郎让其不必在意，但在小孩看来是自己打扰了二人的约会。可这句话却引爆了领太郎。对于约会二字，领太郎至始至终都只模糊于脑海中，不是情侣吗？不过我好羡慕小领，美嘉也想和大辉同学一起约会。大辉同学是美嘉最喜欢的人，而且我们还是一个班的哦。说着，美嘉还为领太郎介绍起了大辉。看来你真的很喜欢大辉呢。是啊，
我最喜欢他了。美嘉只要看到大辉笑眯眯的样子，就会很开心。这样，找到了，爸爸妈妈，真是的，傻孩子都说不要一个人乱跑了。看到这一幕，何丽也解释起了自己找到美嘉父母的过程。听着美嘉父母责备的话，领太郎还是开口了：美嘉已经在反省了，而且我们也和他玩得很开心。对不起，美嘉爸爸妈妈也有错，没有注意到你。在向领太郎与薰子道谢后，美嘉却叫住了二人。在表示了一番感谢后，美嘉也向领太郎说出了自己最想对二人说的话：我觉得小李你和薰子两个人很般配哦。哎，就这样，拜拜小李。薰子也拜拜了。待美嘉离去，再看领太郎时，他的双颊已然红透。看着身边的何丽，领太郎心中不知在想些什么。但现在去的话，海豚秀应该还能赶上。哇，要比电视上还要好看呢。谢谢你，领太郎。当时我想着能帮上领太郎你的忙就很好了，都没想到还能收到你的回礼。所以你邀请我的时候，我真的很开心。今天一天真的很谢谢你，真的是非常开心。即使是做梦，我都从未想到有一天自己竟然会对什么人抱有这种情感。回想着美嘉的话，又想到自己的所作所为，没想到我居然还让比我小一轮的小妹妹来提点。这份情感，这份在心中激烈又躁动的情感，我已经无法再去对她视而不见了。阴翳的天空缀着连连的细雨，潮湿的空气连祥平的发型都顶不住塌了下来。看着窗外，炫斗只想着这梅雨天气什么时候能够结束。响亮的声音传遍教室，几人循声看去，门口站着的赫然是领太郎。见状，祥平不由得为领太郎的霉运感慨了一句。可当几人看到领太郎那深沉的面容时，还是不禁被吓了一跳。来到座位，领太郎还没来得及放下书包，却因炫斗提到的桔梗二字，让书包内的书散了一地。看着蹲在地上的领太郎，又联想起他这几天的反常行为，炫斗与祥平还在想要不要去问一下，硕却选择了拒绝。要是遇上了什么事，他自己会主动跟我们说的。而事实也却如硕所说，现在的领太郎满脑子想的都是何丽，特别是上次去玩水族馆后，无论是在睡觉、吃饭，亦或是走路，他的脑中唯一会浮出的只有何丽。何丽同学平时在学校都会做些什么呢？是不是在学习啊？还是说会和保科同学或者别的同学聊天打发时间呢？又不由得思考起来了。明明何丽一直都在隔壁的那栋教学楼里，明明一直都是如此，可是我却冷静不下来。当我察觉到时，我早已被这份情感左右。领太郎，我说，你们想要去我家玩吗？因为我们之前正好在聊期末之前去哪里玩，不过这雨天也只能再去家里。就想到只有领太郎的家我们从来都没去过。你这周六有空吗？我家吗？说到这，小事不好的回忆涌起。不过这次看着面前沉默的领太郎，祥平有些难受。他以为是领太郎有什么难以启齿的原因才会这样，因此提出了去自己家玩。对此，领太郎自然是拒绝。在确定好时间后，领太郎表示需要去问问家里人，可这种事情真的需要询问吗？看着领太郎家的蛋糕店，几人都十分的惊讶。与以往的嘲笑不同，祥平几人更多的是责备领太郎为什么不早点说，家里开蛋糕店不是很厉害的吗？听着几人的欢声，领太郎中是被拉出了以前的幻影，自己到底是在害怕些什么啊？比起领太郎的紧张，母亲反倒是十分开心。在一番自我介绍后，硕还拿出了几人准备的礼品。看着眼前的一幕，领太郎有些不明白，为什么妈妈看起来那么开心呢？来到楼上，领太郎还在为几人介绍，但下一刻却被母亲叫了下来。领太郎刚想询问，但入眼何丽同学打搅了。喂，为什么？他是来买蛋糕的，还带了一个朋友呢。朋友，您好，打搅了。保科同学。这时听到动静的祥平几人也走了出来。看着众人，母亲提议几人都留下来吃饭，不过卯却是显得很拘谨。见状，母亲先是询问了一些关于卯的事，接着便对他能与领太郎相处表示了感谢。别客气，放松就好。比起卯的紧张，何丽倒是轻松许多。只不过在与领太郎对视之后，领太郎倒是显得有些羞涩。通过余光看着何丽，脑中又不由得浮出上次的身影。此刻少年的脸红胜过一切言语。见此一幕，母亲也忍不住偷笑了一声。这时硕也恰好将领太郎叫了过去。何丽看着眼前的环境，不由感叹，这就是领太郎生活的地方吗？不过很快他便意识到了一个重要的问题。毛，我今天的打扮不会很奇怪吧？听着何丽的忧愁，毛不禁一笑，接着便安抚起何丽来。听着毛与何丽的对话，领太郎不禁偷瞄了一眼，手上抓着硕的力道也不由高了几分。何丽同学在我家里面。很快一大桌的菜便做好了。吃着美食，众人都不由得夸赞起了领太郎母亲的手艺。不过母亲却还有些事，就先回店里了。看着面前热闹的场景，领太郎心中也涌起了一股难以明说的感觉。看着开心的大家，之后得好好的跟妈妈说声谢谢。这是祥平提出了一个疑问，也是他一直想问的。领太郎，
你是什么时候开始染金发打耳钉的？听到这话，众人的好奇心也被勾了起来。不过对于这个问题，领太郎并不想多说，只是告诉几人理由很没意思。但直到何丽也问出了同样的问题，领太郎立马解释了起来，自己是因为从小就很憧憬金发配耳钉才这样的。而至于憧憬的原因，还要从小时候说起，因为小学的时候没有朋友，所以也感觉不到上学的乐趣。不知道是不是看不下去了，某天我爸妈把我带去了一家蛋糕店，那是一家很热门的店。我与平时一样低着头，因为平时抬头不见低头见的全是蛋糕，所以没什么兴趣。但那家蛋糕店是真的非常好吃。我看着店里的装潢，眼神也不经意看向了厨房。那个人非常开心地做着蛋糕，我没来由的觉得很羡慕他，想着自己有朝一日也能像他一样快乐，所以我向往他快乐的模样，同时也就自然地憧憬起了那个人的一头金发与耳钉。所以我在回去的路上就跟家里人说，以后我也想染金发戴耳钉。原本我还以为他们会说不行，但得到的却是肯定。对于当时我来说，一直以来我都在被旁人否定，但就这一件事就足以让我开心的不行。结果后来我真染成了金色，周围的人也都愈发的对我退避三舍了。不过当时我也放弃了和人扯上关系，所以也没在乎那么多。初中那会儿都没人敢和我对上视线呢。这样啊，要我说你以前遇到的人眼光真不怎么样，要是我们肯定会和你交朋友，毕竟不管怎么看你都是个超级好的家伙。还有我领太郎，我也是这样认为的，能和这么温柔人这么好的领太郎打好关系，我真的很开心哦。谢谢你。回想着领太郎小时候与现在，真讨厌啊，我这是上岁数了吗？话说回来，领太郎的母亲原来也是黑发。是啊，抱歉吓到你们了，怎么突然就聊起头发了？对了，先来吃蛋糕吧。说好了一定要先数数再打。知道了，3、2。你还根本没有数到1吗？是你怕过头了。话说回来，你这是怎么了？怎么突然就染成金发，还要打耳洞了？是因为领太郎吗？算是吧，我之前也和你说过吧，领太郎他都哭了，他的哭脸在我的脑海中一直挥之不去。都算了吧，都是我不好，全都放弃掉就好了。他之前还这么说，之前去吃蛋糕的时候，难得见他那么开心，他会自己主动说出想要什么，肯定鼓起了很大勇气才说出口，所以我不想去否定他。而且你想吗，我们家不是服务业吗？我估计以那孩子的性格，他肯定会去介意这些事的，所以我就像只要我抢先他就不会有心理负担了。领太郎跟风太郎比起来，未免太让人省心了。他还是个孩子，没必要管那么多，自由一点就好了。要是领太郎能注意到你这份心思就好了。算了，没必要。不过让我想想，要是有一天能有人注意到他身上的温柔之处就好了。冰箱里还有蛋糕，想吃的话就去拿。谢谢阿姨。妈妈，怎么了？我差不多该回店里了，谢谢你。就这样，回到客厅，众人正玩着游戏。出乎意料的是，何丽居然是第2名。要是换成领太郎的话，估计早就出局了。说着话，领太郎注意的却是何丽，在明白自己的心意后，反而越看何丽越觉得可爱。这时结束游戏的祥平按照惯例激起了硕，而硕也恰如其时的发起了再战，而毛也被邀请加入了其中。只不过对于初学者的他来说，还需要学习一番。看着逐渐融入的毛，领太郎也是发自内心的开心。不过当众人聊起暑假去哪里玩的时候，毛还是发出了疑惑。原本祥平还以为毛在介意学校的关系，但却并不是，毛在意的是期末考试。听着毛的话，众人也被拉回了现实。祥平更是再一次向硕投去了哀求的眼神，但这次不管祥平说什么，硕都不可能再答应。见此一幕，何丽也发出了一次提议，要不要办个学习会呢？大家一起，可以的话，让我们来教你们吧。爱是什么？初见的温柔化作牵引的红线，将紧张、羞涩、信任、尊重、关怀与悸动聚拢，最终化为一句深沉的告白，奔向对方。校内，领太郎与炫斗正努力为期末做着准备。虽然几人先前与何丽他们约好了一起学习的时间，但领太郎还是想着先打好自己的基础，不想让何丽教的时候太过疲惫。况且他也不想再变回以前的样子了。而另一边的何丽正吃着午饭，面对班上同学明天一起学习的邀请，何丽委婉地表示了拒绝。这时，一名女生发现了何丽拉开的窗帘，虽然只有一条缝隙，但还是被其拉了起来。在送走几人后，毛不由得调侃起何丽，还是需要忍耐啊。原本何丽是想着中午没什么人，偷偷看一眼应该不要紧，不过想到明天就能见到面，心情又不由得激动起来了。真希望明天能到来的再快一点。翌日，毛与何丽早早的在此等候。在集合完毕后，众人也来到了学习的地方。看着一旁的何丽，领太郎的心中十分的紧张。特别是在何丽询问其需要点些什么的时候，在一旁的硕与炫斗的眼中，面前的两人就像一对交往已久的情侣一般。见此一幕，硕与炫斗不由会心一笑。吃过餐食后，众人也正式进入了学习环节。
看着毛手上厚厚的题集，祥平十分的惊讶，毕竟自己从初中开始用起的题集也只有薄薄的一点。时间悄然而逝，凛太郎也遇到了难题，回过头刚想询问，神情却恍惚了一瞬。这时何力也注意到了凛太郎的目光，听着何力的教学，凛太郎脑中想的却是另一幅画面。那时何力的表情与刚刚专心时露出的表情一模一样，正想着，何力也完成了这题的解答。这时毛也遇到了难题，原本是想要询问何力的他，在看见面前这幅光景后，目光又移向了别处。在得知是毛有不会的地方后，祥平竟接过了笔记本。至于结果，祥平也是不出所料的看不懂一点。这时硕开口了，在接过笔记本写出答案后，硕又将题本还给了毛。看着硕如此轻松写意就做了出来，众人除了惊呼外，祥平更在意的是硕到底为什么会来千鸟。不过对于这个问题硕并不想回答，但当毛询问起问题的解答思路时，硕还是为二人教学了起来。不过看二人的样子，显然是完全没有明白。这时炫斗也说出了自己之前一直不好意思说的事，硕同学，其实你真的很不会教人。对于这句话，硕极其不认可，但炫斗却又将这个问题抛给了凛太郎。一时间凛太郎也支支吾吾，半天回答不上来。听着众人的话，硕完全不能接受，在又一番讲解后，回应他的依旧是不解的面孔。对于这样的结果，硕虽然不愿，但也只得无奈接受。期末很快结束，几人的成绩单也发了下来，看着自己全部及格的分数，祥平做梦都想不到自己在暑假居然真的不用来补习。不过这个结果对于其他的队友来说却是难以接受，说好的一起不及格一起补习呢？这时班主任也走了过来，对于暑假他的期望只有一个，那便是希望众人能在学生时代留下尽可能多的美好回忆。听着老师的话，凛太郎的思绪不禁飘忽，自己刚来千鸟的时候已经做好了放弃一切的打算，但自从与何力接触后，无欲无求的我似乎在不知不觉中萌生出了与人交往的愿望。我慢慢的察觉到，我的身边一直都围绕着一群很好的人，或许等我长大后，不，应该说是一定，我一定会回想起他们。这时还没有讨论好去哪里玩的众人都纷纷看向了凛太郎，希望其能决定出来。而凛太郎想到的保龄球也是很快的得到了一致同意。只不过凛太郎，如果你再不快一点，可就要把你丢下了。另一边何力也拿到了自己的成绩单，在看到上面的分数后，何力终于是松了口气。按照惯例，班主任发起了讲话，只不过与凛太郎他们不一样的是，在桔梗只有学习才是最重要的。为此他还拿一旁的千鸟做出了比较。放学大家讨论着暑假需要做的事，虽然繁重的学习让人非常累，但是为了自己的未来，他们能做的只有加油。这时毛也问起了何力成绩怎么样，在得知何力考过后，毛也说出了自己想做的事。我想歇口气，你能抽空陪陪我吗？我知道了。校外，桔梗看着千鸟聚集的众人，不由得吐槽起来，但这却苦了后面的何力。一番走动后，何力终于是看见了，是凛太郎。看着凛太郎，何力的脑中便自动浮出许许多多的问题来。听着身边同学的话，或许正因为他们是千鸟的，所以他们才给人的感觉好像总是很开心，真好啊！听着一旁同学的感慨，何力不由得转过头去。而当他再次看向对面时，那张日夜浮现在脑海中的面容已然化作了悦耳的笑声传入耳中。荀子，我这就过去。游戏中心外，众人正讨论着，回眸却看见了桔梗的众人，看着对方，几人正说着自己的看法，祥平却下意识想要打个招呼，只不过还没来得及发出声音，便被硕与炫斗拦了下来。不过好在众人的注意力都在毛与何力的身上，毕竟上次在校门口等人的事情闹得还是蛮大的。只不过他到底是来等谁的呢？凛太郎，你发呆太久了，大家都走远了，抱歉。看着凛太郎的模样，祥平也问出了一个问题：凛太郎，你是不是和何力同学在交往啊？你在胡说什么？才没有。可你喜欢他吧？喜欢何力同学，而且硕和炫斗估计也发现了，毕竟你比以前好懂多了吗？听着后面的对话，硕和炫斗都忍不住的吐槽起来。不过祥平说，这个只是想告诉凛太郎，要是遇到了什么事，自己一定会帮凛太郎的。况且要搞什么惊喜之类的，自己可是超在行，是吗？你就胡扯吧，你小子的好懂程度和凛太郎有的一拼，还惊喜呢。没事的，凛太郎我们不会告诉别人的。虽然话是这么说，但自己的隐藏真的一点作用都没有吗？应该不至于连何力同学都看出来了吧？保龄球馆内，祥平看着自己的杰作非常满意。这次的比赛输方可是要请客吃饭的，所以我们一定要赢。只不过当轮到硕时，祥平的幻想就全都破灭了。好了，接下来轮到须藤了，感觉有点火大啊，又帅成绩，又好运动，又样样能行。很快便轮到了凛太郎，只不过这家伙连球都拿错了，真的能行吗？连丢2个洗地球，秀你怎么又成废柴了？这样的话，我们这边可就要赢了喽。听着众人的吵闹，凛太郎完全没有心思，
见状，炫斗则是在一旁默默注视着。饮料机旁，林太郎思索着先前祥平与美嘉的话。归根结底，虽然平时生活里经常听见谁和谁在交往之类的，但交往到底是什么意思啊？难道就不能一直保持现在的关系吗？其实对于林太郎来说，只要能够看到何丽露出笑容，那就足够了。林太郎，你是不是在思考之前祥平问的问题？我估计于佐美也没有多想什么，就开口了，所以你也不用太介意。我问你，一天，你觉得交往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这个嘛，其实我也不知道，毕竟我们也从来没有跟人交往过嘛。不过你这个问题可不要去问班上的人哦，肯定会被轮番审问的。再说了，大家也都是单身狗，虽然按照我们的年龄来说，大家都觉得只要彼此喜欢而交往是一件再正常不过的事，但说实话，我也挺疑惑的，这真的对吗？而且父母那辈也给人疑惑，他们到底为啥结婚？所以我觉得搞不懂交往的意义是一件很正常的事，而且没准这世上的恋人都不懂什么交往，还是照样谈着恋爱，是这样吗？谁知道呢？可能只是因为我们太过幼稚了，才不懂吧。话说林太郎，这还是你第一次问我与我商量的，结果搞了半天，我还没法给你答疑解惑。不过我很高兴，感觉你最近越来越把情绪表现在脸上了。准确来说，是感觉你不再勉强自己隐藏情绪，就像你先前说自己耳钉的事一样。我就感觉你现在真的很信赖我们了。是啊。哎，你笑什么？哈哈，抱歉，明明是想鼓励他的结果，我却被鼓励了。林太郎，你说的问题，我觉得你其实没必要太过烦恼。不过，无论你的烦恼得出什么样的一种结论，我都会支持你的。谢谢你，一田，跟你聊完我似乎轻松了点。那就好。夜晚，洗完澡出来的林太郎看着手机内的信息，不禁想笑。白天炫斗的发挥可以说是完全杀死了祥平赢的念头。仔细想想今天的经历，真开心啊！这时祥平也说起来了暑假的事，而谈到暑假，林太郎又会想到何丽，不准确的来说，应该是何丽他们才对。说起来，上次的考试还没感谢他们，我想想看，该回礼什么好呢？刚才的提示音是不是有些不一样？是何丽。完了，不小心点开聊天窗口了。这个表情包是啥？无尽的头脑风暴在林太郎的脑中上演。这时何丽又发来了信息，字母 Z 又是什么意思啊？还不等他想明白，何丽又接连发了几条信息。对不起，不舍得。不是的，这个表情包是我点错了，不小心发出来的。点错了？是在和别人聊天，结果不小心点到的吗？吓我一跳。这样想着，何丽的下一条信息却直接表明了自己的心意。总之先回个信息吧。原来那时候何丽同学也，我还以为只有我注意到了。何丽同学是什么时候看到我的？我那时候应该没有做奇怪的事情吧？想到这，林太郎也发了一条信息过去，看着何丽的回信，没想到我们想到一块去了。不对，我刚刚是不是露出超级恶心的表情，盯着屏幕的消息傻呵呵的笑？还好现在身边没别人。看着书桌上的成绩单，林太郎也想起了考试的事，还没有谢谢何丽。不过说到回礼，还是跟祥平他们说一下吧。居然有这么多信息吗？在说完回礼的事后，祥平想让林太郎问问何丽他们暑假的时候想去哪里玩，但回到何丽这，林太郎打字的手却是停了下来。炫斗与祥平的话浮现在脑中，如果我和他交往的话，这种时候我们应该在干什么呢？不对，我在想些什么？还是赶紧发信息吧。夏日记，我想去吃好吃的。夏日记嘛，确实是何丽同学的作风呢。回到祥平他们的群里，林太郎刚发出夏日记，何丽又表示自己还想去海边。可这时祥平他们又发了信息，无奈之下，林太郎选择将大家都拉到一个群聊来。看着群里众人的信息，林太郎想起去年暑假的时候，自己那时与祥平他们的关系还没有好到一起出去玩，所以基本都是待在空调房里看着漫画，偶尔也会去店里帮帮忙。既不希望暑假快点结束，又不希望暑假一直持续下去，因为没有做过什么开心的事，自然也不觉得有什么无聊。但是现在明明离暑假开始还早得很，我们也只是把想去的地方挨个排列出来而已。尽管如此，我却觉得不论去哪里，不论做什么，绝对会超级开心。如今我能够这么想我想做的事，毕竟光是现在这样，我就已经这么开心了。咦，宝科同学，不好意思突然打搅你，我觉得他应该不会和你说，但我还是想告诉你，薰子这个月22号过生日。过生日吗？女生过生日的时候该送什么东西呢？22号的话，差不多还有2周的时间，完全没有头绪啊。说到底，除了家里人，就没怎么给人庆祝过生日。虽然我也知道要送何丽喜欢的东西，可是我也只知道她喜欢蛋糕啊。何丽同学她到底喜欢什么呢？我对于何丽同学还是一点都不了解啊。虽然之前产生过想要了解她的念头，但我感觉这个念头比之前更强了呢。妈妈，你知道最近有没有什么又有人气、味道又好的蛋糕店？哎，你小子是在这拐弯抹角的说是腻自家蛋糕了吗？不是的，是为了何丽同学。何丽同学她平时总是买我们家的蛋糕吃，所以我想她过生日时还是吃别家的蛋糕比较合适吧。你是想给她祝福吗？不可以吗？所以说
你知道有这种店吗？鬼知道呢，我们家就是最好的。你要送的话，干嘛不干脆做一个？谁做？你啊？不行不行，我哪里会做？我没做过。那你叫你爸爸教你做啊，毕竟咱们家的菜单就是你爸想出来的。你想学做蛋糕的话，他肯定很开心，所以你不如去问问他，肯定没事的。正好他也回来了，他今天也没撑住啊，总是睡眠不足呀。你去把他搬沙发上去，我还是不好意思麻烦他。看他的样子肯定很累啊，他会这样是因为他自己喜欢了，毕竟他是个十足的蛋糕宅。之前你朋友来玩的时候，那个蛋糕也是他鼓足了劲做的，说是想你朋友还有你都吃得开心。不过嘛，你朋友头一次来我们家，总不能让他顶着这张脸出去见人吧。看着父亲的模样，林太郎不由得想起上次自己去找他的时候，父亲总是非常的劳累。但是爸爸，我想让你教教我怎么做蛋糕。我想给一个朋友庆祝生日。我也知道爸爸你很忙，你想做什么样的蛋糕？是说种类吗？不是啦，是你想用蛋糕传递出什么想法？你想让人吃蛋糕的时候产生什么样的念头？你是为那个人做蛋糕吧？能笼统的说一下最重要的是什么吗？最重要的，他是我珍视的人，我想感谢他，我希望他吃了这个蛋糕能够感到开心，我想让他展露笑容。不错，你朋友过生日是什么时候？22号，那看来需要特训呢，毕竟你都有求于我了，蛋糕又是我们家的正式产品，可不能让你端个半吊子水准的东西。知道了，那现在我们就去厨房吧。看着二人干劲满满的模样，还好我没多热菜。回想着领太郎说的话，真不愧是亲父子，连说的话都像起来了。我说领太郎，你还好吗？黑眼圈很吓人啊，我看你上课的时候一直在睡觉，晚上没睡好觉吗？出什么事了？我在做蛋糕，你们先去上体育课吧，我先去洗把脸。看来做蛋糕真的很累啊。勋子，你今年过生日想去哪里好呢？你今年也替我庆祝吗？当然了，谢谢你，我很开心，今年生日也能跟卯一起过。我们也要是22号吧，可以吗？当然了，你想要什么？新款的包包还是鞋子？要不我去请父亲帮我包场我经常去的一家餐厅。不用这么夸张啊。一旁的卯见何丽与众人开心的模样，说起来22号正好是暑假的头一天呢。说到日期，能请大家等到隔天23号庆祝，而不是22号吗？22号那天我已经有安排了，不好意思各位，我们当然没意见看勋子的了。我也没意见，你们愿意给我庆祝，我当然很开心了。好，那就决定是23号。那个，谢谢大家。看着众人，毛总算是松了口气，不过回头还是要联系一下领太郎。回到家，领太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抛开书包，扑倒在沙发上。虽然早有预想，但是特训的疲劳比想象中难熬多了，稍微打个盹好了。宝科同学，对了，我还没问过何丽当天的计划呢。另一边，何丽刚准备去泡澡，手机却响了。看着屏幕上领太郎的信息，何丽有些疑惑，领太郎怎么会突然问这个问题？话说回来，22号，正想着，领太郎的下一条信息紧随其后。见状，何丽连忙表示自己超级有时间，只是紧张之下连字都打错了。不过那端的领太郎也没好到哪里去，紧张之下的他连发的信息都是敬语。这时父亲的声音也传了过来，在匆匆地表明自己的意图后，领太郎也进入了特训时间。而何丽则是很疑惑，领太郎要在22号给自己东西，难道是知道那天是我生日吗？可是也不可能啊。联想到白天卯的话，何丽还是打算问问卯。接起电话，何丽的第一句便是询问卯是不是联系了领太郎。闻言，卯也坦率地表示是自己说的。听着何丽的语气，卯明白何丽并不讨厌，而是十分的开心。而何丽接下来的话也证实了这一点。只是何丽不明白为什么卯要把自己的生日告诉领太郎这个问题吗？因为我想多看看你聊秀同学，聊你喜欢的人的样子，下次记得再讲给我听。谢谢你。卯挂断电话，何丽躺在床上辗转反侧，想到生日那天能见到领太郎，何丽不由得傻笑起来。勋子这么高兴，秀同学，接下来交给你喽。休息日22号是何丽的生日，也是检验领太郎努力的日子。看着父亲的脸，领太郎紧张地询问着，最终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答案。看着领太郎的模样，父亲与母亲也很高兴。爸爸，谢谢你。说完，领太郎便匆匆跑去拿礼盒来。看着桌上的蛋糕，母亲不由得赞叹。而对于父亲，看着领太郎现在能用那样的表情笑出来，他的心中更多的是欣慰。路上，领太郎看着手中的蛋糕，内心的紧张激进溢出。他现在唯一希望的就是何丽在收到这份礼物的时候能够开心。思索间，他也走到了约定的地方。而抬眸间，首先映入眼帘的便是何丽同学。居然会这么早吗？我还特地提前很早来的。我记得上次学习那次，他也比我早吧？原来他每次都等我很久吗？不对，不管再怎么想让何丽久等的事已经发生了，应该赶快过去才对。在平复了一下心情后，领太郎又抓紧了手上的袋子。何丽同学，领太郎你怎么来这么早啊？这句话应该我来说吧。那个，祝你生日快乐。说着，领太郎将手中的礼物递给了何丽。虽然领太郎依旧羞涩，
但对何丽来说她很开心，真的很开心。我可以打开看看吗？这个我还是觉得在家里打开好点，毕竟是蛋糕。你这样说我更想看看了。这附近有什么能坐着的地方吗？我不知道，这附近我没怎么来过。这样，那就来我和毛小时候经常玩的地方吧。这里离我家很近，我很喜欢这座公园，它承载着我许多的美好回忆，所以我也想让今天的事成为其中的一部分。我想让领太郎也看看我喜欢的地方。那边有长椅，我们去那里坐吧。打开包装，看着精致的蛋糕，何丽不由得惊呼，这还是他第一次见这样的，是新出的吗？这是我做的。因为何丽你平时总是来买我们家的蛋糕，难得过一次生日，要是还吃平时一样的，那也太对不起你了。而且我也很感谢何丽同学，所以我想自己亲手做一个蛋糕给你。可以的话，请你尝尝这个蛋糕吧。我也是第一次做，老实说，我也没什么信心。林太郎，今天晚上我可以打电话给你吗？这个蛋糕我会小心品尝的。时间过得很快，转眼便到了告别的时刻。今天的何丽同学应该很高兴吧？能看到她笑的模样，真的是太好了。回到家，看着桌上的蛋糕，作为吃货的何丽总归是有些按耐不住，自己吃一点的话，应该没事吧？毕竟今天是我的生日呢。我开动了，拿起叉子挖下一块蛋糕，放入嘴中，美味之中夹杂的是温柔，让我的心不由得暖起来了。明明才分开没多久，可我却又想相见了呢。另一边，领太郎自回来之后，脸色就不怎么好。虽然他平时也这样，但母亲就是感觉很奇怪。不过当手机铃声响起，急促的奔跑又暴露了领太郎的内心。这个孩子真是有够好懂的呢。看着手机上何丽的信息，领太郎一边编辑着短信，一边又想着自己做的蛋糕是否好吃。接起电话，何丽的第一句便打消了领太郎的一切顾虑。在这一瞬间，领太郎终于是松了口气，而何丽也顺势说出了自己吃蛋糕时的感受。领太郎做的蛋糕是能让人的心都暖起来的蛋糕呢。对了，我家里人也吃了，大家都说很好吃哦。很好吃吗？虽说领太郎是想着何丽能一个人全吃掉，这样啊，那太好了。姐姐，现在浴室没人，可以去洗澡了。听着电话那头的声音与何丽的解释，领太郎也知道了，原来何丽还有一个弟弟。说起来，我弟弟他一个人就把半个蛋糕全吃掉，搞得我都没吃到什么。真是的。听着何丽的抱怨，领太郎会心一笑，接着便表示自己可以再给何丽做一个。而听到这话的何丽自然是开心不已。做好约定后，何丽也问起了领太郎的生日，在得到回答后，也差不多到了挂电话的时候了。但今天真的很谢谢你，晚安。挂断电话，领太郎第一件事便是跑下楼，告诉爸爸蛋糕他吃了，很开心。谢谢你，那不挺好的吗？对方说了很好吃吧。想着自己与何丽的约定，领太郎也决定了，这个暑假他要在店里帮忙，他要提高自己的蛋糕水平。感受着儿子的决心，作为父亲自然也要有所回应。这次我会拿出比上次更高的要求，你可要做好觉悟。白痴，说起来，你暑假不和祥平他们一起玩吗？玩是会玩，这样的话记得适可而止。我们很高兴你来店里帮忙，但是你还是先把暑假过开心了再说，也不要煞有介意的来拜托我们。你随时都可以来店里帮忙，等你想来的时候，随你折腾多久都行。这家店怎么说也是你家的嘛。好，我明白了。真的明白了吗？不过看着领太郎的笑容，他真的变得很爱笑了呀。这一定都多亏了他们，希望他们都能度过一个美好的夏天。暑假到来，众人十分开心地踢着足球，只不过与祥平他们比起来，领太郎他们倒是显得有些疲惫了。看着在一边吃着冰棒的硕，领太郎与炫斗也打算休息一下了。吃着冰棍，硕也聊起了话题。我记得你之前是说在学做蛋糕吧？是啊，暑假有空的时候我也在店里帮忙。但是你之前不是说暑假不用帮忙吗？怎么说呢？我感觉我有点沉迷做蛋糕了。这样，你什么时候也做个蛋糕给我们吃下吧？要不等文花鸡搞模拟店的时候，你就来做蛋糕怎么样？正讨论着，祥平却走了过来。对于几人偷懒的行为，他说什么也要几人动起来。毕竟这可是暑假。虽然硕极其不愿，但猜拳输掉的他只好同意。很快队伍便分好了，而比赛也即可开始。相比领太郎他们的快乐，桔梗这边就显得沉重许多。从早上到现在，一直都是学习还是学习。不过好在何丽二人这时带来了果汁，也算是为众人带来了慰藉。喝着果汁，众人也讨论起了最为经典的事。听着众人的谈话，一旁的何丽也不小心暴露出了自己内心的想法。薰子也有这种想法吗？算是很憧憬吧。何丽说的是没露馅，但一旁听着的卯却是胆战心惊。这时众人也问起了卯，而卯自然是没想过这种，也对，毕竟卯对薰子一心一意的。我还真想不到毛喜欢的人会是什么样子。午休结束，大家也都回到了各自的暑假，但所期待的却都是同一件事。时间很快便到了一起去海边的日子。听着祥平说期待的睡不着之类的，真的一晚没睡的领太郎实在是不好怎么开口。不过好在这时毛与何丽也到了，久等了。疾驰的列车行驶在蔚蓝的天空下，
一行人很快便来到了海的城市。刚出车站，祥平便表示自己闻到了海的味道。何丽对此也十分期待，想要赶紧买好东西。一路上的走走逛逛，卯却没什么想吃的，这与前面的两个吃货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或许是第一次这样约人一起玩，卯总是非常的拘谨，一路上既不买东西，也不太敢与祥平他们说话。不过好在何丽一直都在他身边。这时硕也被吸引了目光，看着橱窗内的甜甜圈，虽然想吃2个字已经写在了脸上，但他还是傲娇的表示自己不想吃。这时祥平与何丽几人也走了过来，看着几人一起说说笑笑的模样，卯的嘴角也不由得弯出了一抹弧度。但下一秒何丽的话却是将众人的视线拉到了卯的身上。面对众人的询问，卯下意识选择的拒绝，不过很快他便后悔了。看着橱窗内的甜甜圈，卯确实喜欢吃，只不过现在的他更在乎自己刚才说的话似乎又搞砸了。而这一幕幕都一字不差地落入了硕的眼中。海边，众人都十分开心地享受着这一切，看着落日的余晖映射在海面，美好的事物来的似乎总是恰如其时。但自己呢？我喜欢在一旁看着大家开心的模样，每当看到我都会不由自主的这样想，每当他们向我抛出话题的时候，我都会不由自主的这样想，我会不会破坏了大家快乐的气氛？我真的可以待在这里吗？晚餐结束，夏日的余晖被拉得很长，大家看起来也都非常开心。可看着毛，何丽能感觉到异样。能告诉我你在烦恼什么吗？突然的询问让毛有些慌张，但看着何丽认真的模样，毛选择了吐露。来到几人的面前，毛沉吟了一会儿，终于鼓足了勇气。我有件事想拜托大家。我之前真的非常期待今天能出来玩，但是在期待的另一面，我却一直很郁闷。我自己也觉得不应该对你们说这些话，但我其实从小就一直很怕男生。听到这话，祥平下意识以为是众人的勉强导致了毛的不适，但事实却并非如此，不是这样的。自从小时候那样的事情发生后，我就一直极力避免与男生有过多的接触，但直到认识了你们，是你们的出现打破了我僵直的价值观，但到头来我却还是会不由自主的紧张与顾虑。我知道你们并不是那种因为我不够合群就嫌我麻烦的人，可我却还是会一遍一遍的问我，真的有资格待在你们身边吗？不过我果然还是想留在这里。直到今天为止，我和你们相处的时候还是搞不明白自己到底该如何是好，但现在我都想通了。我也想和大家一起欢笑，我也想要认认真真的面对你们，我希望我能够和你们成为朋友。夏泽，对不起，我不会跟一个关系其实不怎么好的人一起学习，一起打游戏，甚至跑到一个地方来玩。说你能不能说的简单点？我是在说，我觉得我们已经是朋友了，连这点话都听不懂吗？原来是这个意思啊，我也是，你要说出这些话也一定很难吧？宝科同学，谢谢你告诉我们，真是的，你也不用道歉嘛。之前还说我说话一板一眼的，宝科同学也半斤八两吗？你今天一天不都是走在我们后面吗？赶紧到我们这边来吧。好啦，快来吧。宝科同学，你没事吧？没事，我没事，谢谢你们。毛，太阳都下山了，好，那么就来放烟花吧，真是闲不住呢。毛，你也快来吧，好，等我弄一下脚上的沙子。你饿了吗？我看你刚刚也没吃什么，给你拿去吃吧，其他人的份也在里面就是了。可是别管那么多了，看着手上的甜甜圈，这是那时候的。我先走了，等一下。谢谢你，夏泽同学。等你吃完了就快过来吧。吃着喜欢的甜甜圈，看着一起在海边的朋友，我是不是有了一点进步呢？我想要改变，我也想要成为像你们一样温暖的人。今天一天脚步明明都很沉重，现在却轻盈的像做梦一样，把一切都倾诉出来后，感觉整个人都变得神清气爽了。哎呀，没什么烟花了，好，这就去买一点补充吧。这里不是还有吗？但是我想放别的啊，难道就没人想放别的了吗？我还想放烟花。就是啊，宝科同学，我们快去买吧。你们两个怎么说？我的话就算了，我也是，行吧，总算是安静下来了呢。正好领太郎，机会难得，我们来放些香烟花吧。灼亮的光焰闪烁跳动，照耀着何丽的侧脸。这一瞬，领太郎不由得看得失神，但也只是片刻，他便收回了目光。但何丽这时却开口了：“卯的事情谢谢你了，你是说放烟花之前的事吗？其实更该谢谢的是你们接受了他，这样吗？毕竟从以前来看着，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虽然因为小时候的事让他有些封闭，不过他是一个温柔又坚强的人，所以我也不是特别担心。但是最近他却温和了不少，比以前也更爱笑了，这让我很开心。而这却都多亏了领太郎。”就是跟领太郎你聊过之后，卯才开始改变的。领太郎，你真的很厉害，谢谢你。你的烟花都灭了，我来帮你点上吧，谢谢。但不对，
我并不是的，真正厉害的其实是何丽同学你自己。我之所以能够选择不放弃，之所以能够开始好好的关注自己身边的人，全部都是从那一天开始。假如告诉过去的我自己会成为现在这副模样，我肯定不会相信。而我之所以能有这么大的变化，全部都是因为我遇见了何丽同学你啊，所以真正该道谢的是我才对。多亏了何丽同学，我才下定决心好好面对许多的事情，所以谢谢你。其实都彼此啦，今天我真的好开心。是啊，与何丽同学一同度过的时间一点一点的增加，这些时光是那么的快乐，在我心中逐渐变得越来越重要。不过另一方面，当我与她度过的这段时间即将结束的时候，我又会觉得十分的寂寞，无比的不舍，真不想结束啊。要不我们下次再去哪里玩一下吧？好呀，我们过2天马上再见面吧，林太郎。毕竟暑假这不是才刚刚开始吗？之前大家不是还说了自己想去哪里玩吗？首先是夏日季对吧？我记得还有好多事，或者做一些不是只有夏天做的事也行。快乐的时光确实让人不舍。不过既然这样，只要让见面时的期待变得越来越多就好了。这样一来肯定会非常开心的。我喜欢你。抱歉，那个，你们原来在玩线香烟花啊？于佐美你能不能不要吓人啊？抱歉，说起来，你们两个的脸好红啊，是放烟花放的吗？算了，先不说这个了，快来看我们买的烟花。祥平说着，将领太郎拉到一边，可何丽却依旧蹲在原地，直到手中的烟花燃尽。扑通的心跳充斥着双耳，回想着刚才领太郎说的话，何丽的心跳动得更加剧烈了。直到一旁的卯呼唤勋子，何丽这才反应过来，在与卯交谈2句后，便连忙小跑着跟上大家。可这混乱的思绪，直到回去也从未平息。看着二人的模样，众人明白两人一定是发生了什么。卯还想去问问，但硕还是以前的回答，他依旧打算等对方主动说。很快便到了分别的时候，虽然这是最平常不过的行为，可当二人对视上时，一切却又显得那么突兀。回去的路上，领太郎回想着何丽的表情，终于是绷不住了，自己都干了些什么？而且明明是自己说的话，自己还害羞成那样，搞得好像在故意躲他一样。至少应该在走之前说点什么吧。可那句话，就连我自己都不清楚为什么会在那种时候说出来。我完全无法想象何丽在听完那句话后会怎么想。不行，我不能只顾着自己的心思，不应该就这样放任下去了。另一边，卯看着一旁何丽的侧脸，虽然知道发生了事情，可是夏泽同学他们说过要等他们自己说，但是不先聊聊的话，一切都无从谈起啊。想到这，卯开口了，但说的却是今天傍晚的事。今天多亏了勋子，我才能跟大家成为朋友。没有啦，是卯你自己的努力了。你那时不是和于佐美他们一起去买烟花了吗？是啊，我真的很开心，那不是很好吗？我玩的也很开心，特别是在等你们回来的时候，和领太郎一起玩烟花的时候。话音未落，何丽的脸便肉眼可见的红了起来，说话也变得结结巴巴的。急促的铃声打断了二人的对话。当何丽看清屏幕上的名字时，脸上的红晕又深了几分。祈福的神社边挂满了灯笼，夏日祭，熙熙攘攘的人群自领太郎面前走过，可他的目光却始终停留在手机的时间上。轻快的脚步响起，抬眸间所爱之人早已在此等候。见状，何丽连忙躲在围墙后，翻找出自己的镜子，看着自己的妆容，很好。深呼吸，领太郎，让你久等了。时间回到海边结束，领太郎思索着，最终还是拨通了何丽的电话。抱歉，放烟花时说了那样的话，害你困扰了。但这虽然有些不好意思，可我想再见你一次，当面跟你聊聊这件事。当然，前提是你愿意的话，完全没问题。夏日祭，我想和你一起去夏日祭，不可以吗？当然可以，我们一起去吧。挂断电话，领太郎抬起了头，而另一边听着一切的卯不由捂嘴惊讶，但下一刻何丽便扑进了他的怀中。不过现在想起来，或许今天不应该是一定会成为我这辈子都不会忘记的一天。二人静静地站着，接着领太郎开口了，可他却只是叫了何丽一句，接着便不知如何是好。见状，何丽连忙询问领太郎肚子饿不饿。看着何丽开心的模样，领太郎明白是自己太紧张被何丽看出来了，所以在为自己着想。只不过看着何丽的笑脸，何丽同学，你的嘴边有糖渣。哪里？看着何丽紧张又羞涩的模样，领太郎不由得笑了。不过这却是何丽喜欢看到的，但是你笑的也太过了。一番打闹过后，二人正式逛起了夏日祭。夜色逐渐加深，二人坐在长椅上，所能听到的只有扑通的心跳声。虽然今天逛了那么久也很开心，但本来就是自己提出要出来，何丽才特意抽空陪我的，我必须告诉她才行。何丽同学，我喜欢你。说到头来，交往到底有什么意义呢？我之前一直觉得只要能保持现状就好，我只要能够看到何丽同学露出的笑容，我就觉得足够了。因为学校的缘故，我不想给你添麻烦，
但是放烟花的时候，我跟何丽同学共度的时光即将迎来结束的时候，我就觉得非常舍不得。那时候我终于明白了，原来世界上那些情侣之所以会选择交往，就是因为他们像我一样。于是喜欢你这句话便脱口而出了。我知道我非常的贪心，我也没想过我会做出这种事。我也是现在才发觉我的自私，但是即使是这样，我也依旧不想再保持现状了。如果说所谓的交往，意味着能够跟给予自己勇气与活力人建立起特别的联系，能跟那个人时常陪伴在身边，一直在一起的话，那么我想和你成为那样的关系，我想和你在一起更久一点，请你和我交往吧。抱歉说这些话让你伤脑筋了，这个想法也只是我自私的愿望而已。但是你并不自私哦，领太郎。你还记得见我的第一次吗？我估计你现在脑中想的是那次吃蛋糕的时候，但其实在那很早之前我们就说过话了。那一天你拯救了我，我拯救了你。说起来那天也是在领太郎家的蛋糕店呢。那是去年冬天的一个下雪天，天气很冷，天空飘着大雪，我却没有带伞。当时我偶然间路过了你家店门口，我那时候遇上了很多伤心的事，所以就算看见了自己最喜欢的蛋糕也没什么食欲，但是我却被店里温暖的氛围吸引了，不由得走了进去。而当时在店里的就是领太郎，然后我点了一份蛋糕，刚吃了一口，蛋糕的味道就没入了我心里。当时的我已经很久没觉得过有什么东西能比得上它，我不由自主的哭了，当场就哭了出来。看到我这副模样，领太郎你就来鼓励我了，嘿嘿，我猜你肯定没印象了吧？确实没有，我就知道。不过你不用紧张，你想不起来，我反而更开心了。过了那么久，现在想来，按你的秉性，无论谁来了店里落泪，你肯定都会做出一样的事情。但是那个时候，我还是被你拯救了。你以为习以为常的那份温柔，对我而言却是那么的特别。所以不要紧的，你不用回想起来也可以。领太郎，你刚才对我说不想因为学校的缘故给我添麻烦，对吧？可是我们相遇的时候，却是在与学校毫无关系的地方。是你带给了我勇气与活力，我已经喜欢上你的样子了。所以，But I love you so. I love you so. 谢谢你告诉我你的心意，如果可以的话，我才要请你多多指教。我也最喜欢你太了。如果他的视线只停留过一次，那你是否还会坚持打扮自己，即使他从未在意？画上比平时更精细的妆容，换上新买不久的漂亮衣服，卷起飘逸的长发，然后走到镜子面前认真检查一遍，最后再带着满心的雀跃走出家门，心里藏着淡淡的期待，也许我能和他说上几句话。来到店里打过招呼，仔细观察找到了，他今天在店里，不过是在厨房啊。看着领太郎的背影，何丽总会联想起两人说话的那天，要是能再说上话就好了。接过蛋糕，在与领太郎母亲的交谈中，何丽第一次知道领太郎原来与自己是一样的年纪，而也是自那之后，何丽每个月会固定来1到2次，可别说对话了，二人连视线都从未对上过。就这样几个月后，不知不觉间，我藏在心中那淡淡的期待感也开始打起了退堂鼓，而这也导致了我的大意。看着手机上的时间，虽然这个点应该快点回去才对，可看着店里的蛋糕，今天没有打扮应该没事吧？算了，在乎这些也没有意义。秀同学就算在，估计也是在厨房吧。欢迎光临，你今天要打包回去吗？不了，我现在就想吃。来到座位，很快蛋糕便陆陆续续来到了餐桌。吃着蛋糕，何丽脑中便不由浮出那道身影，可她也只是想想。然而当我吃完最后一口蛋糕的时候，就和你对上了视线。当时我吓了一跳，整个人也害羞的不行。可为什么偏偏是今天？我没有穿可爱的衣服，也没有好好打扮一下。虽然当时你似乎并不记得自己之前与我说过话，但是你却一直直勾勾地看着我。当时的我内心几乎崩溃，我不假思索地跑出了店里。真是的，我怎么这么傻？我明明都已经打算放弃了。可我不甘心，我不想就这样保持现状。欢迎光临，要来点什么？不是的，我来是想见他一面的。我想要了解你，我想要知道的更多一点。我不想连你的名字都不知道就这样过去了，绝对不要。但自从那次之后，我完全就专心不起来。一想到领太郎你当时的样子，我总是会不由得遐想。我知道我不能一直这样，我需要专心一点，所以当时的我就拉开了窗帘，想着就拉开一点点，应该不会有事。然而正是这个决定，难道说领太郎同学原来是千鸟的吗？没想到领太郎居然离我这么近。就这样，我的初恋踏上了起跑线。清晨，领太郎睡眼朦胧地从床上爬起，回想着昨天晚上与何丽的对话，母亲一眼便看出了他的奇怪，特别是在提起昨天时，领太郎的脸瞬间就红了起来。虽然嘴上说着没事，但他的这点心思还是被父亲与母亲看了出来。回到房间，领太郎趴在床上，回想着昨天的气氛与何丽开心的表情。这个世界上真的有这么凑巧的事情吗？
打从一开始，领太郎就没抱太大希望，毕竟怎么看都不过是自己的一厢情愿而已。正想着，何丽却是发来了信息，在如往常打过招呼后，何丽便直接打来了电话。因为暑假不仅有许多学习上的事情，还有很多的兼职，所以无法经常与领太郎见面。不过只要想到能见面的日子，我就能更努力了。你不是说想要和我待的时间更久一点吗？我也和你一样，我想去很多地方，也有很多事情想做，但最重要的还是想尽可能多的和你在一起。对我们交往而言，就是这么一回事吧。听着何丽的阐述，领太郎的嘴角止不住的想要上扬。如果说以前的我们想要见面需要一个借口，那现在的我们要见面，只需要想见面这一个理由就可以了。虽然看起来和平时没有区别，但有些东西确实在发生改变。今天是二人见面的日子，也是领太郎第一次来得比何丽早。虽然内心依旧紧张，但这却与交往前的感觉不一样。说起来，每次我都是战战兢兢的，这样一对比的话，何丽每次都带着满脸的笑容。不过也正是因为何丽总是如此，我才会不知不觉间安心吧。真希望能早点见到何丽。正想着，下一秒何丽便走到了眼前。只不过何丽同学看起来和平时有些不一样啊。想着平时何丽都是为自己着想，这次领太郎开口了。来到餐厅，领太郎原本是想着喝点冷饮能让何丽稍微冷静一点，但看何丽这模样，果然她还是在紧张吧。就连偶然的对视，何丽都会瞬间脸红。至于吗？他说不好，比我都紧张呢。说起来，以前一起相处的时候，都是仰仗他帮我解围。何丽同学，我打算再点一杯冰咖啡，你还需要些什么吗？许是询问的太过突兀，何丽一边说着不用，一边猛地吸了一口手中的红茶，好甜。看着何丽的模样，领太郎不由得笑出了声。我还是第一次见何丽这样的，毕竟何丽平时总是落落大方的，无论是夏日祭还是之前打电话的时候，何丽都与平时一样，而我却是紧张的不行。没有，我其实也很紧张，我不可能不紧张，只是比起紧张，我更多的是高兴。无论是夏日祭也好，打电话也好，我们不在一个学校，家离得也不算近，所以光是能够与你正常交流我就很开心了。但是我做梦都没想到，我的美梦居然真的成真了。我其实光是与你对视就已经用尽全力了。昨天晚上我也因为紧张完全睡不着。我哪有不紧张？从第一次开始我就很紧张，因为我一直喜欢着你啊。这样，原来不止我是这样。没事的何丽，你不用着急，我们只要按照自己的步调慢慢习惯就好。其实我昨天也失眠了呢，和你一样，这下我也能松一口气了。原来我们都一样啊。他笑了。今天的第一次，领太郎，我再重新请你以后多多指教哦。彼此啦。那个，我还是想点一点东西吃，可以吗？我们一起看菜单吧。虽然有很多事情我们并不懂，但只要慢慢来，按照我们两个的步调，一点一点走下去就好。我想带着这样的期望，享受今后的时光。你去过恋人的家吗？面见过他的父母吗？倘若对方的母亲坐于你的身前，你会怎么做？说起来，我现在才知道，何丽同学原来也受不了太甜的东西啊。看你那么拼命的喝那杯红茶，毕竟放了那么多糖浆嘛。不过总的来说，我还是更喜欢甜的。说的我又想吃蛋糕了，最近都没什么空去买。那要不我给你做一个怎么样？做一个不那么甜的。我不是早就约好了要做给你吃吗？就当做是给你的奖励吧。可话刚说出口，领太郎就后悔了，自己这样说总感觉有些得意忘形啊。我想要，谢谢你，我很期待。看着何丽兴奋的模样，看来回头该加油特训了。很快，二人便来到了书店，在何丽选购间，领太郎也被一旁的自动笔吸引了目光。想着自己坏掉的那只，领太郎刚拿起，何丽便走了过来。看着领太郎手上的自动笔，何丽沉思了一会儿，接着便紧张地表示自己也想要一支一模一样的。而至于原因，则是因为想要与领太郎凑同款。对此，领太郎自然是没什么意见。不过买这个好吗？这就是普通的笔而已啊，这个就好，因为这个是领太郎你选的，所以这个就好。看着何丽开心的模样，虽然领太郎内心不太明白，但是只要何丽能开心就好。来到教辅区，看着两边的学习资料，说起来这还是领太郎第一次踏足这里。很快何丽便找好了自己需要的，不过比起自己，何丽倒是想知道领太郎有没有喜欢的书。这个嘛，看着何丽期待的神情，漫画区感觉真让人兴奋，是吗？领太郎一边说着，一边拿出一本新出的漫画为何丽介绍起来。虽然何丽看起来很感兴趣，但领太郎还是觉得这会不会有些孩子气。哪有，这多棒啊，能有一件自己喜欢的事情，这不是很好吗？说着，何丽也讲起了一些自己爱看的书与影视作品。而当他问起领太郎时，起初还是一些比较平常的，但直到恐怖片3个字出现，何丽的异动还是被领太郎察觉到了。何丽同学很怕恐怖片吗？毕竟真的很吓人嘛。要是看了什么恐怖的东西，晚上睡觉的时候我都会小心不要把脚放在外面。这样看着何丽的模样，一个不怎么成熟的想法自领太郎脑中浮出。那下次我们要不要一起去看电影？真的吗？我想去。
你刚才绝对是想选恐怖片吧？看来被发现了。刚刚那是什么？他是不是露出了和调皮鬼一样的表情？来到收银台，领太郎看着一旁的何丽，回想着今天的经历，自己看到了何丽许多不同的一面，见到了她的慌张与着急，知道了她不喜欢太甜的东西，也明白了她的爱好，喜欢看悬疑小说，害怕看恐怖片。从今往后，我能不能更了解他呢？在想见面的时候就能见面，哪怕事先没有任何计划，也依旧那么的令人开心。回去的路上，二人正谈论着漫画，不过很快，领太郎便想起了一件更重要的事。何丽同学，那个餐厅，众人再次齐聚一堂，看着对端坐的两人，祥平满是疑惑。时间回到书店，领太郎与何丽商量着，想要将两人交往的消息告诉给祥平与保科他们，毕竟大家都在一个圈子里，而且又都是很好的人，所以领太郎想着把这件事告诉大家，应该会好点。对此何丽自然是没问题，况且他早就和卯说过二人在交往的事了。回到餐厅，二人沉吟了一会儿，接着领太郎便直接表明了自己在与何丽交往。然而话音未落，沉默便如潮水般蔓延开来，但也只是片刻，祥平便开口了：真的吗？玉座美女也太开心了吧，那有什么办法，我确实很开心嘛，毕竟领太郎你总算是实现自己的夙愿了嘛，恭喜你啊，我看你之前打保龄球的时候看的眼珠子都要掉出来了。别当着何丽同学的面说这种奇怪的话，祥平你冷静一点，干嘛啊？你们怎么那么冷静啊？因为我们早就察觉到了，保科同学也察觉到了吗？我之前有听薰子说过了，他跟我说的时候可开心了呢。不要当着领太郎的面说这些奇怪的话。看着打闹的众人，硕成吟了一会儿，接着便将领太郎的顾虑都说了出来。毕竟你就是这种人嘛。不过说真的，我们完全不在乎这种问题，不然的话，现在又哪会有这么好的关系？反倒是你们两个不需要有太多顾虑，大家还是想要一如既往的和你们好好相处。当然前提是你们愿意，我们当然愿意。那不是很好吗？毕竟我们现在都很开心。恭喜你们，领太郎、何丽同学。好，那就来庆祝一下吧。记住，我们买东西就是想要为你们庆祝，你们老老实实等着收下就行。听着众人的讨论，领太郎，我好开心啊。时间匆匆而逝，大家也都沉浸在快乐中，而这也是毛喜欢看见的。看着一旁的薰子，他在这当中肯定不要紧，但是我们之中就只有我一个还是桔梗的，所以假如发生了什么，能够陪伴薰子的也只有我。我得加把劲啊！从小薰子就不知道保护了我多少次，甚至还为我带来了一场足以改变我价值观的美妙邂逅，所以这一次轮到我了，这次就由我来保护他。厨房，今天是领太郎特训的日子，不过相比自己的这点努力，父亲才是最需要休息的那个。虽然从表情看不太出，但总觉得他很兴奋。父亲的技术高超固然是重点之一，但更重要的还是他很享受做蛋糕的过程吧。看来我也得加油了，给何丽的蛋糕也是时候开始考虑了。思索间，于佐美却发来了信息，已经快到了吗？看着手机内的信息，虽然去年就和夏泽同班了，不过这却是第一次为他庆祝，不知道何丽与保科同学有没有空。正想着，二人却已经做出了回复。不过这时祥平却发了一条私信过来，是那个时候啊，现在离夏泽过生日还有5天，这次不光这一个，还要给何丽做一个。回想着迄今为止众人的帮助，我来做。然而领太郎刚发完，祥平下一秒便发在了群里。虽然领太郎有些紧张，可看着说的回信，看来要加把劲啊。是何丽，领太郎，我之前不是请你帮我做一个蛋糕吗？我想你可能很辛苦，所以你就优先做夏泽同学的蛋糕吧，我的就不用做了。看着何丽的信息，领太郎有些急了，但这却是何丽希望领太郎做的，因为何丽想要看到大家吃领太郎做的蛋糕时露出的开心模样，所以拜托了。看着自己发的信息，我应该有表述清楚吧？我明白了，谢谢你，为了大家能够开心，我会加油的。回到厨房，领太郎想问父亲一个问题，爸爸你能够那么努力是为什么？每天做那么多蛋糕不会很辛苦吗？这个啊，因为我喜欢做蛋糕，再就是因为我喜欢看那些顾客吃我做的蛋糕时的反应。我喜欢厨房这里，从这望去能够看到许多的光景，而只要我看到这些，无论我有多累，我都会一扫疲劳继续努力。虽然的确很辛苦，但这份辛苦对我来说却是心甘情愿。就像你给何丽做蛋糕时说的，想让人展露笑容，没有比这更好的理由了。听着父亲的阐述，再联想到何丽说的，我从来没有想过大家的期待原来是一件这样令人开心的事。为了别人而努力做什么，也会让我乐在其中。
时间过得很快，转眼便到了硕过生日的这天。卯一如既往的紧张，而何丽则是好奇领太郎先前是不是来过夏泽家。确实来过，是高一期末的时候，当时给硕添了很多麻烦。不过今天的重点是给硕过生日，因为妹妹在客厅的缘故，所以硕便打算带众人去自己房间。不过对于硕的妹妹，何丽二人却很好奇，想要去跟她打个招呼，但硕却让二人别在意。可话音未落，下一秒，硕的妹妹便出现在了众人的眼前。在与祥平几人打过招呼后，林又把目光投向了何丽二人。在同样热情的打过招呼后，硕便带着几人上楼了。听着身后众人对林的好评，硕也只得在内心暗暗吐槽。来到房间，众人先是正式的为硕表达了一番祝福，接着便拿出了自己准备的礼物。第一个是炫斗送的手表，他记得硕以前说过想要，就选了一个在校也能戴的款式。听着众人的夸赞，硕的脸红得厉害。而下一个便是祥平了，只不过当袋子滑落时，硕看着这奇怪的礼物不由沉默。众人也在沉寂片刻后忍不住憋笑起来。当时祥平还在思考买什么的时候，一眼便看中了他，为此他在结账的路上还被不少的人围观了。虽然对他是一见钟情，不过他抱起来还是很舒服的。看着祥平认真的模样，硕也试了试，看来夏泽同学很中意啊。接下来轮到何丽了，他听领太郎说硕喜欢看小说，于是就给硕买了包书皮。对此硕很满意，他之前总是在用书店送的那种薄薄的，用久了就会破，经常搞得满屋子都是。而当轮到卯时，他正因为礼物与祥平送的高度重合而紧张。递过礼物，卯祝贺着硕生日快乐，同时也为上次海边的事情表示了感谢。虽然在硕看来这没什么好谢，不过还是要谢谢你。打开礼盒，里面是满满当当的高级甜甜圈，而这也是硕最喜欢吃的。那么接下来就是领太郎做的生日蛋糕了。看着众人期待的模样，一旁的领太郎只觉得自己要紧张死了。拉开袋子，众人朝里看去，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做工精美的蛋糕，好厉害！这真的是领太郎做的吗？我下去拿盘子，我现在就想吃。来到厨房，硕刚想拉开柜门，但身后却被林猛地拽了一下。哥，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今天一定要说清楚。看着面前的林，硕不明白他到底在说什么，可林却不管那么多，一边使劲摇晃着硕，一边质问他到底是在哪里认识到那么可爱的女生的。虽然觉得林有些麻烦，但硕还是为其解释与介绍了一番，告诉了林何丽是领太郎的女朋友。说着，硕还教育了一番林，但看着林的模样，硕又有些后悔，是不是自己把话说重了？气氛凝重间，一只布鲁斯闯入了画面，而硕也借此打破了僵局。林也顺势承认了自己的过错。不过仔细想想，要是哥哥能交到女朋友的话，那天上都能下剑雨吗？说起来，你下来光拿盘子，不拿饮料上去吗？我来帮你吧。听着林的话，硕下意识选择了拒绝，可看着林的模样，硕还是答应了下来。来到房间，在与众人打过招呼后，林一眼便锁定了领太郎身前的蛋糕，好棒！回过头看着林开心的模样，硕也不由得笑了。看着众人送的礼物，林没想到哥哥居然能被那么多的人喜欢。回想着去年冬天的期末，也是祥平他们第一次来的时候，林头一次看到自己的哥哥因为朋友而笑得那么开心。而现在，各位，非常感谢你们，我哥哥之前可是超级期待今天的，谢谢你们为他庆祝。说完，不等硕再做反应，林已经开门离去。就像我说的，哥哥其实可以再自信一点，毕竟在哥哥身边有这么多人都喜欢你。不过，所有的人都比不过我。来到分蛋糕环节，硕想要将蛋糕分为7份。虽然表面上硕对林不善言辞，但他内心依旧关心着自己的妹妹。而合力关心的则是一旁的领太郎。很快蛋糕便分好了，但领太郎却没什么食欲。原来看着别人在自己面前吃自己做的蛋糕，竟然会这么紧张吗？然而伴随着一声声惊呼与赞美传出，领太郎的顾虑总算是消退了下去。看着众人，合力也拿起了叉子，挖下了一块蛋糕放入嘴中，好吃。回想着父亲那时所说的话，我现在似乎有些明白。待吃完，众人还想帮硕一起收拾，不过却被硕拒绝了。然而刚走到楼下，饮料瓶便摇晃了起来，想着也是空的，硕便不打算理会。但下一秒卯却突然从后面扶住了瓶子，下意识间硕说了句谢谢，可脑中浮出的画面却让他不自觉偏过了头。直到卯开口，他这才回过神来。池边硕清洗着碟子，脑中却浮出了上次卯说过的话。想着第一次见时的情形，硕只觉得懊悔，但一道呼声却打断了他的思绪。看着想要帮忙的卯，硕依旧选择拒绝，但卯却不愿意。怎么说，硕也是今天的寿星，不光让寿星招待，甚至还让寿星洗盘子。我才不要把事情都推给你做。话都说到这份上了，硕也不好再拒绝。水流声夹杂着二人的谈话，但很快沉默便在二人之间蔓延。我是不是在无意间做了什么对你不好的事？从送你礼物的时候，我就一直有些在意了。我本来还想，可能是我多虑了，但是我还是感觉夏泽同学，你只在和我接触的时候有些异样。假如是我做了什么不好的事，我想对你道歉。没有，
抱歉让你顾虑了。宝科同学，你什么都没有做错，只是我一看到你就会不由自主地想起你在海边对我们说过的话。你怕男生这件事，我虽然没有100%确信，但也隐隐约约地察觉到了。但是听到宝科同学你亲口说出来，我就会想到初次见面的时候我对你说过的话真的很过分，或者该说是再次确认吧。可是我们不都已经解决了吗？所以不要紧的。可话是这么说，但那一幕幕还是会不停地在硕脑中重演。所以就算是这样，我还是感到抱歉。那你在海边时对我说的话也是出自罪恶感吗？不是的，我知道。你戏弄我，谁让你那么较真？当时的我也说了那样的话，彼此了。我也知道你当时会那么说，只是为了维护朋友。虽然内心的后悔依旧存在，但多亏有你们在，我才能一点点的向前看。我现在是发自内心的感谢你们，我也希望你不要再苛责自己了。所以这个话题就到此为止吧。好了，都洗完了，我们回去吧。但老实说，听到你说那句不是的，我就心满意足了，我很开心。谢谢你，欢迎回来。你们两个也太慢了吧，干啥去了？宝科同学来帮我洗盘子了。说起来，你们几个在聊什么呢？那么开心，在聊去年文化季的事。而且说起来，我们的关系也是去年文化季才开始好起来的，而且这两位还闹出过不少矛盾。原来是这样，那你们是怎么变成好朋友的呀？我有点好奇。这个嘛，当时我们还不是一个班的。炫斗，你快点，是你跑太快了，用不着这么着急吧？现在时间还这么早，你也太起劲了。既然要办，那当然一定要把事情办成功嘛。咱们一班和二班可是要一起出摊的。不知道二班的2个执行委员都是些什么家伙？来到会议室，祥平还是一如既往的自来熟，在与众人打过招呼后，便向众人询问起执行委员是谁。而这时领太郎与硕也正好来到了会议室。见到二人，众人纷纷侧目，毕竟领太郎这个身高还是很惹眼的。不过祥平这时却已经小跑到了二人面前，打起了招呼。只不过硕对他似乎并不感冒，直接就略过了祥平。但几人日后毕竟还是需要在一起合作，因此自我介绍这个环节必然是少不了的。可轮到硕时，他的这副为难模样还是不由得令二人一僵。现在想起来，硕当时真的是很讨厌别人啊，而且表情还特别夸张。我当时被人用这个态度对待，可伤心了。那夏泽同学当时为什么闷闷不乐的呢？因为当时所有人都不想当，而我和领太郎是猜拳输了才当上的。确实等我们关系好起来了才知道，硕猜拳真的很菜。这样啊，那你们一开始关系就这么紧张，现在为什么这么好呢？最先搞好关系的其实是我和领太郎。当时我因为文化季心里有不少的烦恼，不仅有文化季的，还有班上的。看于佐美他们也总是那个调调，不知道只靠我一个人能不能把事情办妥。来到准备室，刚开门，炫斗便被眼前的一幕吓了一跳。直到看清是领太郎后，炫斗还是忍不住大声斥责了领太郎一句。而领太郎之所以会来，则是因为老师叫高一的把这里整理一下。但看着周围，原本炫斗还以为领太郎会没什么干劲，可这都已经基本收拾完了。可话又说回来，我该怎么办呢？出什么事了吗？突如其来的询问打断了炫斗的思路。虽然有些疑惑，但他还是强装淡定，笑着表示没问题。可看着领太郎那认真的模样，炫斗还是说了出来。因为班上有好几个同学跟我商量，班上有几个人好像不太喜欢文化季这种校园活动，所以有时候会跟不上那些对文化季兴致勃勃同学的节奏。他们倒是没有吵架，可是因为这个原因，有时候气氛就会很凝重。也想过解决，但人家不愿意，也不好单方面强迫。只是我觉得我虽然是执行委员，但还是觉得他们找错人商量。有吗？他们找你商量，估计是觉得你靠得住吧？毕竟之前集合与开会的时候都是你领头，我估计你平时应该也是这样，所以他们才会来找你吧。其实每个班上都有这样的人，说实话，我其实也兴致缺缺，是这样吗？不过我还是没想好怎么办。我不觉得凭我一个人就可以顾好大家。我说，这本来就不是你一个人的工作吧？再说了，我们是2个班出一个项目，一起想主意不就好了？虽然我是猜拳输了才来的，不过我好歹也是执行委员，所以这也是我的工作。还有他们2个，求一下应该也会听我们说吧。总而言之，伊田你也用不着烦恼成这样。你说的对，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谢谢你，领太郎。说真的，当时我身上的担子一下就轻了。不过看领太郎这模样，应该是完全不记得了吧？真是的，你小子也太健忘了吧！祥平说着，一把抱住领太郎的脖子，而众人看着二人打闹的模样，也不禁笑出了声。见状，卯则是询问起了何力在想什么。没什么，我只是觉得很开心。看来薰子的心情很好啊。对了，我想起了一件事，当时我们不是做的鬼屋吗？然后于佐美和夏泽你们说。连这样一个简单的问题你都不愿意回答吗？出什么事了？这个啊，因为夏泽说他之后没法留下来加班工作，然后大家都问他为什么。虽然留下来不是强制的，但他一直不说原因，大家就觉得他只是想偷懒。然后于佐美想替大家问他，然后就闹成了这样。这时有人开口了，他们当中也有人对文化既不感兴趣，不过就算是这样，他们还是留下来帮忙了。而身为执行委员的你都偷懒，不觉得有些不合适吗？可话音未落，祥平不干了，
说还什么都没说呢，真的很烦。我偷懒了又能怎样？反正你们这么多人，别管我不就行了？这么激动干嘛？我不仅干活偷懒，而且说话也难听。我不在，你们也舒心一点吧。这家伙又说这种话，哈？你说的都是什么？你干活不是从来没有偷过懒吗？我知道你这个人该做的事情都会做好的，所以你不来一定是有别的理由的。我之所以生气，是因为你根本不打算解开误会，反倒是毫不犹豫的全盘接受了别人的责备与坏印象。我不想让你被人怀疑偷懒，可是于佐美说的没错，班级项目里夏泽同学负责的工作都有好好做，只是你们没看到而已。而且我也听于佐美说过，宣传册部门的工作夏泽同学也做得很好。况且于佐美犯错的时候，夏泽虽然嘴上会抱怨，但他还是会替他收拾烂摊子。确实夏泽没有和你们说过，你们产生这样的想法也无可厚非，但是我觉得他不留下的理由绝对不是想要偷懒。夏泽，你平时是什么样，于佐美和伊田都看在眼里，班上其他同学也都一样。假如真的觉得你不在这里会更好，那也就不会问你这样的问题了。我自认为我很了解你，我也知道你不是那种家伙。你们想说的我都明白了，但抱歉，就算是这样我也不能说。OK， 我知道了，既然你都这样说了，那肯定是真的有不能说的理由。没事，等你能说出口的时候，可一定要和我说啊。话都说到这份上了，众人也都没什么意见，可说不明白，为什么正常人不应该发火的吗？我都说了那样的话了。听着硕的疑问，领太郎也适时开口了，大概是因为大家心里都明白，夏泽你刚才的回答都是真心话吧？这不挺好的吗？还是不明白？夏泽，等文化季结束，到时候你再跟大家说一下比较好，用不着你提醒，我就是这样打算的。看来是于佐美同学大显身手了啊，嘿嘿，有吗？那夏泽同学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啊？这个嘛，当时夏泽说不出口的原因，是因为被高三的学长下了封口令，因为学校会组织惊喜企划，而硕就是放学后被抓去帮忙的人。虽然后来学长因为这事都认真给夏泽道了歉，不过祥平还是跑过去抱怨了一番，而且那事结束后，夏泽还跟我们道谢了。为此，祥平还捉弄了一下硕，而我们的关系也是从那时候好起来的。现在回想起来，确实是很棒的经历。时间匆匆而逝，众人也结束了庆祝会。不过看着群里夏泽发的感谢信，果然还是缺少了点什么。要不来一起发个语音吧？恭喜你阿硕，不客气。不对啊，这样的话声音比较小的就被覆盖掉了，要不还是每个人都说一遍吧。听着三人的话，和利二人不由得将目光投向了几人。毛，你还记得吗？领太郎之前和我们在餐厅时说过的话。记得，虽然他当时是那样说，但今天听过他们的往事后，我觉得领太郎他们早就是那种关系了，只不过他没有发现而已。今天能知道这一点，我真的很开心。对了，领太郎，谢谢你做的蛋糕，虽然我的甜甜圈玩偶也不错，但还是领太郎你的最好了。你做的蛋糕真的很好吃，不用客气，毕竟我自己做的时候也很开心。回到家，领太郎刚坐下，下一秒手机便响了起来，是何丽。接起电话，二人先是互报了一声平安到家，接着何丽便迫不及待地说起了自己吃蛋糕时的感受。今天自己真的很开心，不过毕竟夏泽同学才是今天的主角，所以感觉在他生日上说也不合适。现在的话总算能说了，我都忍一天了。你听我说，领太郎，今天的蛋糕也和之前的一样好吃，但最重要的，跟多年前一样，我们静静地唱，去任何地方。来到厨房，现在是下班点，厨房只剩父亲一人。领太郎想要做一个蛋糕练手，这倒是无所谓。你今天不是去给朋友过生日了吗？结果怎么样？大家吃得很开心，我也很开心，但比起开心，我更多的应该说是感激。本来我只想大家能够开心与满足就好，但等到我真的看到大家开开心心吃蛋糕的模样时，我却感觉与其说是我让他人开心，倒不如说是大家给我带来了快乐。爸爸，你之前不是说过吗？看到客人快乐的表情，疲劳便会一扫而空，继续努力吗？我现在有点能理解了。我能这样想，一定是因为我身边有这样一群人，让我想要为他们做些什么，让他们开心，而他们也会为我所做的这些事感到开心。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值得感激的事情。楼下母亲正叠着衣服，可父亲却已然走到了他的身后。来不及多想，父亲开口了：杏子，谢谢你。领太郎刚才对我说，自己身边有人会为他所做的事情感到高兴，很值得感激。这句话真的是直戳肺腑啊！回想着小时候的领太郎与妻子所做的一切，杏子，多亏了你，领太郎已经成长为一个男子汉了。所以谢谢你，杏子，你真的很厉害啊！真是的，我哪有你说的那么厉害？这不是我的功劳，是他朋友们的功劳了。要说感谢的话，也是我们感谢他们才对。暑假即将结束，何丽与领太郎一如既往地打着电话。虽然能听出何丽已经很困了，但听着何丽的请求，完全不可能拒绝啊。不过说到兼职，领太郎还没问过何丽在做的是什么兼职呢？这个啊，我在定食屋兼职，开店的是我爸爸的朋友，所以我很受照顾，而且那家店的味道很好，我每天都
都很期待员工餐哦。听着何丽的话，看来他有点精神。回想着那次的约会，看来是时候跟他聊一下蛋糕的事情了。今天的天空很蓝，距离开学还有1周，因此这次是4人暑假的最后一次聚会。很快，几人便来到了此行的目标站点。听着站点的名字，领太郎记得何丽的家应该就在附近。不过何丽现在的话，应该在兼职吧。时间过得很快，几人也体验完了攀岩这项运动。只不过比起硕与祥平的疲惫，炫斗与领太郎却只是感觉手臂有些酸胀，但过程还是很开心的。既然已经运动完了，那接下来就该吃饭了。恰好这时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众人循声看去，远处饭店门口所站之人，赫然就是何丽。而这时何丽也发现了众人，只不过刚与领太郎对视一眼，何丽便捂着额头快速走进了饭店。可刚进店里，祥平便已经来到了店门口，并且还询问起了何丽为什么会在这里。可何丽此时已经顾不上回答了，她现在最害怕的就是被领太郎看到自己现在的这副模样。这时听到动静的美袋子阿姨也走了出来，见状何丽连忙将情况告诉给了对方。原来是这样，既然是小薰子的朋友，那就在这吃晚饭吧，阿姨送你们小菜。来到店内，众人刚坐下，何丽便为自己刚才的失礼表示了抱歉。不过众人对此并不在意，反倒是对打搅到了何丽而表示抱歉。不过说真的，领太郎在看到何丽的时候还是被吓了一跳。店里都是老顾客，何丽每次放假都会来这兼职，因此对于领太郎的事还是略有耳闻的。不过美袋子阿姨却并不想众人过多讨论，回过神看着何丽开心的模样，美袋子回想起何丽先前与自己说的，最终目光定格在了领太郎的身上。吃着饭菜，众人看着何丽在店内奔波的模样，作为男朋友的你心情如何呀？什么怎么如何？我只觉得他很努力了。看着何丽的模样，领太郎想起昨天晚上的时候，明明他是那么的疲劳，真厉害。说起来，店里一下子就满人了呢。小薰子在的时候总是这样子，毕竟她可是咱家的看板娘嘛，心地善良，工作能力又强，真羡慕她将来的恋人啊。看着几人，美袋子想起了那天何丽与自己探讨喜欢的人时，个子很高，一头金发还打了耳钉。当时美袋子第一反应便觉得对方不是什么正经人，不过何丽却是极力反驳自己与他去了许多的地方，与其相处的时候也十分开心。虽然他却是很容易被人误解，但我真的很喜欢他。看着何丽的模样，美袋子知道是自己话说重了，而何丽也坚信二人只要跟他见上一面，就一定可以理解。想到这，美袋子再次看向众人，并询问起了众人与何丽都是怎么认识的。怎么认识的吗？谈到这个话题，众人也好奇了起来。见状，领太郎也只得娓娓道来，我家是开蛋糕店的，何丽同学是我们家的常客，就不知不觉间聊起来了。这样啊？然后呢？什么然后啊？没有然后了。原来是这样啊！他有时会跟我们提起他常去的蛋糕店，那店里有一名金发的店员小哥，而且听他说那个店员是一个特别好的人呢。原来就是在说你啊？没有，我没他说的那么好。特别好的人应该是他才对，我真的受到了他很多帮助。你，美袋子阿姨，你都跟他们说了些什么？茂叔叔在叫你呢。我没说什么，不好意思啊，我就先去忙了。没事，人也越来越多了，我们会赶紧吃完把桌子让出来的。是啊，刚才都没发现呢，不过没事，你们几个不用在乎，慢慢吃，谢谢你们替我着想。回到后厨，茂叔看着相处融洽的几人，询问起那个金色头发的家伙是不是小薰子之前提起过的人。那家伙没问题吧？然而话音未落，等待他的却是一记手刀。干嘛啊？冷不丁的，你能不能不要说这些废话？他可是小薰子喜欢上的人，想都不用想，他肯定是个好孩子了。时间很快，众人在谢过店里的招待后，便打算回去了。不好意思，在你们忙的时候还来打搅你们。怎么又说这话？你是叫领太郎对吧？你刚才是不是说小薰子是很好的人来着？是的，别紧张，阿姨，我啊就是觉得你可以把话说的那么坦然，就足以说明你已经是一个足够好的人了。你果然和小薰子说的一模一样。没有。交谈间，何丽却是从后面叫住了领太郎，毕竟大家都已经出去了，还不快点跟上吗？啊，这样啊，好的。来到店外，在与众人集合后，几人便打算回去了。不过在这之前，领太郎还有话想对何丽说。我记得何丽同学你30号有空吧？我想着暑假都快结束了，可不可以在结束前再见个面？真的吗？我想见面，等我回去确定一下行程。看着何丽激动的模样，领太郎也很开心。而且那天我还有东西带给你，毕竟我都已经跟你约好了，你就期待一下吧。是之前的奖励，我不是说了不用吗？为什么？何丽还想说些什么，但身后的呼声却打断了他。而领太郎也趁着这个机会，在与何丽告别后，便与祥平几人踏上了回去的路。路上，众人讨论着自己回家要干的事。不过对于领太郎来说，他现在想做的就一件事，我要做蛋糕练手。回到店里，何丽关上店门，捂着自己发烫的脸颊，有些不知所措。不过美袋子阿姨却是走了过来，下次你和领太郎2个人一起来吃个饭吧，你们不是在交往吗？而且我在跟领太郎聊过之后，也都明白了。小薰子，你看人的眼光真的很准啊！谢谢阿姨，我回头去邀请他。夏日的末尾，今天是领太郎与何丽见面的日子。虽然内心依旧紧张，但想着以前何丽吃蛋糕时的笑容，要是这次他也能够开心就好了。来到约定的地点，这次何丽依旧来的比领太郎早。早上好，抱歉让你久等了。没事，夏日祭那次还有后面那次都是你等我，所以
这次我下定决心一定要自己先到，说不准下次也是我先到呢，这样总感觉像是在比赛一样。事不宜迟，给，这是说好的蛋糕。哇，谢谢。虽然之前电话我也问过了，真的不会辛苦你吗？不会，我做得很开心，只要何丽同学你愿意，我做多少个都可以。谢谢你。那我就先去把蛋糕放到家里去吧，毕竟我现在想要快点跟领太郎去约会嘛，我马上就回来。看着何丽离去的背影，虽然也知道这是在约会，但领太郎就是有些不好意思，而这一幕幕也都落入了远处的一道人影眼中。回去的路上，何丽回想着先前与领太郎打电话时说的事情，虽然这个蛋糕何丽当时说过不用，但对于领太郎来说，看到何丽暑假那么努力，他自己也受到了很大的鼓舞，所以这个蛋糕就当做我送给何丽的回礼了，而且这也是我主动想做的，你不用介意。想到这，何丽手中提着的袋子又不由得高了几分，心中也涌起了一股激动与开心。回到领太郎这边，何丽走之前说过只需要15分钟，但是现在都已经30分钟了，手机上发的信息也没有显示已读，是不是家里出啥事了？正想着，旁边却传来了一道陌生的声音，请问你是秀哥吗？我是。二人交谈间，何丽也跑了过来，在向领太郎表示抱歉后，光介这才记起介绍自己。而领太郎这时才知道，原来眼前的少年就是何丽的弟弟。看着眼前热情的少年，领太郎回想起上次何丽确实是提起过，不过这时何丽却觉得已经够了，想要光介赶紧回家。不过这时光介却想要邀请领太郎去家里做客，绝对不行！真是的，我都说过多少遍了不去，求你了姐，我和妈妈真的很想和秀哥一起吃个饭啊！听着二人的争论，被夹在中间的领太郎有些不知所措。不过对于何丽家里人知道他在谈恋爱这个事情，领太郎还是很好奇的。但光介他们也只是刚刚才知道，因为回去的路上看见了你们走在一起，然后我就去盘问了姐姐，之后就是我和妈妈轮番问个不停，然后就演变成了要不要来吃个饭。听到这，领太郎也总算明白了何丽为什么会回来的这么慢，所以秀哥你要不要来我们家？这个如果何丽你愿意的话，能让我到你家叨扰吗？哎，好耶成了。等一下，为什么领太郎？毕竟既然他们知道了我们在交往了，那我也想跟你家里人好好打个招呼。路上虽然嘴上是这么说，但领太郎现在紧张的超级想吐，说要去的是自己，可仔细一想，事情是真闹大了，见他家里人我该先做什么呢？思索间，领太郎的手不自觉摸向了耳钉，可现在也没时间想了。看着何丽居住的地方，不等领太郎再做感想，何丽的母亲便已经来到了面前。听着何丽母亲的问候与自我介绍，领太郎虽然因为紧张有些结巴，但总归还是介绍出了自己，并回应了对方。可看着何丽的母亲，领太郎也不知道自己接下来该怎么做才好。不过好在这时何丽的母亲开口了。来到餐桌，光介一边嚼着食物，一边询问着二人的恋爱历程。不过何丽并不想回答。这时何丽的母亲开口了，她为上次薰子过生日时领太郎所做的蛋糕表示感谢。那个蛋糕我们全家都吃了，真的很好吃。当时听薰子说是朋友给他做的时候，我看包装就知道了，那是他常去的店。问他的时候，他就说那个朋友是那家蛋糕店老板的孩子。没想到这个孩子原来是个男孩子，难怪当时我吃掉那个蛋糕后，姐姐那副表情绝望的让人难以置信。我还说是为什么呢？原来是因为那个蛋糕是他喜欢的人做的。行了，你什么都不要再说了。我之前觉得他能有你这样的朋友真的很难得，毕竟做蛋糕那么辛苦，你却愿意给他做。不过没想到的是，原来是男朋友。谢谢你，喜欢上了薰子。听着何丽母亲的话，领太郎放下了手中的筷子，接着坐直了身子，在众人疑惑的目光中，领太郎开口了，可以占用你一点时间吗？怎么了吗？拖到现在才正式向您打招呼，真的很不好意思。承蒙薰子垂青，我和他正在交往中。我就读的学校是薰子所在的桔梗学院的隔壁那所千鸟高中，我们学校的学生打扮的都很花哨，偏差值也很低，周围的人都说我们高中是底层学校，校内和桔梗的关系也很不好，所以我也知道周围的人对我并没有什么好的印象。但是我的这副外表是我自己想要打扮成这样的，所以我觉得别人对我有偏见也是正常的。可以说我放弃了和外人打交道的想法。尽管如此，薰子却不带任何偏见，把我作为一个独立的人，正是我与我接触。自从和他相遇，他给我带来了数不清的勇气与活力。我的学校问题可能会让你们产生不安，但我会尽我所能不让你们担心，我会努力把他给予我的都回报给他，希望从今往后也可以继续允许我和他交往下去。秀同学，我在。你跟人说话时总是会把自己看得很低吗？哎，虽然你说的好像别人能够了解你全都得益于他人的慧眼一样，但其实你自己不也做出了努力，才让旁人能够真正了解你吗？刚才不是聊到了蛋糕吗？那时我只知道你是薰子的朋友，至于你的性格、名字与长相我完全不知道，但我吃了你的蛋糕之后，就隐隐约约有种感觉，觉得我似乎了解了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你做的那个蛋糕就是这样充分地反映出了你这个人的人品。我并不知道你为什么会是现在这副外表，你的学校或是风评也可能和你说的并无二致，但秀同学，我所了解的你并不靠外表，而是做了那个蛋糕的人，既温柔又温暖，率直到令人心疼，在我心中你就是这样的人。
我在吃你做的蛋糕的时候，有一种特别幸福的感觉，这是你给我带来的。我想薰子也一定是这样的吧。秀同学，你刚才说你和薰子交往是承蒙他的垂青，但其实并不是，你们两个本来就是在平等的交往而已，这一点可不能忘记哦。好的，非常感谢您。从刚才开始你就很紧张吧？快吃吧。话说回来，这年头像你这样正儿八经来问候家长的可是很少见的，感觉像是结婚前见父母一样，搞得我心跳都有些激动了。说者无心，听者有意，两个的脸瞬间就红了起来。而一旁一直默默注视二人的光介，见此也不由得感慨：姐姐找到了一个好对象啊！天色渐晚，众人也来到分别前夕。原本何力还想送领太郎，不过光介却是抢先一步。对此，领太郎并没有出声制止。走在路上，虽然光介一直在说玩游戏的事，但领太郎知道光介是有话想对自己说。你今天之所以会把我请到家里来，其实就是想确认一下何丽同学的男朋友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吧？哪有，没事，我都懂谁叫我是这副模样呢。说真的，你真的很喜欢你姐姐呢？听着领太郎的话，光介虽然嘴上极力反驳，但同样作为男人，领太郎又怎么会不知道他内心的小九九？不过事实也确实有些出入，光介更多的其实是对姐姐的感谢，因为妈妈的身体很差，姐姐没和你说吗？现在的话其实还好，不过之前她住过几次院，每次妈妈住院的时候，就是姐姐在操劳家里的事，爸爸因为工作原因，经常只有晚上才能回家。当时我总是非常不安，别说帮姐姐了，我还顶撞过她。但是姐姐却总是像平时一样微笑着一如既往待我。姐姐很聪明，在家也总是在努力学习，再加上家里的事也是她在忙，明明她自己也很辛苦，却还在照顾我。当我注意到这一点的时候，我才发现自己有多丢人。所以从那之后，我就一直在努力挽回我自己的名誉了。这样啊。不过与此同时，我也这样想过，多亏了姐姐，我才能有地方抒发自己心里的情绪。那姐姐自己有没有这样的地方呢？因为我从来没有看见过姐姐在我们面前伤心落泪过，所以如果姐姐有难过的时候，你可不可以不嫌麻烦听她倾诉？那个，我今天第一次见姐姐露出那副模样，像那样一会儿紧张一会儿害羞，我都觉得不太像她了。而且白天听秀哥你跟妈妈聊过之后，我就觉得秀哥你也很重视姐姐，所以我就想秀哥能不能让她在你面前展示她脆弱的一面。抱歉，拜托你这种事我答应你。谢谢你秀哥。电车内，领太郎回想着光介的话，他没记错的话，那家医院就在自家店的附近才对。想着光介拜托的事，我能成为对他而言的那种地方吗？如果可以的话，就再好不过了。房间内，何丽正埋着头，不时地发出叹息，回想着今天的一切与领太郎说过的那句话。那时我还以为我心脏要停跳了呢。要是我跟他说，还想让他再用名字来称呼我，他会不会困扰啊？再一次的暴露是悲剧的开端，还是甜味的催化？当不解与担忧交织，这次还会与上次一样吗？言下退去，众人又到了准备文化祭的时间，而这次炫斗依旧是执行委员。虽然很累，不过好在这时祥平带来了饮料来慰问劳累的众人。喝着饮料，几人也讨论起了工作的事，毕竟周六的时候还需要做一些准备。授予祥平自是没问题，不过领太郎却有一些私事，而至于原因他不说，大家也都明白。周日是领太郎与何丽约会的时间，可是不知道为什么，自从暑假结束，我就感觉何丽同学的样子总有些怪。从刚才开始就看你一直在发呆，你还好吗？虽然何丽嘴上说着没事，但是平时打电话的时候，何丽也会像刚才那样，是因为家里出什么事了吗？思索间，何丽却问起了领太郎想吃什么。听着何丽的询问，领太郎也收起了思绪，只是没想到的是，二人居然想到一起去了。吃着美食，二人一起拍了照片，一起抽了签。虽然从见面开始就有点担心，不过看着何丽开心的模样，应该没什么问题吧。时间匆匆而逝，看着何丽抿起的嘴唇，果然还是有问题吧。一眨眼的功夫，笑容就变为了忧愁。想着那天与光介的约定，我想成为对他而言的那种人。何丽同学，暑假结束之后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情？之前通电话的时候，我就一直觉得你的样子有点奇怪，所以我想问问你是怎么了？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了，真的。如果说分手是苦痛，能跟我说说吗？抱歉，让你替我担心了，但真的不是你想的那种严肃的事情。领太郎那个时候，你为什么会叫我的名字呢？在我家的时候，为什么叫我薰子？这个吗？因为那个时候，我觉得毕竟是在你妈妈面前，我觉得用姓氏叫你很奇怪，自然而然就……那如果领太郎你没有不情愿的话，以后叫我的名字就好了。接着紧紧闭上眼，我想让你叫我薰子，可以吗？会有人代替，让我不再想念你。薰子，你们在做什么？
这群女生我有点印象，难不成？没多想就上来搭话了。可是那个人，勋子，那个人应该是千鸟的吧？看着二人几个女生已经展开了讨论。原本领太郎想着都已经离学校那么远了，应该不要紧的，结果还是大意了嘛。但这种情况又该怎么办呢？疯狂思索间，何丽开口了：“是的哦，我给你们介绍一下，他是千鸟高中的秀领太郎同学。”听着何丽的话，领太郎下意识做了个自我介绍。可是为什么你会认识千鸟的人？虽然我想应该不可能，但是你不会是和他在交往吧？我确实在和他交往，而且也是我先喜欢上他的。看着面前的这副情形，领太郎明白自己该做点什么才对。可纵使他如何说明与告知这一切都是自己的问题，迎接他的依旧是嫌弃与厌恶。原本何丽还想说些什么，可亚由美几人根本不想听。在向勋子表示自己不该向他搭话后，转身便离去。可小圆这时却转头了，在与何丽挥了挥手后，便跟上了几人的步伐。看着远去的几人，领太郎转过头，刚说出何丽同学几个字，何丽却先一步为刚才的事情表示了抱歉。看着何丽，领太郎没有再开口。夜色逐渐加深，二人走在回去的路上。虽然早有预料事情会变成这样，但还是没想到这一天居然会来得这么快，不知道会不会被传得漫天飞啊！领太郎，太好了，今天穿的是高跟鞋，我够得着了。这是干嘛？因为我看你情绪一直很低落嘛。我完全没有事哦，因为我想跟领太郎一直在一起，所以我会加油的。到这里就行了，谢谢你送我。说着，何丽转身便要离去。可，勋子，我也和你是一样的想法。如果有什么是我能做到的事情，你一定要跟我说。那就下次再跟我约会吧。在桔梗的这件事上，我什么都做不到，尽管我知道这一点，可我还是会忍不住思考。有什么是我能做的？结果到头来，我能想到的只有叫他的名字，以此表明自己的决心。除此之外，我什么都做不到。对于这样的自己，我打心底里感到恼火。回到学校，今天何丽比平时晚到了一点，想着这样的话，同学们应该都到教室了，希望他们可以抽出一点时间，让我跟他们好好聊聊。但他们真的会愿意聊吗？想到这，何丽也只得甩甩脑袋，尽量让自己冷静。来到班级，拉开教室的大门，看着一如往常与自己打招呼的众人，何丽知道应该是昨天的事情还没有被传扬出去。这时卯也走了过来，在习惯的打过招呼后，何丽也问起了卯有没有看见亚由美几人。可话音未落，几人便从卯的身后走了出来。我刚刚跟大家聊过了，所以现在才回教室。何丽明白是卯知道了事情的原委，只是还不等他进一步的询问，亚由美的道歉声却先一步来到了他的面前。对不起勋子，我们昨天的态度很不好，虽然当时的我们也很混乱，但还是为那时的所作所为表示抱歉。宝科同学刚刚告诉了我们很多事情，所以我们也想跟勋子你好好聊一聊。过一会儿可以腾出一点时间来吗？当然可以。随着上课铃声响起，众人也都回到了各自的位置。原本何丽还想问些什么，可看着卯的样子，来到凉亭，亚由美还是不能理解。虽然已经说过了很多，可为什么连宝科同学都和他们是朋友？他们学习很差，还染发打耳钉，不考虑将来整天游手好闲，尽是些不良。千鸟就是这样的一类人。我听完也和亚由美是一样的想法。而且我最不能理解的就是小卯。小卯之前最讨厌的不就是千鸟吗？虽然具体的情况我不了解，但我记得你应该很讨厌男人的吧？就像上次校门口那次一样，当初你那么较真，肯定也是因为担心勋子吧？到底为什么？你现在，况且要是被老师知道了怎么办？你们俩的成绩特别好，前途也是一片光明，勋子还是特招生，老师们都密切关注着你，班上的同学也都一定相信着你们。当然，我们也一样喜欢你们，相信你们。可是我就是会忍不住去想，要是被别人知道了怎么办？就因为千鸟，就因为和他们扯上了关系，你们两个至今为止的努力都有可能会土崩瓦解。怎么看这都不会是什么好事。我还是觉得你们不交往会比较好一点。林香，谢谢你愿意跟我说的这么明白。我知道你们是为了我们两个着想才会这么说，我真的很开心，但是我做不到，因为我最喜欢领太郎了。可是勋子，那个我也有个问题，你是在哪里认识领太郎同学的？他跟你告白的时候说了什么？话说回来，你们交往进展到哪一步了？小圆，你说什么呢？抱歉，我一直想问来着，憋了好长时间了。大家也都喜欢聊八卦嘛，难道不在意吗？不是这个问题，问题是朋友和千鸟的人有关系，难道你不会觉得不好吗？可是我本来就没觉得千鸟有怎么样嘛。你这话是什么意思？还能是什么意思？字面意思啊？怎么说呢？说不上喜欢，但也不讨厌吧。
就算老师总说千鸟那不好，这不好的，我也只是抱着听听的想法。怪不得你昨天看起来一点也不吃惊，原来是因为这样吗？是啊，比起吃惊，我更多的是兴奋，我还有好多事情想问呢。我理解不了，为什么你能这么平淡，知道自己朋友和那种人扯上关系？正常人哪有不担心的道理？什么那种人都没和人家说过一句话，我哪知道他们是哪种人？我是觉得，既然勋子和小某都已经拿定了主意，那我们也没必要插嘴吧。可他们看一眼就知道是那种既野蛮又不认真的人啊。可他们也没对我们做过什么，他们学习也不好，都是纯种的不良。学习不好就等于是不良吗？可他们是千鸟的啊。这倒是，可千杀你到现在说这么多，不全都是从外表之类的地方先入为主的印象吗？你看，就像我，虽然扎着马尾辫，戴着眼镜，看起来一副很正经的样子，可我的成绩放桔梗就是垫底的，而且照样也会在考试前不想复习，偷偷打游戏。所以说白了，第一印象这种东西根本就靠不住。归根结底，别看老师们平时动不动就叨叨千鸟，那不好，这不好的，可他们到底有没有接触过千鸟的那些人，谁又会知道呢？再说了，我现在光自己就为其中的事焦头烂额了，哪有精力去为那些我都不认识的人浪费？我对传闻一点兴趣都没有，我也没工夫去琢磨。但我很了解勋子和卯，而且他们跟那些人接触过，在此基础上说他们都是好人，那我就会觉得应该就是这样的。我就这样简单一点挺好的。而且昨天我们见到那个人的时候，我觉得他挺不错啊，虽然长得是有点吓人啊。对不起啊，勋子，没事的。我们桔梗这边平时就对对方充满了敌意，但就算是这样，他面对我们也还是很心细周到。与其说对方，不如说我们才是没有礼貌的一方，感觉都有点对不起人家。话落，三人不禁沉默。领太郎与老师的身影在脑海中交织，想着领太郎当时匆忙却又清晰的解释，这样一想，对方确实是个不错的人。那个叫领太郎的同学看着沉默的众人，小渊有些不明所以。可说实话，我已经搞不明白该怎么办了。看着几人，卯回想着自己这一路走来的历程，他们并不是什么坏人。这个结论也是我在与他们交流后才明白的。跟小袁说的一样，到头来如果自己不亲眼去看与接触，是什么都不会明白的。我有一个自作主张的提议，这件事我也没有取得他们的同意。如果不愿意，你们完全可以不用顾虑的拒绝。你们要不要跟我们的朋友见上一面呢？不，这个。再说了，这能行吗？他们不是也讨厌我们吗？我之前有问过他们，他们的回答和千杀差不多。他们说，只是因为知道我们讨厌他们，他们才刻意避开和我们接触的。他们从来都没有在意过这种问题。我刚才也说了，这只是我自作主张的决定，但我还是想解除你们对他们的误会。好啊，我想见。我超想知道勋子的男朋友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有超级多的问题想要问他，比方说他到底喜欢上了勋子身上什么地方这种问题，我也要去。我知道你们两个很坚定，所以我只能提醒你们小心，别的我也没法多说什么。但是我不想因为我自己什么都不去尝试，就这样跟勋子与保科同学关系闹得越来越僵，越来越尴尬。所以我也想见见他们，我也不想变成这样。我也一样，我们想和千鸟的人见见，能麻烦你去拜托一下吗？我知道了，我会去问问他们的。回去的路上，何力也向卯问出了内心的疑惑：领太郎是不是给你打电话了？时间回到昨天晚上，领太郎将自己与何力被桔梗人看到的事情尽数告知给了卯。听着领太郎的话，卯并没有苛责什么。依你的为人，想必你肯定没有违背只在学校远处见面这个请求。都这样了，还是被人看见，也是没有办法的事。勋子当时是什么反应？他把和我交往的事情都告诉了对方，除此之外就没说别的。对方好像也很混乱，之后就各回的家了。这样啊，我明白了。既然勋子把事情和盘托出，说明对方应该是熟人，是我们班上的吗？思索间，领太郎却是有件事想要拜托卯。如果有什么是自己能做的，希望你能告诉我。还有就是，虽然何力当时依旧挂着笑容告诉我不要紧，可我想他肯定是打算一个人解决。我不知道我现在能做什么，我不了解情况，我怕我轻举妄动反而会适得其反，所以我能想到的只有向保科同学你请教该怎么做。真的很抱歉，我这么自私，但真的，请你能帮我，拜托了。秀同学，我们之前说过的话，你这么快就忘了吗？才过去2个月而已，也太健忘了。当时你们两个交往的时候，我可是很替你们开心的，是因为勋子喜欢的人是你，我才会这样觉得。在很多事情上，我也很感激你。现在的你也是我重要的朋友，所以当初你们跟我报告的时候，我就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你不用跟我道歉，也不要觉得是自己把我牵扯进来的，我们可是朋友啊。谢谢你，保科同学。对了，秀同学，你把今天见到的人的特征跟我说一下，我会去联系那些人的。谢谢你把这件事告诉我。桔梗的事就交给我吧。回到现在，卯将昨天晚上的事悉数告知给了何力。说起来，他心里完全不存在再也不和何力见面这个选项。从当初我叫他不要和你见面开始，到现在一直是这样。而他自己也没意识到这一点对于勋子你来说究竟是多么大的救赎。
可是毛你也没必要把自己的事情也说出去啊。这个嘛，勋子，我呀，想要喜欢上你口中说喜欢的那个我也和你一样，和他们有联系。既然这样，假如我明哲保身，让你一人成为众矢之的，那我一辈子都没法喜欢上我自己。我绝对不想让自己成为会做出这种选择的人，所以我很庆幸秀同学把这件事及时的告诉给了我。看着卯侧过去的脸颊，何丽小跑着走上前来，看着卯撅起的嘴角，你是不是在闹别扭？谁叫出了这么大的事，你都不告诉我？高一的时候也这样，你这个人从小就不喜欢依靠别人。其实我都明白，我知道你不告诉我是为我着想，但是我只有看到勋子你面带笑容过的幸福，这对我而言才是最开心的事。勋子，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勋子，你想怎么做呢？我想和领太郎在一起，既然这样，那我也想帮你们在一起。可是我这个人其实还蛮顽固的，我自己也是最近才发现，所以你就死心吧，这次就由我来帮你。哎呀，难得见你掉眼泪啊。好了，我也得联系一下大家了。毛，谢谢你。不客气。是于佐美同学在群里发的信息。勋子，你看，领太郎把事情都告诉我们了，你们两个还好吗？原来是这样，情况我们都明白了，这种事情还用问吗？我们当然都会帮忙了。改变并非妥协，而是我找到了更加重要的事物。当我摘下耳饰，染回黑色的头发，我所迎接的是新的能与你一起前进的自己。餐厅，众人商讨着作战计划，可领太郎想的却是几人都穿着校服会不会有问题。听着领太郎的话，祥平却有些不爽，毕竟自己又不是在做什么坏事，为什么要这样遮遮掩掩的？见状，炫斗则为其解释，假如被人看到会有麻烦的，并不会是我们自己。不过我们也能理解你生气，可比起这个，我倒是有点没想到宝科同学居然会来找我们。而对此卯的解释是他并不想让硕几人在别人心中一直被当成坏人。话落气氛瞬间变得沉默。不过当卯再次与几人对上视线时，映入眼帘的却是三人止不住上扬的嘴角。为此祥平还调侃了卯几句，不过还是要谢谢宝科同学才对，而且领太郎也拜托了我们，所以你们真的不用在意。当时他可是一五一十的都说了出来，并请求我们如果有情况发生，我们能不能帮他。虽然到现在我都没想到能听到领太郎这么说，但当我们真的听到那话时，别提我们有多开心了。毕竟要是换做以前，这家伙只会嘴硬的说什么事也没有吗？是这样吗？为什么我感觉只要涉及到勋子的世秀同学都是这样？看来还有一些我们不知道的往事啊。要不宝科同学你说说看。听着众人的讨论，炫斗则是询问起了一旁沉默的何丽怎么了。闻言何丽只是含糊的表示没什么事，不过祥平却发现何丽刚才的回答好像领太郎的那一套。这样一说，好像确实是，毕竟这可是领太郎以前的口头禅。以前有事的时候，我们每次问他，他只会说什么事也没有。我们倒不至于想着让他全部坦白，但就是会感觉彼此之间有一道墙。虽然我们知道领太郎并非故意疏远我们，但从这一点上看，你们似乎还挺相像的。明明自己遇上了事情，却不肯依靠别人；看到别人遇到了事情，却又会马上伸出援手。这一点你们也一模一样。而这次我们真的很感谢领太郎和宝科同学。假如领太郎没有联系我们，宝科同学也不知道的这么快，说不准这件事就会在整个桔梗传得漫天飞。这样的话，何丽同学可能就会成为众矢之的了。之所以会像现在这样聚在一起，就是不想让何丽同学一个人背负重担。对，你有想道歉对吧？我们不是想让你怎么样。你想，我们之所以会一起玩，当然是因为一起玩的开心啊。假如大家当中谁遇到了开心事，那其他人不也一样开心吗？一样的。如果何丽同学你遇上了伤心事，我们也一样会觉得伤心，很简单的道理吧。所以如果你觉得依靠我们会给我们添麻烦，那你以后就不准这样想了。我们是朋友嘛。好啦，烤好了，大家快吃吧。怎么样，何丽同学好吃吗？很好吃，谢谢你们大家。我们周六要办文化季，就那天结束后再去见面，可以吗？我去问问他们。当天，当众人都已到达集合点时，领太郎却迟到了，而且电话也打不通，这倒是蛮稀奇的。这样啊，抱歉，让你们久等了。时间回到聚会结束的那天晚上，原本领太郎与祥平几人都已经上了电车，可临近发车时，领太郎却表示自己想再去送二人。不过很快毛也到了家的附近，在与勋子告别后，秀同学，勋子就拜托你了。待毛远去，领太郎却问起何丽有没有时间，他想多绕一点路。我有话想对你说。来到公园，何丽询问着领太郎想说的是什么，可看着其的背影，一股不好的预感自何丽心中升腾。放下肩包，领太郎开口了，我打算不染金发了。我打算在下次大家碰头之前把头发给染黑。我还有别的话得跟你说，你先坐到我旁边吧。不要，我不想你这样。你会这样是因为这次的事件吗？我都听毛说了。领太郎，你说你不知道自己能做些什么，但领太郎你已经帮过我太多了，所以
你没必要做到这个份上。而且这头金发对于领太郎你而言是那么的重要，这样简直就像是把他抢走了一样。我不，果然和我猜的一样，我就知道勋子你一定会这么说的。不过没想到保科同学把那些话都告诉你了，为什么你可以这样的若无其事呀？你如果是在乎你给人的印象，那就完全没必要这么做。只要和他们好好说，他们都会理解的，真的不用做到这份上。勋子，我呀，脑子里冒出这个念头的时候，没有一点的犹豫与迷茫，就连我自己都吃了一惊。明明以前周围人怎么说我都从没有改过，明明以前我是那么的依赖这头金发，然后我就开始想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然后我就明白了，这是因为我找到了比那更为重要的事物。一想到只要我改变一下形象，也许就能够保护好那些重要的人和事，我就没有任何迷茫了。还是说我不是金发你就不喜欢了？才没有这回事。回答的真快。夏日祭的时候，勋子你不是和我说过吗？当时你说你以前遇上了很多伤心事，当时我就在想，假如勋子你又遇上了什么难受的事，那我希望我可以成为那一个足够可靠的人，让你打心底里觉得可以放心在我面前吐露真心的人。勋子你听我说，迄今为止我已经无数次被你拯救了，所以请你也让我保护你吧，让我和你一起背负你身上的担子。其实今天我出门的时候比平时要晚很多，因为其实我一直都很害怕，怕得受不了。可就算是这样，我还是觉得不要紧的，因为领太郎你那时候叫了我名字。一朵连接着一朵，我独自飘落，赶走了寂寞，转身你在原地等我，也许会自卑嫉妒，我不敢奢望自己像你一样。可为什么勋子，为什么我这种人却偏偏做了你的朋友？好期待啊，见面之后该问点什么呢？路上小圆看着身后士气低迷的几人有些不解，虽然见千鸟这件事是几人主动提出要的，可真到了这时内心难免有些沉重，该说些什么呢？该用什么表情去面对对方呢？听着几人复杂的忧虑，小圆想的就简单许多，他想确认领太郎是不是比自己更喜欢勋子，顺便再看一下谈论这个话题时勋子害羞的表情。大家也一起来嘛。听着小圆的话，众人的气氛也缓和了下来，可一旁的亚由美却始终保持沉默，而发觉这一点的小圆也适时开口了。亚由，怎么了吗？没有，没什么，是吗？来到集合点，毛与何丽早早的就在此等候，可看着亚由美来到3楼咖啡厅，祥平几人早已在此等候，只不过众人的目光却都凝聚在领太郎身上。那个人特地把头发染掉了吗？看着到来的众人，炫斗邀请着几人靠墙坐，毕竟靠墙的话，我觉得应该会自在点吧。听着炫斗的话，几人下意识点头，可当祥平看来时，几人又会不由得紧张。不过在何丽与卯二人的招呼下，几人还是顺利落座。可坐下之后又该怎么办呢？这时卯提议先做一下自我介绍，可小圆这时却有话想说。领太郎同学，前阵子的事很抱歉，不光打搅到了你和勋子的约会，还用那种态度对待你们，所以真的很抱歉。好了，大家也来吧。对不起，那个你们没必要道歉的，不要紧的，我并没有介意。与其说是你们道歉，倒不如说是我该谢谢你们，在这种关系下，你们却依然愿意抽出时间来和我们见面。那啥，我能插句嘴吗？那边的，抱歉我不知道你们叫什么，但是之前是你们两个在千鸟门口的时候把何丽同学带走的吧？我听保科同学说了，当时我火气上头，所以很大声的说了许多粗鲁的话，所以一直很想对你们道个歉，抱歉哈，让你们害怕了。请问一下为什么？你难道不生气吗？我们当初撞了你，还甩了你的手，这个啊，怎么说呢？如果你的朋友被不良识的家伙缠上，会着急也很正常吧。再说了，我也知道你们本来就讨厌我们，所以我真的没有在意了，也没打算说让你们道歉之类的。今天咱们就好好相处吧。对了，我叫于佐美。这样，那就这样顺着一个个自我介绍下去吧。看着逐渐活跃起来的气氛，看来我们是没机会登场了。看着与小圆畅聊起来的祥平、领太郎三人，内心暗暗赞叹不愧是祥平，而听着走神的千沙，内心也不由感慨，以至于他伸手去拿起饮料时，杯子竟然不慎向外倒去，但好在炫斗眼疾手快，才没让饮料全部洒出来。没事吧？有没有洒到你身上？那个，对不起，用这个吧。看着面前的手帕，炫斗并没有立马接过，而是看向了对面的千沙，而被这样看着的千沙，整个人又不禁紧张了起来。谢谢你，我会用的。接过手帕，气氛也回到了先前，而一旁的亚由美也将一切看在眼中，想着领太郎与于佐美的话，亚由美不禁咬紧了牙关。这时众人也讨论起了考试的事情，桔梗这边小圆依旧不会，
千鸟这边则是祥平惯例拜托硕，只是听着硕能教人这件事，林香二人只是笑笑。祥平知道几人是不相信硕的水平，但硕可是连宝克与薰子都能教的人，就学习这一点，桔梗的题在硕面前也是小菜一碟。话落，亚由美的瞳孔骤然一缩，想着自己的成绩与众人讨论的话，亚由美渐渐地低下了头。看着这一幕，领太郎刚想询问亚由美怎么了，可等待他的却是一声质问：为什么？为什么你们就不能像传闻中千鸟的人一样呢？不知不觉间，我似乎已经习惯了对脚下的裂隙视而不见，仿佛它从来都不存在。也许从那一天开始，就一直是如此吧。今天是会面的日子，亚由躺在床上，没有一点想去的心思。可毕竟自己已经答应了，这个点也是时候出门了。看向书桌凌乱的习题资料，不禁让其思索起考试的事情。要是这次考试成绩又下滑了，该怎么办呢？算了，现在也不是想这些的时候。走出家门，来到街上，亚由的步伐显得有些沉重。想要道歉是真的，可不想去也是真的。只是在这个想法出来的时候，亚由还是在内心坚定了自己的想法，自己一定要好好道个歉，一定不要再像以前那样。然而来到咖啡厅，看着领太郎染黑的头发，听着炫斗关切的话语，亚由明白领太郎是为了薰子，炫斗则是在为他们考虑。虽然是3楼被人看到的概率不大，但被深的话，那就彻底杜绝了被人从外面看到的可能。来到座位，如果说以上2人的行为只是让他萌生出他们都是好人的想法，那么接下来祥平、领太郎与小圆、千沙他们之间的对话，则是让这个想法彻底肯定了下来。亚由从没想过领太郎等人居然能说出这种话，并且就连林香他们看起来都那么愉快，自己却连道歉都没说出口。看着众人，亚由的内心几近崩溃。在被迫意识到自己有多么的不堪，多么的一无是处后，硕的聪明成了击碎他的最后一道弧线。亚由很努力，曾经他也请宝克与薰子为他辅导过课，就算如此，他的成绩却始终都在下滑。我以前一直觉得，只要我还没沦落到窗帘另一头的地步，应该就不要紧。可现在呢？明明你们都是千鸟的，却这么温柔；明明你们都是千鸟的，学习却这么好，你们为什么就不能像传闻中千鸟的人一样呢？虽然亚由明白自己不能说这些话，可现在的他完全就控制不住自己。话音落下，寂静如潮水盖过先前的气氛。看来我这个人还真是一无是处啊！完了，这下全都完了。抱歉，我先回去了。看着亚由将要离去，和厉出声想要挽留，但换来的却是亚由的承诺：我会将这的一切都守口如瓶的，包括薰子与秀同学交往的事，我绝对不会告诉任何人。对不起。糟透了，真的是糟透了，全都被我搞砸了。薰子和宝科同学的感情全都被我糟蹋了，真是事事不顺。我受够了，我根本就做不到像他们一样，让我变得像他们一样，对我而言太难了。泽度同学，太好了，找到你了。为什么他会在这里？他一个人过来干嘛？明明刚才我才说了那种话，怎么办？我该怎么办啊？是我拜托大家让我自己来找你的，因为我想跟泽度同学道个歉。你说我们和外界对千鸟的评价完全不一样，我不知道是什么让你有了这种想法，可我清楚的明白一件事，你来这里是为了顾及薰子与我，可让你觉得难受是不争的事实，因此我很抱歉，但薰子他们也很担心你，所以你能不要再说了？你没必要道歉，你什么都没做错，有错的应该是我才对，所以这跟你没有关系，你没必要在乎。走了。可是我做不到，我不能把你一人丢在这里。泽度同学，薰子将你视为重要的人，所以叫我把你丢下不管，我做不到。就是这样，你就是这样。你的头发是为了薰子染的吧？你真的很好，和你相比我真的很差劲，不是那样的，就是这样。我家里的人很优秀，他们什么都能做到，我明明该和他们一样，可从小到大我从来没有做好过一件事。你知道我有多讨厌自己吗？你知道我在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时候想的是什么吗？我在想，起码我不会像对面的那群人一样，每次我这样想我都会好很多。我贬低你们只不过是想让我自己好受一点。我其实今天一直很怕和你们见面，我怕薰子与宝科说的是真的，我怕外界对你们的评价是错的，我很怕。可结果呢？你们所表现的却毋庸置疑，你们温柔、热心，并且更重要的是，当中甚至有比我们还聪明的人。说实话，我其实挺可笑的，我无法接受这一切就算了，居然还把问题全都怪在了你们头上。我不仅把气氛搞得一团糟，还很懦弱差劲，惹人讨厌。我这么说，你应该懂了吧？完全不懂。泽度同学，你说你自己很差劲，可我完全没有这样想过。薰子告诉我说，第一个同意和我们见一面的人就是你。我说过的，我知道桔梗讨厌千鸟，
可纵使如此，你还是答应了见面的提议。我明白你不想见面，可你还是来了。而你来的原因是因为薰子与宝科是你重要的朋友，对吗？我把头发染黑是因为我觉得这样起码能维护薰子的名声，哪怕只有一点作用。你刚才说我人很好，那为了朋友把自己情绪咽下去的你，又怎么可能会是差劲的人？你今天的赴约与我把头发染黑又有什么区别？亚游，薰子看着气喘吁吁的何丽，亚由美的眼神不禁想要闪躲，但这时何丽却大步朝他走了过来。见状，亚由美本能的想要道歉，可话到嘴边，迎接他的却是一个紧促的拥抱。真是的，突然一个人跑出去吓坏我了，天都黑了，你一个人多危险啊！还好找到你了。亚由，对不起，你今天明明是为了我们来的，我明明白天的时候就注意到了你的模样不太对，却还是让你这么难过，还害得你道歉，对不起。听着薰子的话，亚由的脑中不禁浮出先前与领太郎交谈时的场景，在将手放在薰子肩膀后，亚由一把将其推了开来。薰子，抱歉，你不需要跟我说这些话，刚才秀同学也说了差不多的话，你们真的好像呀。秀同学，我也不认为我有你说的这么好，明明所有的错都在我，却让你们跑这么远来追我，你们人到底要好到哪种程度啊？我完全不觉得我能变得像你们一样。薰子，你知道吗？我其实一直都很嫉妒你。你高中是被桔梗特招入学，考试也回回都是第一，处处都给人一种完美的感觉，而我却宛如普通之中的透明一样。我一直觉得这很不公平。可直到那天，当我早早的来到班级时，打开门看见的却是在努力的你。我在门外注视着你的疲惫，注视着你的努力。你是那样的优秀，那一刻我的所有妒忌都成了笑话。你在不为人知的地方默默努力，这副模样是多么的耀眼。我那时真的好想像薰子你那样。薰子，对不起，明明你们没有做错任何事情，我却逼得你们在这给我道歉，我全都搞砸了，把聚会也搅黄了。明明我是这么差劲的人，结果我这种人还当了你的朋友，对不起。看着哭泣的亚由美，领太郎的内心五味杂陈，一时间也不知道该作何行为。但这时薰子开口了，亚由，你其实今天并不想来赴约对吧？我想你早上起来的第一个念头就是不想来，然后明明已经走在路上了，内心却在打退堂鼓。我没有说错吧？为什么你会知道？因为我也跟亚由美一样呀。亚由，你还记得高一的时候吗？当时的我们还不是朋友。其实那时候我每天都非常不想去上学，我每天都逼着自己，要是那时候没有卯培在我身边，我都不知道自己能不能坚持下来。不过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我就再也没有过这种想法了。这都是多亏了你啊！思绪飘转，时间回到何丽第一次与班上同学说话的时候，而那个人正是亚由美。第一次的自我介绍，第一次的被人邀请，第一次与大家联系在了一起。自从那次之后，我才觉得上学原来是一件开心的事情。亚由，你听我说，你总是那么的活泼开朗，总是带着大家往前走，我喜欢那样温柔的你。谢谢你愿意跟我做朋友。而你，亚由，你从那时候起就是我一直憧憬的对象。说什么呢？别闹了，这样我会弄湿你的衣服的。薰子，想要对你说的不敢说的爱，你们过去吧，不用管我们，谢谢你们。亚由，大家怎么？秀同学，谢谢你了。没什么。看着面前相拥的众人，领太郎不禁露出一抹微笑。可自己又该去哪里呢？踌躇间，祥平几人却是从身后探出了脑袋。抱歉亚由，我们在墙后偷听了你们的对话。我其实也没有觉得自己是个多好的人，我以前的想法也和你的一样，在与千鸟的同学接触后就愈发讨厌自己。我曾经不知想过多少次自己配吗？所以当我听到你和我一样时，我很惊讶。在我眼里，你不仅帮助了薰子，还把我们大家都联系到了一起。你真的很好，多亏了你的温柔与勇敢，我现在才有机会在这里与大家站在一起。对啊，亚由，把我们聚在一起的不就是亚由你吗？今天见面的事也是这样，你真的很棒，也帮助了我们很多。我们也有过很多次希望自己可以变得像亚由你一样。对啊，而且要说亚由的优点的话，我也能说出一大堆呢。毕竟我们都是从初中起就是朋友了。怎么样，要听我说吗？亚由，你刚才说你不觉得自己能变成像薰子他们一样的好人，可是亚由，对于我们而言，你早已是我们心中很好的一个人了。如果不是这样，大家又怎么会这么喜欢亚由呢？当然我也一样。看着开心的众人，薰子的内心是无法言说的快乐，喜极而泣下，眼角的泪珠不禁滑落。见状，众人先是一惊，接着便纷纷围了过来。在得知薰子是因为太过开心而流泪后，众人这才松了口气。说起来，这还是我头一次见薰子掉眼泪，我也是会哭的啦。最近我变得有点容易哭了。我们其实都是一样的亚由，对吧？
谢谢你。对了，秀同学他们呢？街道，几人一边走在回去的路上，一边为刚才的事情感叹。虽然走之前给他们发了信息，但这样真的没问题吗？继续待在那里也不妥吧？这样看的话，我们就好像偷听犯一样。不过当初的那次偷听可是天衣无缝啊。话说回来，领太郎你刚才无措的模样真的超级好笑，早知道就多看一会儿了。不过到头来我们也没帮上什么，算了，别想那么多了。等他们什么时候有事了，我们再帮他们不就好了？说的也是，但我有一件事没想明白，泽度同学跑出去之前的话到底是什么意思啊？我想他会这么说，可能是因为在与别人的交谈中认清了自己吧。在这种时候，我大概猜的是这样，至于到底是不是就不清楚了。终于追上你们了，秀同学，你们怎么自己先走了？因为看起来我们留在那里挺多余的，所以就想着先走会不会好一点。我还以为你们一定会留在那里等我们呢，是我自作多情了吗？真是心直口快啊！交谈间，薰子这时却打来了电话，听着领太郎与和利的对话，剩下的4人不禁面面相觑。在等待片刻后，几人又再一次聚在了一起。这时祥平也问起了几人还有什么话要说吗？听到这话，在众人与小圆眼神的鼓励下，亚由走到了几人的面前。可刚说出4个字，两人的肚子便一起传出了一道响亮的咕声，霎时间红晕便覆满了2人的双颊，居然能同时叫吗？看着这一幕，祥平忍不住笑出了声。不过也6点了，确实是该吃饭了，但是我们一起吃的话不太好吧？我想去，只要大家没意见，我想跟大家一起去。我也想，千沙和林香呢？可以，我们也一样。既然这样，那就恭敬不如从命吧。在某一瞬间，不经意的话语与行为成了对方心中的利刺。如果可以，我希望我能回到那天，找到自己，然后狠狠地痛扁他一顿。来到餐厅，看着小圆他们惊喜的模样，听着卯2人点菜时的探讨，祥平他们第一次感受到了什么叫做影视剧内体验生活的大小姐，略显笨拙却又不失风度。不过一旁的亚由却是有些局促，毕竟他的话还是没有说出口。而这时何丽却朝他看了过来，在经过简单的对视后，何丽露出了一抹肯定的微笑。看着何丽，亚由的内心不由感慨，自己的一切都被薰子看透了呢。看着众人，亚由刚说出2个字，祥平便察觉到了他的意图，在表明几人真的没有为先前的事情在意后，亚由却还是想要把话说完。面对着众人，亚由第一次觉得，原来面对面道歉这种事，居然是这样一件可怕又需要勇气的事。对于今天，我为我的态度还有偏见表示抱歉。听着亚由的话，众人先是沉寂了一会儿，接着祥平便再次表示几人真的没有在意，况且当时我们在墙后偷听了那么多要道歉的话，也是我们道歉才对。以前对桔梗的印象就是你们非常聪明，可后来我发现，其实你们也和我们一样，会有各种各样的问题与烦恼。但是硕说他懂你的感受来着，是这样吗？夏泽同学看着众人投来的目光，夏泽有些无奈。其实我最先填报的学校并不是千鸟，是最后我才改的。这样啊，那你为什么会改呢？上初中的时候，我有一个同班同学，原本我们报的是同一个学校，但是后来我们吵了一架，关系变差了，就分开了。就因为这种事吗？你们这么想我也理解。说实话，我从以前开始学习成绩就非常好，但我上的中学就只是普通的公立学校，我经常被老师在班级夸有多聪明，要多向我学习之类的。那这样不应该感到开心吗？大家应该会觉得你很厉害吧？没这回事，就因为这样，同年纪的同学总是会用异样的眼光看待我。每次考试我都会被捧上天，平时上课也总是被点名回答问题，那样反复说的话听多了感到厌烦，也是理所当然的。我自己倒是觉得没什么关系，我不怎么爱说话，也不怎么与人打交道。对于老师，我只觉得无聊，被拿来做比较多了，也就习惯了。但是怎么说呢，我的内心却有些愤怒，可能听起来有些刺耳，但在我看来，擅长学习这件事，可能别人觉得很厉害，我却觉得这很普通。被吹捧，被当成特殊对待，这根本就不是我想要的。我觉得这样很恶心。我又没有要求他们怎么样，他们却一个劲地排斥我，我搞不懂他们到底在想什么。明明是他们自己把我的普通变得特殊，当时的我就是这样想的。我现在这样别扭的性格，有一部分是这个原因，而且那时因为我总摆出一副臭脸，所以我还树了不少敌。但是当时却有那么一个人跨过了那道界限。倘若我再次回到那天，就算狠揍自己一顿，我也要拦住自己。那时愚蠢幼稚的我，竟毫不自觉地伤害到了他。初3的那年，重新分配了班级，我和他分到了同一个班。当时的我并不认识他，我只觉得他很怪，上来就要和我比拼这次的期中成绩。后来我才知道，在这2年中，所有的考试我都夺得了第1，而他一直都是那个第2。连央是一个学习狂，只要有空他就一直坐在桌前疯狂学习，上课总是有任务般的回答问题，下课也经常教其他同学。我和他报的志愿学校是重合的，因此这让原本就令他注意的我变得更加惹他关注。虽然他是个麻烦的人，我们也算不上是朋友，但他却从没抬高或在我面前显露拘谨。他的目的很纯粹，就是想要赢过我。
和他相处的时候，我感觉很轻松，没有像其他人一样的界限。可那一天，因为忘记戴耳机的缘故，我回到了班上，当时他也在，他依旧在学习。我没有多问什么，只是在走过的时候，恰好有东西掉了下来了，是成绩单。看着成绩单，硕发出了疑惑，毕竟这还是连央第一次考这么差。但连央并不想多说什么，看着侧过头的连央，硕想着安慰其，并让其适当休息一下，但连央却觉得没必要，并且他也不认为硕能懂他。听着连央的话，硕有些不明所以。虽然我完全无法理解，但既然你这么喜欢学习，那就再努力一点吧。是啊，我真的好喜欢学习啊。我估计你从来没有努力过吧，毕竟你根本不用努力就能合格。而我明明都已经那么努力了，却还是事事不顺。我真羡慕你啊，对你这个天才来说，一辈子都不会有这种经历吧？天才怎么可能理解普通人的心情？听着连央的话，硕只觉得一切都是那么的虚伪。也对，我怎么可能会知道呢？后来我们没有再说过话，我回到了以前的日常，而他则是一如既往的只会学习。可有一次我在楼梯间时，却偶然听到了他的过往。连央从小就被母亲与老师给予了厚望，原来成绩一直不错的他，却因为考试失利而来到了这里。从小就被人觉得是个天才，结果到这里却一直被人压一头，不甘是正常的。可这和我又有什么关系？真令人恶心。回去的路上，硕的脑中只感觉乱糟糟的。他明白连央的心中肯定也将自己当成异类。可即使这样，在两人相处的过程中，硕却从没觉得二人之间有过界限。承载着各种各样的事物，到现在他到底是怀揣着什么样的想法和我相处呢？我从未了解过他，那些话我本不该说出口。他的努力我一直都看在眼中，他知道我的特殊，却从没放弃过努力。与他相比，从没努力过的我根本没资格去说他。我明明一直都很讨厌被特别对待，结果自己却无意的自傲于特别的身份。面对那个想和我平等相处的人，是我自己划清了界限。这样的我跟我讨厌的那些家伙根本没什么不同的。他是那么的努力，而我又怎么能再这样去伤害他？后来我路过了千鸟，偶然间我看到了校内的人，有老师也有学生，有打扮得很花哨的，也有看起来很认真的。在我看来，这些本该划清界限的人，他们看起来却很开心。因此我想，如果是在这里的话，或许我也可以。话落，气氛变得有些沉重。不过祥平却在这时提醒硕该吃肉啊。虽然祥平这样总是会让硕有些烦恼，但也正是得益于祥平如此，硕现在才能这样与人相处。说起来，硕你经历还真是丰富啊。不过你也别再自责了，毕竟对我们来说，你可是一个超棒的人，不仅绞尽脑汁的教我们这群笨蛋学习，还对领太郎的事非常上心。对了，你还教导过保科同学来着。听着众人的话，硕的思绪不禁再次被拉入初中时期。但是现在，对于那些不与我划清界限并接纳我的人，我想要坦诚相待。原来你是这样想的啊？那你高一的时候还是那种态度？人是没有那么容易改变的啦。况且每一次我都有在反省，就像宇佐美你一样，就算每次都想着这一次一定要做好，但却还是会反复犯错。没事的，毕竟大家都明白。而且正是这样的硕一次又一次的帮助了我们。朋友之间就应该是互相鼓励与扶持的嘛。听着炫斗的话，或许无论是我亦或是谁，在这里的话都能变得像他们一样吧。想到这，硕将目光投向了亚由。说了这么多，所谓理解对方心情，应该就是这样的意思吧。那种在了解了对方后对自己产生厌恶的感觉。泽度同学，你是那种能自然的把合力同学与大家一起联系在一起的人。对于这种事，我完全做不好，所以我很尊重你。听着硕的话，亚由的内心不由赞叹，真厉害啊！直面过去，接受并治愈他，这样的事我也能做到吗？桔梗和千鸟这样的搭配还挺有趣的。天色渐晚，众人一起走在去车站的路上。不过小圆这时却说起了文化祭的事，他真的很想去看看，但在祥平他们看来还是算了。桔梗对千鸟抱有的印象其实并非空穴来风，虽然也有女生，但是来的更多的还是些不良学长之类的，因此治安比起平时还差点。对千鸟有防备不是一件坏事，但如果真的遇到了什么问题，就来找我们，保证现场处理。看着炫斗的表情，领太郎几人都知道是什么意思。不过合力脑子里现在却只想着文化祭有女生的事。不知不觉间，众人已然来到了车站。在与合力他们道别后，领太郎几人也准备上车了。听着列车的播报，亚由再次向领太郎等人表示了感谢。今天真的很谢谢你们，改日再见了。离别了踩着的刻骨铭心。回去的路上，亚由回想着今天的一切，一直以来我都觉得自己是一个毫无用处的人，但在今天，在我即将崩塌之时，我在我憧憬的人们那里了解到了一个我从未了解过的自己。他们告诉我，我并非是一个一无是处的人，我和他们是一样的，我也是他们所憧憬的人。
正因如此，那些在我脚下蔓延的裂缝才会不留痕迹地被填满。现在我的心中有的只有幸福与感激。我明白，倘若我继续如现在这般，那我脚下必定会再次布满裂缝，再次变为那个可悲的自己。所以，为了不再回到以前，我会将今天的一切都铭记于心。那时的温暖，我永远都不会忘记。我绝对不会成为忘记他们付出的人，我一定要成为那个他们口中的人。如果可以，我也想要成为那个能够帮助他们的人。据说相爱的人能够闻到对方身上独有的味道，你有闻到过吗？当我来到他的家，走入他的房间，嗅探着他的气味，我心中能感觉到的只有安心。期中与文化季的事情已然结束，凛太郎与何丽也总算迎来了久违的约会时间。吃着松饼，原本何丽还想着来这种可爱的店，凛太郎会不会不喜欢？但对于凛太郎来说，只要是和薰子一起，去哪里都可以。虽然确实有点害羞，不过凛太郎还是很喜欢去体验各种不同风格的店面的。特别是在开始做蛋糕后，凛太郎也常常在看关于料理与甜点相关的东西，那就太好了。好久都没像现在这样和凛太郎待在一起了，真的超级开心。听着何丽的话，虽然这样确实很开心，不过凛太郎还是觉得要注意一点，不要再像上次一样被发现才行。可对于这一点，何丽却觉得并不需要太过介意。之前他同亚由他们聊过，他们之所以会在那里，是因为他们原本就计划好了要去那里玩。而且在听了大家的话后，何丽想要尽量去自己想去的地方。但话又说回来，每次都是何丽提出去哪里，因此何丽想要凛太郎决定下次去哪里约会，但凛太郎一直想的都是陪何丽一起去他想去的地方，因此他本能的想要拒绝。可看着何丽哀求的神情，完全没有拒绝的理由啊。但是该去哪里呢？看着沉思的凛太郎，何丽在咽下口中的食物后，问出了一个内心一直想问的问题。那个凛太郎，我能问一下你们文化季的事情吗？那个文化季果然会有女孩子来吗？女孩子？我确实是有看见女生来，而且好多都与硕搭讪过。那有女生来找凛太郎你吗？有啊。不过就问了一下洗手间，就被我的模样吓跑了。凛太郎自顾自地说着，何丽却是什么都没听见。现在的他满脑子都是凛太郎刚才的回答。原本他一直觉得凛太郎是在男子高中，所以内心总会无意识的安心，完全没有想过还有别的女生之类的事情。难道是因为我的心太狭隘了吗？看着一旁的薰子，凛太郎明白他是有什么心事，可先前那么开心，现在却这样心事重重，到底是为什么呢？思索间，何丽却是再次开口：“那个找你说话的女孩子长什么样子？”突如其来的询问令凛太郎一呆，长什么样子呢？完全不记得了。薰子，你是不是误会了？那个女生只是问路的而已。我想你应该没有听清我后半段说的吧？凛太郎一边笑着，一边为其解释。听到这话，何丽先是愣了一瞬，接着小脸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红了起来。看着侧过去的何丽，凛太郎喝了口手中的咖啡，接着便说出了自己的心里话：“我啊，最喜欢的人只有薰子你一个。”话落，凛太郎不自觉地转过头，但红透的耳朵却将他的内心暴露无遗。见状，何丽轻嗯了一声，接着二人便没有再说话。时间一点一滴的流逝，转眼便到了二人分别的时刻。虽然因为刚才的话让凛太郎有些害羞，不过他还是想将何丽送到车站。看着凛太郎起身的背影，何丽叫住了凛太郎。在凛太郎疑惑的目光中，下一秒何丽便握住了其的右手，二人的身形逐渐靠近，五指也渐渐重合，感受着手心传来的温度。迟钝的凛太郎将目光看向了一旁温柔的何丽。此刻的二人无需多言，需要做的只有一件事：握紧对方的手，一直走下去就好。来到车站，凛太郎再次确认了一遍下次去的地方是不是由自己选。在得到肯定的答复以及何丽那兴奋的目光后，凛太郎说出了自己的决定。说是去的话有些不妥，我想要你来我家。去凛太郎的家？我父母问我为什么把头发染黑的时候，我告诉了他们我在和薰子你交往的这件事，然后我父母说想要见见你，所以我想如果你周末有空的话，希望你能来我家，不是作为客人，而是作为我交往的对象。回到家，何丽看着手机内的信息，虽然已经确定好了要去的时间，但现在还有一个更为棘手的问题：周日的话，我该穿什么样的衣服去呢？夜晚，卯一边喝着咖啡，一边看着手机内何丽慌张又匆忙的身影，有些无奈。过去的半小时里，何丽一直在试衣服。虽然在卯看来，何丽穿哪一套都非常好看，但是何丽就是会觉得哪一套都差点。不过像这样慌张的薰子还真是少见。以前陪你挑约会时穿的衣服的时候，你一直都是非常开心的模样。听着卯的话，何丽也说出了自己的想法。
去见家长的话，果然还是和平时不一样。虽然以前就和秀同学的母亲关系不错，但我还是很在意他们对我的看法。我想给领太郎的家人留下好印象，或者说想被他们认可我这个女友吧。听着何丽的阐述，毛感觉何丽与以前相比，能够更加自然地流露出自己的情感了。没事的，勋子，像平常一样就好，不用太紧张。那天你一定可以的。车站，领太郎回想着上次与何丽说这件事时，何丽紧张的神情，也能理解。毕竟上次自己去的时候就非常的紧张，不过好在那时有勋子一直陪在我的身边，我才能够安心一点。这次的话，我陪着他一起，他会不会稍微安心点呢？思索间，一声呼喊却将领太郎拉回了现实。在打过招呼后，领太郎看着面前的何丽，不禁失神。看着何丽兴奋的模样，领太郎不禁称赞何丽居然一点都不紧张。但其实何丽超级紧张，只是她怕表现得太过明显的话会令别人担心。不过一想到领太郎会陪我一起去，我就会感到很安心。回到家，母亲满脸笑容地欢迎着何丽。对于她的到来，母亲的脸上是藏不住的欣喜。在打过招呼、递过礼品后，何丽便直接说出了自己在与领太郎交往的事。听着何丽的话，母亲只是面带微笑地看着，接着便让其不要那么紧张。看着面前的一幕，以前母亲与勋子关系融洽的时候，领太郎还没觉得什么，但现在看的话，总觉得内心安稳不少。吃着午餐，母亲也问出了自己内心的一个问题：何丽，你喜欢领太郎什么地方呢？话落还不等何丽回答，领太郎却先开口了。毕竟何丽是第一次来家里，怎么能问这种问题？听着一旁领太郎的话，何丽的目光不禁朝他看去。而这时，母亲也为刚才问的问题表示了抱歉。不过何丽却并不这样觉得，毕竟她也有很多话想说。看着面前的二人，母亲又想起了领太郎头发的事情。原本她当时就是好奇而已，但没想到的是，领太郎竟然将二人一起交往的事说了出来。说起来，当时还真是吓了我们一跳。不过我真的很开心，真的。对了，何丽，还吃得下吗？领太郎的父亲还做了一个蛋糕给你吃哦。听着二人的对话，领太郎主动地表示自己去拿，而留下来的何丽与母亲则打算一起去拿盘子。来到厨房，何丽看着领太郎母亲的侧脸，不禁回想起领太郎先前与众人说自己头发时的情形。思索间，一道呼声却打断了何丽的思绪。何丽同学，刚才的事你能回答一下我吗？毕竟如果领太郎在的话，他肯定会害羞的不行，难得只有我们两个独处。关于领太郎，何丽你到底喜欢他什么呢？虽然这样问不太妥，但作为母亲，我真的很感兴趣。这个嘛，何丽沉吟了一会儿，接着便一口气说出了一堆领太郎的优点。不过相比于这些，我最喜欢的还是他那对谁都诚实又温柔的样子。我喜欢的领太郎，他让我的感受一直都是这样。我相信无论是过去还是将来，他都会是如此温柔的人，而我正是被这样的他拯救了。这样啊。听着何丽的话，母亲的思绪不禁回到领太郎染头发的那天。面对父母的询问，领太郎表示自己把头发染回来是为了勋子。看着领太郎羞涩的模样，当时为了抑制涌上心头的情感，母亲拼命的忍耐。这一路走来，母亲见证了领太郎被迫放弃了太多太多。曾经那个犹豫不安的孩子，现在竟然能用这样的表情轻易地说出这种话。或许何丽自己都不清楚自己有多厉害，母亲其实一直都明白何丽是个非常优秀的人，因此母亲才想知道这样一个优秀的女孩到底喜欢自己的儿子什么地方。那个，我其实也有个问题想问阿姨，之前来做客的时候我就想问来着，阿姨，你的头发是为了领太郎才染成这样的吧？其实我今天明白了一件事，领太郎之所以能够这样的温柔，是因为他一直以来都生活在这样的环境中，他拯救了我，我能有今天也都是因为有领太郎与秀阿姨。所以今天我无论如何都想对你们说，我真的非常感谢你们。听着何丽的话，母亲心中是无法言说的感情。领太郎其实也说过类似的话，那天染完头发的时候，面对父母，其实领太郎一直都明白母亲染头发是为了自己。谢谢你，老妈。你们在那干嘛？看着突然到来的领太郎，何丽显得有些慌张，但是母亲却是一把搂住了何丽。这是我与勋子之间的秘密，你就不用知道了。听着母亲的称呼，何丽有些惊讶，我可以这样称呼你吗？我也想要你称呼我的名字。我会的，杏子阿姨。好啦，我们来吃蛋糕吧。看着面前精美的蛋糕，何丽不禁赞叹，我真的可以吃吗？当然可以，这可是新品。听到这话，领太郎啊了一声，但看着母亲的手势，领太郎也没再多说什么，拿起叉子挖下一块蛋糕放入嘴中，细细品味，很好吃，也很温暖。看着何丽，领太郎也将蛋糕放入了嘴中，真厉害，真的超级好吃。看着面前的二人，要是孩子他爸也在就好了，错过了儿子这么幸福的画面，真是可惜。
既然这样，作为替代，就跟你好好讲讲今天的事吧，讲讲我是如何从2个相似的人那里收到一束花朵的。吃过蛋糕，领太郎刚洗完盘子，母亲便让其带着和力在家转转。原本领太郎还想着去哪里转，但和力心中却早已有了打算。来到房间，和力不免开始四处张望，而在后面看着这一幕的领太郎自然是十分紧张。还好自己平时就有收拾房间的习惯，但是上次复习后好像还没收拾过桌子来着。正想着，和力也走到了桌子面前。你之前在学习吗？对啊，我在复盘之前的期中考试。抱歉啊，和力同学去接你的时候忘记收拾了。你叫我和力同学啊？不对，是勋子。以前的叫法还真让人怀念。谈论间，和力却被桌上的东西吸引了目光。看着桌上的圆珠笔，和力记得这是上次2人一起去书店时买的。原来这就是领太郎一直生活的地方吗？看着四周，和力的心中泛起一丝紧张。但当他想起上次2人相拥的场景时，内心又会十分的开心。看着和力的模样，领太郎下意识以为是自己房间有什么奇怪的地方，但事实却并非如此，因为这里有领太郎的味道，我感觉很安心。听到这话，领太郎的心激烈跳动着，脸也瞬间红了起来。气味到底是啥气味啊？难道是我身上有怪味吗？为什么我没闻到？领太郎疯狂思索着，一旁的和力却是惬意又开心。时间还在流逝，众人很快也来到了分别的时间。不过这时和力却有一个请求。后厨到了下班的时间，母亲招呼着将父亲带到了和力面前。看着领太郎的父亲，和力内心免不了有些紧张，不过他还是郑重地做了个自我介绍。在表示自己正在与领太郎交往后，和力还为先前的那个蛋糕表示了感谢。我真的很喜欢您家的蛋糕，今天吃的那个也很好吃。抱歉叔叔，我并不是很会组织语言，但是我觉得您的蛋糕能让人在吃的时候感觉到幸福。我想感谢您，但我没事的孩子，能够让你感受到并听到你这么高的评价，我很开心。我随时欢迎和力同学你的到来。来到店外，在感谢了叔叔阿姨的招待后，母亲也向和力保证，只要领太郎敢欺负你，我就狠狠地收拾他。听着母亲的话，领太郎有些无奈，不过现在的话还是先将和力送到车站才对。看着2人离去的背影，母亲不由感慨，时间过得真快啊。对了，蛋糕的事我可是有好好的替你保密，说起来你就不能直接跟人家说吗？你又不是不清楚，我不擅长表达。时间回到那天晚上，母亲看着父亲递过来的图纸，感叹他的这个想法真的很不错。不过上次领太郎同学来的时候你就没露面，这次也不吗？没关系的，我要用我的蛋糕传递出我的想法，而且从这里我每次都能清楚地看到那些改变了领太郎的孩子。我哪都不用去，我只要能看到就足够了。时间回到现在，在经过今天的接触后，母亲越发的觉得和力真是个好孩子呢，只是不知道我们的想法到底有没有好好的传递给他们。我想应该传递到了吧，我们内心对他的感激之情。好了，我们也该回去了，我一定要把今天的事情好好跟你讲讲。夜晚，父亲与母亲相对坐，谈论着今天的事。原本我只是好奇问一下，结果勋子却说了好多关于领太郎的优点，他真的非常紧张。但怎么说呢，我其实也松了口气。我从没想过需要他们回报什么，我只是想着他们能够开心就好。可即便你这样想，你却还是觉得自己得到了回报，就像你对他们所做的一样，收到了一束他们赠予你的花朵。总感觉自己好矛盾啊。龟一郎呢？你是怎么想的？我吗？我觉得你能这样想，那不是很好吗？哎，你已经不用再忍耐自己的情感了，杏子。真是的，干嘛突然说这种话？思绪流转，往事的一幕幕不禁自脑海中浮出。那些温馨的时光与内心的酸楚渐渐汇聚，最终化为一颗颗晶莹的泪珠自眼角滑落。父亲静静地看着自己的妻子，看着他为这个家的付出。久等了。要喝杯咖啡吗？谢谢。另一边，今天也是大家一起出来玩的日子，虽然来的只有小圆与祥平他们，不过总的来说还是很让人开心的。只不过让人意外的是，祥平和小圆之间什么时候关系变得这么好了，居然一起邀请我们出来玩。这个啊，当时我不是说想看千鸟文化季的视频吗？然后就和祥平加了联系方式。在看过他发的视频后，我就想着要不要出来运动一下。毛，你也看了那个人力转转杯吧？就是因为看了那个之后，我就特别想出来运动一下。这样要是领太郎与和力同学也来就好了。不过他们现在的话应该在哪里约会吧？约会吗？我记得秀同学好像是请勋子去家里吃饭了来着。家里？听着毛的话，众人不禁惊呼，看来回头要好好盘问一下他们两个了。对了毛，你说不要叫亚游他们是为什么？这个嘛，该怎么说呢？
感觉如果叫了他们会困扰吧。虽然之前大家解开了误会，一起相处下来也很开心，但是对于学校的事情，终归是没法割舍。我不想勉强他们，在这事上面还是很……听着卯的话，小圆陷入了沉思。但祥平可不允许他们这样低沉，既然是出来玩，那就应该好好享受学生时代才有的快乐才对。听着祥平的话，卯与小圆也停止了讨论，一心来到了游玩当中。在玩过射击与排球后，看着精力依旧充沛的二人，硕在意的却是一旁的卯。你有什么想玩的吗？我看你一直都只是在一旁拍照录像。面对硕的询问，卯做出了和上次去海边时差不多的回答。对卯来说，他只要能跟大家在一起就很开心了。可听着卯的回答，硕的表情却充满了不悦。大家，下一个玩的地方能让我来选吗？来到篮球场，卯拿着篮球有些疑惑。可直到硕说出要来一场3v3的篮球对决时，卯的脸上瞬间便写满了慌乱。下意识间，卯向小圆投去了求助的目光，可收到的却是小圆鼓励的神情与手势。然而，事实证明，卯真的一点运动都不会，特别是在祥平发出那句运动白痴的疑惑后，卯的心情瞬间便跌落到了谷底。见状，硕走了过来，为自己草率的决定表示了抱歉。其实小圆一开始也问过卯，这个运动可不可以？大家想要卯也能一起玩，但也不想让卯受到委屈。可卯却从来没感觉到委屈过。我真的很喜欢看大家在一起开心的模样。既然这样，那如果你再和大家一起来做点什么的话，那将会变得更加快乐吧？对啊，让我们来教你投篮吧，你肯定可以的。听着众人鼓励的话，卯最终加入了大家的小队。而看着这一幕的小圆也默默点开了录像。如果把这个给勋子看的话，他一定会很开心吧。可想到之前与卯谈论亚游几人时，卯说过的话，卯所露出的表情，为什么大家总是要隐藏自己呢？明明前几天大家不是笑得很开心吗？是因为害怕被发现吗？虽然是跟大家说过不用在意，但果然还是会有所顾虑吧。对于学校，我虽然都明白，但我改变不了任何东西。我不懂什么大道理，但我想大家如果不用在意这么多，只是在一起开心的玩，像这样好好相处，绝对会比起争吵更好吧。这样的话，大家应该都能够露出灿烂的笑容吧。要是有一天大家能再次聚在一起就好了。学校，领太郎撑着头，精神有些涣散，看向窗外。领太郎脑中不禁浮出与何丽打电话时谈论的事情。现在是第4节课，勋子现在应该饿了吧？不知道他的肚子会不会真的叫出声来。思索间，一道掌声却是打断了他的思绪。看着笑盈盈的老师领太郎，有些不知所措。秀同学真是胆量十足啊，叫了这么多次都不理我，下课过来一趟，真是帮大忙了。我正发愁要拜托谁呢，我还以为您会训斥我。怎么会？谁都会有无法集中精神的时候。你最近一直在努力吧？以前你经常挂科，最近却没有这种情况了，而且头发还染黑了，是什么让你心中产生变化的呢？难道是有交往对象了吗？看来是被我猜中了，你还真是好懂啊。我能理解你浮躁的内心，但是要记得适可而止。况且最近还会有挺多事情的。挺多事情？是什么事情啊？休学旅行啊？领太郎，你从来没去过休学旅行吗？没有，我对这个其实没什么兴趣，而且就算我去了，周围的人也会觉得尴尬。那在别人去休学旅行的时候，你就在教室自习吗？我是这样做过，不过第一天的时候，我和家人一起去1日游了。虽然我觉得那大概是家人体贴我才去的，这也挺好的，和家人一起去玩也能很开心。好了，领太郎，该你挑选自己想去的地方了，我们可要好好规划自由活动时的路线。晚上，领太郎将自己要去休学旅行的事告诉给了何丽，而何丽他们也一起讨论了去京都的时候该玩什么。二人交谈着，最后也是不出意外的谈论起了对方旅行目的地的特色美食。听着何丽列举的美食，虽然何丽嘴上说着不用，但领太郎还是表示自己都会带的。不过何丽此时却问起了领太郎想吃什么，自己帮他带回来。想吃什么吗？可我没什么想吃的。不行，就算没有我也要给你带。一定要带吗？一定要。因为这样的话，我就又可以见到领太郎了。所以你选好了，一定要告诉我，你们什么时候出发？15号到18号。原来我们的日期是一样的。这样的话，我们晚上能一起打电话吗？我是没有关系。你们老师的话不会有问题吗？没事的，只要是在酒店的房间就没问题。虽然我之前就和卯他们休学旅行过，但像这样的事，无论多少次都会很开心。能和朋友一整天都待在一起，比平时更有特别的感觉吧。一整天嘛，确实是会呢。我会给你发在那边时的照片的。我也会的，我也会拍照片给你的。好啊，我很期待，我们都要开心哦。机场，今天是众人去休学旅行的日子，看着领太郎与祥平交谈的模样，看来他变得更加期待了呢。
飞机上看着窗外蔚蓝的海面，一边因猜拳输掉而被迫分开坐的祥平提醒着领太郎快点拍照，毕竟之后肯定还要发给别人嘛。另一边看着手机内祥平发的照片，何丽的目光不禁为其中的那道身影聚焦，而作为回礼，众人也拍了一张合照。看着照片内开心的何丽，领太郎也不由得露出了微笑。看来我们也不能落后啊！夜晚，亚由薰子他们一起看着手机内领太郎等人发的照片，没想到他们居然是去冲绳。对了，明天就是去京都的自由活动时间，我想在体验服饰的时候给大家拍一张合照，可以吗？想什么呢？当然可以了。次日清晨，小种生气地说着祥平几人昨天晚上有多闹腾，居然连自己这个上了年纪的老师都不体谅。听着小种的话，祥平几人也只得笑笑对老师表示了抱歉。不过老师其实也不是真的怪他们，只是希望他们能够意识到这个问题，毕竟自己也年轻过，能够理解几人激动的心情。这时几人也发起了提议，老师要不要和我们一起吃个午饭呢？听着几人的话，老师虽然觉得有些不太好，但祥平可不管这些，已经决定了该去吃什么。既然这样的话，看来已经完全没有拒绝的理由了。交谈间，手机内却弹出了一条信息。另一边，穿着和服的小圆也叫住了老师，并询问道几人穿和服的样子可不可爱。看着众人，老师观察了一会儿，接着便走到了何丽面前，提醒她身穿服饰时需要注意的细节。你的穿着很可爱，但一定要注意细节不能随便。还有，你们也是一样，而且这种地方正是学习历史的好机会。看着老师离去的背影，众人不禁松了口气。小圆，你的胆子也太大了吧！众人议论着，完全没有注意侧目的老师。看着众人开心的模样，老师的嘴角也不由得露出了一抹微笑。夜晚，何丽与领太郎互诉着自己今天所经历的一切，虽然这样确实比平时更加的难忘与开心，但每次到这些地方的时候，我都会想要是能和领太郎一起来就好了。只要我每次冒出这种想法，我就会非常想要听到领太郎的声音，所以现在我真的好开心啊！清晨，看着还在熟睡的众人，领太郎的内心总有一种说不出的感觉。回想着昨天晚上的事，这3天真的很开心，真不想结束啊！什么时候能再像这样与朋友一起出去玩呢？什么时候我能和薰子一起出去玩呢？对了，薰子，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一起去旅次游怎么样？可以啊，我想去。我们绝对要去。如果你在做喜欢的事情时遇到了困难与烦恼，那是理所当然的，这是你认真的证据。对于你来说，这很重要，不要轻视它。旅行结束，而结束的这天则恰好是卯的生日。店内看着已经到齐的众人，卯有些无措。原本他还以为是自己迟到了，刚想道歉，可迎接他的却是众人的祝福：生日快乐，卯！哎，太好了，惊喜计划大成功！喝着咖啡，卯原本还以为是特地来交换特产的。听着卯的话，祥平非常开心，因为这次的惊喜是他的提案，而策划与流程则由炫斗负责。毕竟上次准备给硕过生日时，祥平就因为太过兴奋，把计划泄露给了本人。好了，我们来吃蛋糕吧。这个蛋糕可是领太郎的礼物。吃着蛋糕，祥平等人的目光却慢慢汇聚到了硕身上。快递给人家，蛋糕都要吃完了。祥平说着，一掌拍在硕的后背，而这一下也是让二人不出意料的争吵起来。见状，也只得由炫斗出面解释。虽然已经一起玩了那么久，但直到挑礼物的时候，我们才发觉似乎一直都不知道宝科同学喜欢什么，因此我们就想着3个人一起挑一个最好的出来。而找到那个礼物的人是硕，所以我们就想着让硕来送，只不过他已经错过了最佳的送礼时机。听着炫斗的话，硕吐槽道：“我本来就不擅长这类事。”看着面前递来的礼物，卯接过后连忙表示了感谢，可祥平却对这种送礼方法表示不认可。二人争执间，卯打开了礼盒，是一套咖啡用具，上面还点缀着精致的花纹。端详着手上的杯子，卯许久不曾开口，结果还是选了一个和咖啡相关的。看着沉默的卯，几人思索着是不是礼物不符合卯的心意。今天回去我会马上用起来，谢谢大家，我会好好珍惜的。看着卯展露的笑容，何丽脑中不禁浮出卯小时候的身影，曾经那个胆怯的小孩，现在已经能毫无顾忌地展露笑容了。说起来，休学旅行后就是放假，昨天你和桔梗的朋友庆祝了吗？庆祝了，是在亚由家办的聚会，当时还吓了我一跳。对了，还有特产，我们还带了泽度同学他们的那份，只能拜托你们转交了。来，大家一起尝尝吧。谢谢你们，这是我们带来的，也一起吃吧。吃着美食，聊着天，不知不觉就到了该回家的时间。走在路上，薰子与领太郎也拿出了为对方与家人准备的礼物，这是我特意为你挑的。看着薰子手上的小鹿摆件，领太郎沉默了一会儿，接着便拿出了自己准备的，是2只小狮子。看来咱们俩还真是心有灵犀啊。虽然去的是不同的地方，但这样的话，是不是看起来就像一起去了？很像吧？确实很像。我会把它好好装饰起来的。回到家，领太郎还在琢磨摆件和礼物的事，脚下却突然踩到一个软软的东西。
哎，在楼梯上也能睡着吗？为什么不去房间啊，哥？是领太郎啊？不对，你头发不是金色的，为什么？到底发生什么事了？这个嘛，其实还挺复杂的。这样啊，好像也挺不错的。你今晚有空吗？稍微陪我一会儿好不好？这倒是没问题，不过要做什么啊？看电影吧，最近太忙了，一直想看却没时间。找到了，走吧。等下，在那之前先吃晚饭。餐桌上，母亲询问着萨太郎的生活近况，父亲则问起了萨太郎的工作。对于美发师这份工作，萨太郎满是热情，同期的前辈都特别和善。虽然累，但直到今天，每次闭店后我都会自主练习，还拿到了全勤奖呢。那也太极端了吧！明明直到高中都一直是迟到的惯犯，没办法，对喜欢的事情我就是会一头扎进去啊。本来我今天也想着要加班的，但前辈们让我好好休息，因为明天是固定休息日的缘故，连我手上的钥匙都被前辈拿走了。不过这样的话，要我找到一个能好好吃饭睡觉的地方，恐怕也只有家了。真厉害，太努力了。与其说努力，倒不如说是热爱吧。因为从小就看着爸爸是这样，所以这对我来说是理所当然的。对了，我刚才突然理解爸爸了，楼梯真的超级好睡，因为最近经常累得睡地板，我就想着爸爸经常都是趴在楼梯睡，于是我也试了一下，真的超级舒服。哎，真是的，你们真的变得越来越像父亲了。你们？对啊，林太郎最近在练习做蛋糕呢，这都是什么时候的事啊？还有，你为什么把头发染黑了？因为他有交往对象了。什么？真的假的？林太郎有女朋友了？有照片吗？给我看看照片。就算有也不给你看，行吧？那就先恭喜你啦。那么，看恐怖片就该这样，终于看上了，像以前一样，两个人一起看恐怖片，看着电影，二人聊着剧情，电视里不时传来的惊吓声，在二人看来，完全就是意料之中的。看着领太郎的侧脸，这么久没见弟弟，怎么感觉他的氛围都变了？总觉得变得柔和了。领太郎，你去休学旅行了吧？感觉怎么样？干嘛突然问这个？肯定是超级开心啊！这样啊，变化真大，是因为朋友吗？小时候唯一愿意和领太郎玩的只有萨太郎，而当时提议让领太郎把刘海抬起来也是萨太郎。领太郎，把刘海抬起来怎么样？为什么突然说这个？你看电影里的鬼都是刘海垂下来的，我觉得你把刘海剪开或者梳上去会好点。搞不懂？好啦，来试试吗？你看这样多好，还挺有意思的，是不用动脑的类型。哥，你是不是有什么事啊？干嘛突然这么问？可能你自己没注意到，从以前开始，你一思考或者烦恼的时候，就会邀我看电影。一开始还只是我的直觉，可后面我特意观察过几次，真的，真的。所以到底发生什么事了？没什么，不是什么大事，别在意。谢谢你陪我看电影，都过22点了，你明天还要上学吧？赶紧去睡觉吧。有什么事吗？为什么带我来厨房？你今天不是闲着没事吗？那是因为我放假啊。没事，就当休息了。很久没这样做蛋糕了，来试试。看来你手艺变差了，上完高中我就没做过了，会这样也在情理之中吧？也对，毕竟只有坚持做才会变得更好。领太郎上学之前来过这，他很担心你。看来还是瞒不住你们。爸爸，你喜欢做蛋糕，那你有动摇过之类的心情吗？没有。你开始讨厌你的工作了吗？也不是，对于工作我其实挺开心的，本来就是喜欢的事情，周围也都是很好的人，但是喜欢的事物一旦变成工作，感觉又变得不一样了。有时会因为我的失误，从而导致客人失望，然后也会被前辈骂。对于客人，我很过意不去，一直想着自己好丢人。明明这次努力没有犯同样的错误，结果却在别的事情上失败了。这样的事情慢慢的积累起来，在某个瞬间，我产生了动摇。工作就是这样吧，虽然做好了心理准备，但我的梦想，对我来说却是这么简单就能动摇的。我对自己很失望，差不多就是这样的感觉。虽然已经工作1年了，抱歉爸爸，跟你说这些无聊的烦恼。你不是还没工作满1年吗？直到不久前你还是学生，在新环境里把喜欢的事情当作工作，烦恼是理所当然的，那是认真的证据。对你来说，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别轻视自己的烦恼。凭着喜欢的心情去做喜欢的事，没有比这更好的，但也不是那么容易的。那爸爸，你工作上有过烦恼吗？不可能会没有，可即便如此，我也没想过辞职，或者说我没法辞职。做蛋糕对我来说是件开心的事，可是我该怎么样让自己一直保持热情呢？我烦恼着，并寻找着各种各样继续下去的理由。这样啊，那我也能找到吗？找到那样的方法，找到那样继续下去的理由。爸爸的工作和我是类似的，或者说是让别人能开心的工作。我真的能让人开心吗？我不知道，以后的事情取决于你。况且你不是已经有过这种经验了吗？领太郎很喜欢现在的发型，是你做的吧？不管喜欢亦是其他的事情，只要你还在继续，只要你还在努力，不管怎么去解决，不同的烦恼肯定还会一次次出现。可即便如此，只要还能回想起热情的根源，你萨太郎就能独当一面了。对于你来说，领太郎，
可能是第一个能让你开心的客人呢。看来我要和前辈他们联络好，让他们明天早点来开门了。放学，领太郎刚回到家，迎接他的便是哥哥那充满笑意与欢迎的脸。好嘞，准备完毕，有什么要求吗？交给你就好了。这样的话，那我就开始了。领太郎，你的头发是自己染的吗？是。那你想要重新染成金发吗？为什么这样问？因为如果下次再想染回去会比较麻烦。算了，我暂时不想弄，而且我其实还挺喜欢黑发的。好吧，那妈妈呢？要不要试试别的发色？我的话就算了吧，我还是很喜欢金发，毕竟看习惯了嘛。说起来，萨太郎，你想做什么样的美发师呢？我想快点成为造型师，然后疯狂参加比赛，积累经验。将来要是能为那些知名的演员做造型师就更好了，毕竟我一直都很喜欢电影嘛，所以也想参与与电影有关的工作。但是我最想的还是希望自己是能让客人带着绝对笑容回去的美发师。听着哥哥的理想，领太郎不禁沉思，能这样坦然地说出自己想做的事，真的很帅。可我呢？我将来想做什么呢？翌日，二人一起走在街上，谈论着最近发生的一些事。女朋友的照片不给看，那能给我看看你朋友的照片吗？这倒是可以。看着照片，领太郎一边为其介绍着，一边翻动着大家一起出去玩时的合照，每一张看起来都很开心，特别是当他出现时。刚才那张是你女朋友薰子吧？哎呀，你也太害羞了。看着领太郎的模样，萨太郎的思绪不禁被拉回小时候。当领太郎说出那句什么都放弃的时候，萨太郎就一直这样想着，就算你自己放弃了自己，我也绝对不会放弃你。虽然到头来我也只不过是陪着你一起玩罢了，但现在的话，看来能陪伴你的不只有我了。如果当初的我鼓起了勇气，那现在站在你身边的人会不会是我？作为花薰凛然中遗憾的代表，相较于薰子的完美，高月更多的是贴合于现实的我们。当你再次遇到那个招募而思之人时，却发现他的身边早已没有了能容下你的位置。与其说释怀是最好的选择，倒不如说这是你唯一的选择。临近期末，补习已成了常态。可回想着哥哥说因为改变发型而与前女友吵过架的事，领太郎完全不能静下心来。你怎么了？看着心不在焉的领太郎，薰子担心地询问着。可看着薰子，领太郎没有一刻不觉得可爱。说起来，领太郎，你的头发是不是剪短了？这也能看出来吗？我都没感觉有什么变化。能看出来的哦，毕竟老师一直都在关注着秀同学嘛。听着薰子的话，在注视着薰子的表情，领太郎只觉得自己的心脏都要停止了。谈论着发型，薰子第一次知道领太郎原来还有一位哥哥。在得知领太郎的发型是哥哥设计的后，薰子没有丝毫吝啬自己的夸赞。虽然在薰子眼中确实是这样，可领太郎还是不由得羞红了脸。原本的他是打算夸赞一番薰子今天的发型的，可话到嘴边却只吐出了挺不错3个字。回想着以前自己表达情感的时候总是下意识说出的，现在要特意说出，内心难免有些害羞。不过要是说太多赞美的话，会不会显得我很轻浮？想着哥哥说要自己多夸赞对方的话，领太郎现在只感觉脑中被搅得像浆糊一样。思索间，薰子却问起了领太郎喜欢女生什么样的发型，如果有的话，我很想挑战一下。听着薰子的话，领太郎脑中浮出了无数的身影。每一次的见面，薰子似乎都是不同的发型，要夸的话，估计直到回家也说不完。对于女孩子的发型，我其实没有想过，但是每次看到薰子你，我都会觉得非常可爱。不管你换了什么发型，我估计下次我都会被你可爱到吧。这样，那下次不，那个，你说的话，真的吗？觉得我很可爱，是真的吗？这样的话，那我下次会再努力的。好开心。看着薰子的笑容，领太郎再次肯定了内心的想法。虽然心中一直这样想，可每次只要说出类似的话，领太郎总是会莫名的紧张。但是如果这样说能让他感到开心的话，总感觉更想直白地表达出自己的心意了。回去的电车上，领太郎看着手机上薰子发来的鼓励信，内心不禁再次涌起暖意。下次见面，薰子会是什么样的发型呢？刚刚那个是秀同学。秀同学。听到声音，领太郎转过了头，看着面前陌生的女孩。领太郎沉默了一会儿，接着便问起了女孩是谁。果然会是这样吗？听着领太郎的提问，女孩有些失落，不过她还是做了一番自我介绍。我叫菜田高月，初3的时候我们是同桌。听着对方的自我介绍，领太郎翻找着脑中的信息，果然没什么印象。没关系的，上了高中后我的变化还挺大的。秀同学，你也变了好多。确实，其实我还挺意外的，毕竟我换了发型，也染回了头发。说实话，初中同学会找我搭话之类的事，我做梦都没想过。对了，你有什么事吗？没有，就是有点念旧，所以下意识跟你搭话了。抱歉耽误你时间了。再见。
回到家，高月一头栽入枕头内，完全搞砸了。他肯定不会记得我居然还会抱有期待。不过，要是真的要说的话，我似乎也没有期待的资格。看着手上的笔记本，虽然已经想过无数次要丢掉它，但却还是留到了现在。在情窦初开的年纪，一句话、一张字条所勾起的总是最纯粹的。1年级的时候，有一个惹人注目的家伙，刚上中学就染了金发，不仅眼神凶狠，个子也很高，总是给人一种莫名的压迫感。或许是因为这个原因，我从没见过他与别人聊过天。听他的小学同学说，他是上中学后突然变成这样的，身边总是回荡着对他的议论。我想我这辈子估计都和这种人扯不上关系吧。只是我想的事情似乎总是不相愿，偷瞄着身边的那个家伙，果然非常恐怖。希望他不会注意到我吧，虽然我是这样希望的，可就像我说的，我想的事似乎总是不相愿。看着掉落在对方凳子下的橡皮，我该怎么捡回来呢？思索间，对方也发现了我的窥视，虽然只是简单的对视，我却还是被吓得收回了目光。只是事情的发展似乎和我想的有些不一样。他俯下身子捡起了座椅下的橡皮，在我不解的目光中，他将橡皮放在了桌子边，并在纸上写了些东西，接着便将其和橡皮一起放了过来。正当我还在思索着他写的是什么的时候，那浅显的3个字却让我稍稍有些愣神。为什么？他干嘛要跟我道歉？他也没做什么。我抱着这样的疑惑，但却没有去过问为什么。第一次正式的说上话是在学校做扫除的时候，因为花名册的学号挨在一起，我们很自然的便被安排在了一起。值班的话就算了吧，看你也挺不想和我待在一起的。捡橡皮那次，我想我应该是吓到你了，很抱歉，你找一个地方打发时间就好，反正我会像自走机一样。听着他的话，我头一次觉得他原来也会和人开玩笑，只不过他似乎并不这样认为，他是认真的。我不禁笑了，可这却吸引了他的目光。我讲出的话有很奇怪吗？在那之后，虽然扫除的时候只有几回是在一起的，但我和他的交流却变多了。那时我才发觉他与周围人口中的他完全相反。他在讲话的时候总是微笑着，在教室的时候我总是会去捕捉他的侧脸，但即使是这样，在教室我也依旧无法做到无视别人的目光，和他正式的说一次早上好。他之前和我说过这样一句话，在别人面前最好别跟我走得太近。在我看来，这样沉重的话他却这样的若无其事。我明白他很清楚的知道别人对他的所有偏见，可他却认为那是他自己的错，所以他在那时候才会给我留下那张纸条。一开始的我觉得他很吓人，可现在我完全不这样认为。我知道他真实的样子，秀同学是一个温柔的人，我明明很清楚，但当我每次听着周围的同学对他的偏见时，我果然还是没有勇气跳出班上的圈子，我选择融入他们。学校，凛太郎的身影依旧在高月脑中沉浮，要是当时问了联系方式就好了。思索间，飞鸟与小兰也发现了他的异常，看着心事重重的高月，二人玩起了烦恼竞猜的游戏。在排除了一切的可能后，唯有飞鸟的初恋2字令高月不禁脸色一红。对于高月的初恋，二人自然是记得的，并且高月变成现在这样也是为了其。我想要改变，想要成为更好的自己。不过之前我遇到了他没认出我，其实我也没想怎么样，只是有些事情让我有点后悔。当时的我为了应对期末用过许多的笔记本，可在毕业典礼结束后，我弄丢了其中一本。虽然说都已经毕业了，留着这种东西也没用，但那本笔记本对我来说很重要。我怎么找都找不到，当时我都已经打算放弃，可他却帮我找到了。是他在教室里偶然发现的，只是当时那幅场景正好被一位打扫礼堂的同学撞见，我没有犹豫，转头就从那里跑掉了。而那句没有说出口的谢谢与笔记本，我一直都留着。那你打算怎么办呢？就这样真的没关系吗？就和那时一样又逃走吗？又回去哭吗？让我心有不甘的证据，有时觉得是自己的心。不，抱歉，我想我就先回去了。就现在，回想着与凛太郎的那次对话，当高月不自信地说出自己在挑战自习笔记，并觉得这可能没有意义时，是凛太郎给予了他肯定。我倒是觉得这很了不起。虽然在当时这句话只是来自于凛太郎这个学渣的评价，但在高月的内心，他就像种子一样，对于他来说，想要扔掉的既是笔记本，也是这份感情。但已经不行了。从那天起，那在旁人听来微不足道的话，对高月来说就像生命中的光。如果说再次相遇是命运的安排，那么请允许我再来一次和你面对面的机会，拜托了。不在吗？上次见面的时间也过了，那果然只是偶然吗？也该回去了，明天还要考试。可是
再等等吧，再等一会儿。看到那永不算迟来的身影，高月的内心被紧张与羞涩充斥，但这一次他不想再逃跑。秀，凛太郎，谢谢你送我回家。听着身后二人的交谈，高月的内心五味杂陈，最终还是忍不住探出了脑袋，观察着薰子的一举一动。高月下意识抓紧了手中的背包，二人是那样的开心，凛太郎是笑得那么灿烂。看着从自己身前走过的薰子，高月明白自己不会再有第二种选择。夜晚，独自坐在公园的秋千上，高月脑中浮出的不再是凛太郎，而是薰子。那个女孩笑容很可爱，看起来很棒。而且正当他继续想下去时，飞鸟与小兰却在这时赶到了，递上一杯热可可。小兰发出了提问：还好吗？还好，比想象中更加平静。抱歉在手机上发那样的信息给你们。没事的，你很伤心吧？不用勉强自己，其实也没有。那个女孩能直接说出自己内心的想法，我觉得她很厉害。这下我也终于能放弃了，总感觉一下子轻松了不少。是吗？没事的高月，你已经很努力了。我最终还是什么都没有传达到，一切都太晚了。只不过多亏了他们，才让我明白，逃避不是面对问题的好办法。我已经习惯了尽情奔跑的自己，即使结束了，也不再像以前那样的后悔。回想起来，自己能够变成现在这样，全都多亏了秀同学那天的那些话，治愈了过去的我与伤痛，从而造就了现在的我。所以，我想我还是不要扔掉吧，直到我成为梦想中的自己之前，一次又一次的让我回想起那个时候的喜悦与痛苦，我青涩而又可爱的后悔。迷茫或许是每个人都会有的时刻。我有梦想吗？毕业之后我该去做什么呢？当小时的憧憬被打碎，我又能否重新拾起拼凑？期末结束，众人迎来了久违的聚会时间。看着台上唱歌的炫斗，虽然这不是第一次，但每次都会令人感到期待。这时小圆想要去拿些喝的东西，而薰子恰巧也想。走廊上，小圆询问着二人圣诞节有什么安排。圣诞节吗？听着小圆的话，凛太郎的脸瞬间就阴沉了下来。因为家里开蛋糕店的缘故，每年的这个时候，凛太郎都要回去帮忙。要是以前的话，倒是没什么，但是现在嘛，想到母亲因为需要凛太郎帮忙而与薰子讲述时的神情，还是第一次见的。话说，佑同学为什么突然问这种事？这个我就是想着，要是大家能在一起就好了。那薰子，你在24号有什么打算吗？我打算去凛太郎家里帮忙。真的吗？秀同学，我能去吗？当然可以，毕竟很忙，人手也有些不够。那我能去问问大家吗？毕竟大家在一起帮忙也会很开心嘛。回到包厢，看着有些濒死的祥平，凛太郎询问着众人发生了什么。这个啊，我们在讨论未来的事。宝科同学就是想问问大家将来想做什么，然后祥平就变成了这样。虽然说才高二，不过现在考虑一下也不错。对了，宝科同学有什么想做的事情吗？我的话，我将来想要成为一名律师。我希望我将来可以成为一个能为别人独当一面的人。那一田同学呢？将来想做什么？我吗？我的话，我还没想好，还是先顺利毕业吧。回到家，凛太郎看着忙碌的众人，内心不禁感慨，虽然做蛋糕的水平在逐渐提升，但对于众人说自己以后会不会成为糕点师的事，凛太郎内心始终没有定论。回想着先前与薰子的对话，果然看起来会很像吗？凛太郎，你想当糕点师吗？这个嘛，虽然想过，但是作为工作的话，果然还是有些艰难吧。我不知道怎么做才算是对的，大家都是怎么去决定将来的呢？没事的，就算凛太郎你想要当模特，我也会支持你的。模特？对啊，因为凛太郎你很高嘛。当然，我也只是举一个例子，只要你觉得可以，我都会支持你的。每个人都不一样，我觉得真正的正确答案是没有的。就像小圆和夏泽同学想要上大学，伊田想要去工作，于佐美同学则是还没想好，我也还没找到将来的梦想，因此我才觉得向卯能有自己的目标并前进是很厉害的一件事情。总有一天会有不得不做出决定的时候，到那时候就可以去好好的烦恼了。也对，其实我有一个梦想，但是现在的话保密。想着薰子最后的话，结果还是什么都没告诉我。打扰了，听到声音，凛太郎停止了思绪，看着刚从办公室出来的炫斗，凛太郎好奇地询问了一下炫斗手中的是什么。是进入希望调查，这一天终于是来了吗？本来是想好好的烦恼一下的，总感觉像被催着一样，果然还是想当高中生啊。真不希望快乐就此结束，不过不出意外的话，我还是打算工作。听着炫斗的话，凛太郎脑中不禁浮出上次在 KTV 时的场景，思索片刻后，凛太郎还是问向了炫斗，这是真的吗？
看着领太郎认真的模样，炫斗没有说话。不过很快领太郎便反应过来，连忙表示没什么。看着教室内的众人，虽然嘴上是这样说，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对于近路心里总觉得有些异样。放学，这周是炫斗值日，按照往常也只是1点的时间，但炫斗却想让几人先回去。原本领太郎是想要拒绝的，但祥平却破天荒地拉着2人表示3人就先走了。虽然能感觉到祥平有所企图，但现在的话，我怎么可能丢下炫斗呢？门外2人看着祥平手上的钥匙，虽然已经猜到是有所企图，但也没想到祥平拿钥匙就是为了吓炫斗一跳。不过既然已经决定了，那就小点声。话说炫斗和小种在里面干嘛？思索间，一道声音却从门后传来：“你真的支援要去就职吗？我是这样打算的。今天早上我也问过你，感觉你有些犹豫。如果不是就好了，虽然有的事我可以帮忙，但让他们也听听会好些吧。你们的关系很好吧？”说的也是，日常有什么烦恼的话，我们都会在一起说。但关于近路的事情，我应该不会和他们说。我没有打算告诉他们。听着炫斗的话，硕十分不解。虽然之前就听过炫斗说要去工作的事，可为什么？听着硕的疑惑，祥平决定不再沉默，猛地站起了身。看着突如其来的祥平，炫斗没有太多的惊讶。不过在听到祥平说是来接自己时，炫斗却稍稍有些愣神。原本硕与领太郎都以为祥平是想追问为什么，却没想到他只是询问炫斗有没有拿到值班日志。在接过祥平递来的钥匙后，老师也不再久留，在看了眼门外的2人后便离去了。询问着炫斗是否可以回家了，在得到肯定的回答后，祥平思量了一会儿，还是将刚才偷听的事告诉给了炫斗。不打算告诉我们是为什么呢？是和硕1年级一样有不说的理由，还是像领太郎不久前类似的理由呢？如果说是有什么不能说的话，我没想强迫你说内容，只是想亲口听你告诉我们理由本身。没有，因为是关于将来的事，我只是想好好的自己去烦恼而已。而且就像我之前说的，我想要去工作，而且我已经有候选了，我觉得餐饮就挺好的。我并不是不信任你们，只是想自己好好的去思量。抱歉，让你们担心了。这样，我知道了，你没事就好。回去的路上，硕与领太郎谈论起了刚才的事。在硕看来，炫斗那句自己好好的去烦恼说得很对，突然需要为未来做选项，会焦虑是很正常的，但炫斗却能冷静地说出自己的想法。不过这样却让我有些担心，他不愿意表达出自己的烦恼，所以在1年级文化季的时候，你能注意到他的烦恼真的很好。虽然我觉得炫斗那种自己的事情必须自己去解决的想法很好，但这样的话，一个人是不是要承受的太多了？明明可以像平时那样把烦恼说出来就好，或许我们并不能解决，可要是能成为他倾诉烦恼的对象，随便他讲多少都好，我都会倾听，因为我们是朋友啊。要是有什么想说的话，虽然他和我们解释过，但是算了，或许是我太过敏感了吧。体育课，看着身边的炫斗，领太郎不由想起自己当初为薰子事情烦恼时，炫斗对自己说的话，果然还是要支持他。思索间，领太郎却发现自己忘了换鞋。在向炫斗拿过钥匙后，领太郎回到了班上，可这时脚下却勾住了炫斗的背包。看着散落出来的书籍，领太郎刚俯下身子去捡，目光却被其中的一本所吸引。回到课上，在与几人会合后，领太郎又问起了炫斗想做的事是什么，是餐饮店哦。这样，听着炫斗的回答，领太郎不禁想起薰子说的，在好好考虑下所做出的自己接受的决定。虽然事实的确是这样，领太郎也想支持炫斗，可想起那本在炫斗背包内发现的书，上面贴了很多的便利贴，书页也被翻得有些破损，从痕迹上来看，应该被翻看过很多遍了。可是为什么呢？要认真说的话，进入这种事情，作为朋友是不能轻易插嘴的。虽然是这样想的，可脑中还是会不由得去牵挂。如果炫斗内心深处并不像说的那样，那我还应该继续支持他吗？思索间，口袋的手机却是传来了信息，室外的雨还在下。看着手机内领太郎发的信息，2人一起来到了车站。然而仅是一眼，薰子便发觉领太郎有心事。这么快就被发现了吗？虽然很不想承认，可脑子里想着各种各样的事。我果然还是想要和薰子你说，抱歉，在这种下雨天让你麻烦了。明天就会见面的。公园，听着领太郎说的关于近路的事，薰子的内心有所猜测。当然这也只是我的臆想，这不是我可以随意插嘴的事情，所以我不知道该怎么办。抱歉和你抱怨这些。听着领太郎的话，薰子沉默了一会儿。领太郎，哎，怎么突然？也许不太像，但那是我感到不安的时候。领太郎，你也像现在这样抱着我，我感到很安心。抱歉，在你烦恼的时候，我能做的只有这些。没事的，没事的。感受着身后传来的轻拍，领太郎总觉得自己被当成小孩子一样。虽然薰子说着没有，可听到这话的他还是不禁笑了出来。
看着薰子的笑容，凛太郎的脸瞬间就羞涩了起来。可渐渐的，羞涩逐渐褪去，转而被一抹微笑所取代。室外，凛太郎在将薰子送到家后，便打算回去了。可看着凛太郎的背影，薰子还是说出了内心的想法：要是发生了什么事，随时都可以跟我说。虽然我无法解决你的烦恼，可如果我们聊过天后，你能轻松一点，那我也会很开心的。我知道了，谢谢你薰子，明天还请多多关照。我会努力的。回去的路上，炫斗的身影不停地在脑中翻涌，我仍然不知道该向他传达什么。但话又说回来，这样突兀的去挑起，真的好吗？回到家，母亲敏锐地捕捉到了凛太郎的烦恼。虽然凛太郎什么都没说，可看着他阴沉的脸色，作为母亲果然还是没法忍住不开口。晚餐结束，母亲也得知了事情的原委。一如与薰子交谈时一样，凛太郎没有说是谁，只是将自己想不明白的事情悉数向母亲倾诉。听着凛太郎的烦恼，母亲沉思了一会儿，接着便询问凛太郎是不是伊田。毕竟当初伊田来家里的时候，就给人一种可靠的感觉。像这样的孩子有这样的想法是很正常的。对于这件事，我觉得不要说类似应该这样做的话会比较好。不同的思维方式决定了每个人在面对情况与环境时会做出不同的抉择。轻易干涉他人的事情并不见得是件好事。我知道你很担心，所以你需要的只是将自己的想法告诉他，而不是告诉他该怎么做。我想只是这样的话应该没有关系。即使再亲密的关系，如果不说出自己的想法来，是绝对无法传达出来的。而在你说出自己的想法后，对于他再次给出的答案，你只要相信就好。回到房间，凛太郎坐在床上思索着，最终确立了内心的想法。不管给出的是什么样的答案，我都会支持。12月24日是去蛋糕店帮忙的日子，独自坐在教室内，因为值周的缘故，所以炫斗来得特别的早。想着未来的事，炫斗拿出了抽屉内的进路表，看着进路表，炫斗显得有些阴郁。而这时凛太郎却恰好走了进来，看着突然到来的凛太郎，炫斗的神情闪过一丝慌乱。在收起进路表后，炫斗询问着凛太郎怎么来得这么早。炫斗，我有些话想和你说。听着凛太郎的话，炫斗并没有急着问凛太郎要说什么，只是笑着让凛太郎先坐下来。好了，那么你想说的是什么呢？听着炫斗的话，凛太郎先是说起了昨天体育课的事。体育课的时候，我不是回了一趟教室吗？那时我的脚不小心拉倒了炫斗你的背包，因此里面的书都散了出来。我在收拾的时候看到了其中有一本特别的书，是关于警官的。抱歉，擅自看了你的东西。接下来我说的话，或许你在听了之后会觉得讨厌，当然这只是我的感觉。炫斗，你的目标是不是成为一名警官呢？听着凛太郎的话，炫斗没有正面回答，只是用笑声掩饰着自己。正当他还打算搪塞过去时，却看到了凛太郎那无比认真的神情。一瞬间，炫斗的笑容僵在了脸上。看着炫斗的模样，凛太郎继续说道：或许我的感觉是对的，我不会对你指手画脚。我明白炫斗你也说过想要自己去思考，我和你的想法一样。但是当疑惑出现时，无论我怎么劝说自己都没用。我想知道炫斗你真正的想法，所以我就想着问问，如果可以的话，希望你能告诉我这到底是不是个误会。为什么呢？就像你说的，我想要成为一名警察，可既然你意识到了这一点，你也应该可以视而不见吧？你不是说过不想对我指手画脚吗？那你为什么还要来问我呢？因为之前和你聊天的时候，我很高兴你和我说了自己的想法。你和我说过，无论我给出什么样的答案，你都会支持我。我想给予炫斗你给予我的东西，我想要支持炫斗你，无论是餐饮、警察或是其他，我都会支持你做出的决定。因此，当我觉察到你的异常，可你却极力想要掩盖时，我觉得只是言语上的支持是不够的。既然无论你做出了什么样的决定，我都会支持你，那我想要支持你真心的喜欢的事。假如我欺骗自己，那在将来的某日，我肯定会后悔。我想问你真实的，我想听到我询问后你再次说出的。我相信你说的话。真的是败给你了。我为什么要带来学校呢？明明都已经决定绝对不能让你们发现的。我的目标是什么呢？我想我也没有搞懂呢。看着炫斗，凛太郎还想说些什么，可这时班级上的人却都已经陆陆续续来到了教室，已经错过时机了。抱着背包，凛太郎打算回到自己的位置上，可这时炫斗却叫住了凛太郎。可以的话，能等我整理好情绪后再听我说吗？等下次硕和祥平也在的时候。我明白了。夜晚，街道的两旁挂满了圣诞节的装饰，店外的路人行色匆匆，店内的众人忙忙碌碌。听着耳边一字一句的鼓励，凛太郎不禁回过了头，看着薰子可爱的模样，凛太郎的双颊瞬间布满了绯红。而这温馨的一幕也是让一旁的店员看得心花怒放。
店外，炫斗与小圆还在努力注视着路上的行人。炫斗的目光最终锁定在了那对正在交谈的兄弟。听着二人的对话，炫斗的脑中闪过一幅画面，不过很快耳边的迎客声又将他拉回了现实。看来要更集中点了呢。看着桌面上快要售空的商品，在向小圆打过招呼后，炫斗来到了2楼，拿过货物。母亲看着炫斗，想起了上次与领太郎交谈的事。对了，厨房还有点来着，可以麻烦你跟我来一下吗？来到厨房外，炫斗侧目朝里看去，却被眼前的一幕震惊。没有多余的声音，所有的人都在专注于自己手中的事情，注视着领太郎的侧脸。大家都很专注啊。思索间，母亲也拿完了东西，觉察到炫斗的变化，母亲也为炫斗说起了工作的事情。每当这种时候都是最忙的，所以大家都很拼。听着领太郎母亲的话，以前的时候炫斗就有过在餐厅工作的想法，一直以来他都想试试。尽管十分的忙碌，但炫斗依然觉得很开心。只是当他在见过那幅场景时，他明白，就算自己确定了目标要在这方面继续，他也肯定无法像他们一样燃烧自己。大家都很拼命，真的好厉害。大家应该都很热爱自己的工作吧。我想我应该是将这里当成了自己的避难所呢。厨房的场景让我深刻感受到了那份热情。可是当我越是考虑将来，我就越没有勇气踏出第一步。毕竟说实话，谁都不知道自己以后会变成什么样的。看着一旁的炫斗，小圆能够察觉到对方有心事。你还好吗？听着小圆的询问，炫斗没有说话，只是默默地转过身来，静静地看着小圆。我能够为自己想做的事情拼尽全力吗？小的时候，炫斗想要当恐龙饲养员，那天马行空的梦想总是让人觉得有趣又好笑。等长大点后，炫斗又开始憧憬起了哥哥伟岸的背影。我其实从小就不喜欢打架，但哥哥他们总是会因为一点小事大打出手，并且在打斗的过程中还会把我卷进去，可我每次都打不过他们。每当这个时候，大哥就会把他们分开，并制止我们。等上了小学2年级，我开始和人打架。当时大哥一边给我处理伤口，一边告诫我打架的坏处。我当然知道打架是不好的事，可是那些5年级的人先来打我朋友的，我怎么可能坐视不管？那你朋友有对你说什么吗？他说让我挨打了，很对不起，但是真的很谢谢你来着。这样的话不是挺好的吗？不是保护了自己的朋友吗？那你为什么还那么生气呢？我才不生气呢。那你打赢了吗？怎么可能打得赢对面？可是5个人一起，要是3个的话，我早把他们打趴下。看着一边放狠话一边哭泣的炫斗，醒吾虽有些无奈，但也只得轻声安慰。对于炫斗为朋友被欺负而出头的事，哥哥表示认可。但是这样的话，你需要多学习一些为人处事的方法，例如在动手之前，尝试是否能够用沟通商量的方式解决。当然，也不是什么时候都能靠这种方式解决问题，所以想要保护自己和朋友，还是要尽量远离这些人。或许你现在还无法理解，但解决冲突的方法有很多。你能勇敢地站出来面对那些人，这件事很棒。可是如果你一直硬碰硬的话，受到的伤痛可就远不止这些了。现在的你还是孩子，要学会多依靠大人。你哥哥我就是为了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才选择成为警察的。说起警察，醒吾萌生出这个想法的时候是在高1。当时的他看到有几个混混在欺凌一名女生，他没有多想，就直接挡在了那名女生的面前。而对于想坏他们好事的人，几个混混自然不会善罢甘休。虽然被抓着衣领，但在醒吾的眼里，这几个人就像一堆没脑子的土豆一样。街道上也有人发现了这里，只是没有人选择插手。而当对方扬起拳头时，一名警察则拦在了中间。虽然很不爽，但再继续下去的话，显然不是什么明智的选择。你们没受伤吧？听着警察的询问，2人连忙表示没有。不过警察还是打算将2人送往车站。路上，警察表示自己是在接到群众举报后赶来的。对于醒吾刚才的表现，警察表示了认可，但要是再有下次的话，还是第一时间来找我们吧。说着，警察指了指醒吾的手，刚刚有被吓到了吧？手都有些发抖。听着警察的话，醒吾有些害羞，害怕是正常的，毕竟你还只是个孩子。等到了社会，你还会遇到许多形形色色的人，有的时候你需要学会使用暴力，但你没必要和他们拼得你死我活，毕竟你还需要成长。而这种事情是我们警察的工作。看着警察远去的背影，或许醒吾那时并不清楚自己长大之后会是什么样，但是如果有一天要是能成为像警察那样的人，就再好不过了。后来醒吾真的成为了一名警察，耳濡目染之下，炫斗也萌生出了这种想法。因为哥哥是从千鸟出来成为警察的，所以炫斗也选择了这里。可有一天，当炫斗回到家时，我辞职了。听着那轻飘飘的4个字，炫斗完全不敢相信那是出自哥哥的口中。为什么？听着炫斗的疑惑，醒吾没有说话，只是走到了炫斗的旁边。抱歉了。夜晚，醒吾向父母诉说着自己的苦楚，他自己也没想到自己居然会辞去自己引以为傲的工作。他帮助过很多人，可是当他越是帮助他人时，就会越发的感到无力，压力无时无刻伴随着他。
经历的事情也并非是一帆风顺。看来我远比我想的脆弱不堪。我记得我以前还教过他许多为人处事的方法来着，没想到我自己却这么快就缴械投降了。工作的时候，每次看到炫斗用那种闪着光的目光看着我时，我真的非常开心。可是我最后却让他看见了我最丢脸的样子。听着哥哥的话，炫斗在这一瞬间觉得自己失去了一切，而也是从那天，憧憬也好，动力也罢，全都没有了。如果像哥哥那样的人都做不到的话，我真的可以吗？想起领太郎当时说的那些话，鼓起勇气前进。我想我早就不行了，可是每次我看到那张选择未来的表格时，我总是会去看那被我埋葬在抽屉里的梦想。为什么我直到现在还会留着那本书呢？炫斗想不明白，可这时小圆的话却将他拉回了现实。看着不远处的小孩，小圆记得他先前还和哥哥一起来过店里，察觉到对方眼角的泪花，小圆将其叫到了身边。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帮我。听着小孩的请求，炫斗想起了哥哥的初心。或许我内心的火种早已泯灭，可我的双腿却还是不由自主地带着我动了起来。我说，你为什么非要和我们作对呢？世界上会顺人东西的人多了去了，你为什么偏偏要来掺和一下？你是蠢货吗？都是你们这种多管闲事的家伙害的，让我今天的兴致都没了。你说我该怎么办呢？原来在这啊！看着突然闯入的炫斗，众人显然都有些愣住了。听着对方不悦的话，炫斗可不想搭理几人，拉着小孩的哥哥就打算离开这里。但对方显然不可能就这样算了，我们的娱乐资金都被他搅黄了，要不你拿点给我们？听着对方的话，炫斗显然不可能给对方。我们都不过是学生，身上也没什么钱，而且再闹下去的话，等下来人就不好了。呵呵，来人？如果会来人，我们干嘛要把他拉到这种巷子里来？为什么非要当这种没有意义的英雄呢？没有意义吗？确实没什么意义呢。这个世界的人形形色色，有时讲道理确实有点困难。炫斗以前也遇到过这种人，每次遇见他都会想要去阻止。这样的事是无意义的吗？看着不再说话的炫斗，对方更加的嚣张了。还要再拖一会儿？思索间，炫斗的目光不禁被手中的颤抖吸引。这并非没有意义的事，为了保护朋友打架，不也是打架吗？有什么区别呢？刚才不是说了吗？你朋友对你说谢谢了吧？这就够了。当然，这种事情需要分场合。像二弟他们打架是去伤害别人，而你是为了保护别人，这点你需要清楚。当然，这是在最坏的情况下做出的反击，要是能跑的话，一定要跑。等你长大后，这会危险得多。别忘了我们这些大人的作用。虽然我和你说了那么多，但是到了最后，你还是会毫不犹豫地冲在前面吧？看着半天没有动静的炫斗，对方也没什么耐心陪他耗下去了。但是炫斗在来之前就已经报警了，而拖延的这些时间也够了。警察！看着冲过来的警务人员，几人在暗骂几句后转身便跑，但炫斗可没有放过几人的想法。现在走还来得及吗？炫斗，原来你还报警了啊！我还以为你会把他们全都撂倒呢。在交接完这里的事情后，炫斗也打算回去。那个，真的非常谢谢你。虽然现在这个场合说似乎不太好，但是你真的很厉害，像真的警察一样。你没事就好。回到店里，大家正做着闭店后的工作，可炫斗却被领太郎的母亲单独叫了出来，坐在沙发上。母亲先是为炫斗没事感到庆幸，但说真的，当时母亲都要被吓死了。要是真出了什么事，她都不知道该怎么和炫斗的父母交代。看着炫斗手上的伤口，这是之前为了阻止那个人反抗时留下的。虽说多亏了你的善意，才让那个男的安然无恙，但是这也只是在对方恰好没有武器，并且你懂得一些战斗技巧的前提下。可也并非每次都能这样恰好。要是对方有武器的话，你做这样的事就是很危险。不过我也有责任，我明明应该保证你们的安全的。好了，包扎也好了，该说的也说了，我们回去吧。对了，伊田同学把你父母的电话号码给我，我想和你父母道个歉。道歉？听着杏子阿姨的话，炫斗虽然极力解释，但在母亲看来是自己没有尽好保护炫斗的责任。虽然只是一点小擦伤，但是在这个时间段，我就是不能让你受伤的。而且我教导孩子的时候也是这样说的。作为一个人，如果能做到那些重要的事，我就不会说什么。要是我自己都做不到重要的事，那我还有什么资格去教育我的孩子？回到店里，众人一边庆祝着节日，一边谈论着未来的事。你不是想问怎么才能在这一行好好干下去吗？其实喜欢才是最重要的，但是说到底，工作还是为了生活。对工作怀抱着理想是很不错，但是最后碰得头破血流也是很常见的。对于这种事，从来都没有一个标准的答案，你需要的是坚定自己的选择。但是要是有一天你发现自己实在是坚持不下去了，放弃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只是有时候放弃需要的勇气是巨大的。人需要在该做出选择的时候，选择那个不会令自己后悔的选项。只要你能够做到，我觉得这就已经够好了。这样的话，当你遇到困难时，你便总会暗示自己总会有办法的。从今天来看，你们证明了你们的工作能力是很优秀的。阿姨相信，当你们步入社会后，一定不会有问题的。时间过得很快，转眼便到了离开的时候。母亲对于几人不拿报酬这件事极度反对，毕竟这是几人应得的。你们在店里干活，而且做得也很好，所以说这些钱是你们该拿的。阿姨希望你们能好好收下。车站，几人做着最后的告别，只是看着炫斗，小圆的脑中总会浮现出炫斗的那副模样。
而薰子则是与领太郎说着明天见。飘零的雪花点缀着暮色的夜空，四人一起走在回去的路上，炫斗的步伐却是越拉越远。我想要成为一名警察。空荡的街角回荡着三人的回答，这不是很好吗？喜欢，是你在特殊的时间里给了我特别的感觉，并不是你有我喜欢的样子，而是你的样子我都喜欢。如果说告白是我们爱的开端，那就请将我们的初吻作为爱的信物。不能待在一起的时候，我的内心总会感到孤单，可看着那逐渐增加的有关于你的回忆，车站拥挤的人群将领太郎几近淹没。往年的这个时候，他基本都是在家里帮忙，还从未发觉圣诞节居然有这么热闹。这样的话，薰子能找到我吗？领太郎思索着，薰子却是已经悄悄来到了他的背后。有被吓到吗？看着身后的薰子，领太郎确实被吓了一跳。不过他更关心的还是昨天薰子在店里帮完忙后有没有休息好。要好好休息哦。对了，现在时间还早，我们先去吃点东西吧。走在街上，领太郎看着身前的薰子，脑中不禁浮出上次二人一起学习时的场景。对了，薰子，你今天也好可爱。真的吗？真的，我很开心哦。我想听领太郎夸我可爱。看着薰子的模样，领太郎沉思了一会儿，接着便走到了薰子的身边，牵起了薰子的手。不要走散了。来到商店，二人一起看了节日礼品，一起吃了晚餐。虽然这样的经历有过很多次，但每一次都会让人很开心。夜沉得很快，二人一起走在布满彩灯的街上，眼前壮观的景色让人不知该看向何处。看着一旁开心的薰子，领太郎的嘴角不禁露出一抹微笑。可如果只是看着的话，又怎么会够呢？这样可爱的薰子，看来被发现了，快删掉！刚才我眼睛都没有睁开。没有啊，挺好看的。不行，如果要拍的话，一定要一起才行。说着，薰子举起了手机，不过对他来说，要拍两人的合照有些困难。给你拍。接过薰子递来的手机，领太郎还是第一次这样拍照片。见状，薰子开始指导起领太郎来，可看着领太郎的侧脸，圣诞树，二人看着面前的景象不禁惊叹。昨天的时候，薰子就在想街道上挂满彩灯的样子一定会让领太郎惊讶，而事实也确实如此。想着于佐美他们也说过类似的话，领太郎的眼神迟滞了一瞬。那个薰子，关于前几天和你说的那件事，事情已经解决了吧？说真的，当时我还在想该怎么办呢。不过现在想来，我真的很开心，我终于能够近距离观察领太郎你做蛋糕时的样子了。每当我想到我吃的那些蛋糕都出自你手时，我就会很开心。领太郎，你做蛋糕时的样子真的很帅。当然，领太郎你一直都很帅哦，今天也一样。听着薰子不停的夸赞，虽然很害羞，但更多的还是开心。只是这样开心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看着领太郎布满红晕的脸颊，薰子不禁调侃：可想到包里的圣诞礼物，我该怎么送出去呢？思索间，领太郎却是突然叫住了薰子：给你。是圣诞礼物，我一直都在想什么时候拿出来合适，不过现在看来我应该是错过最好的时机了。抱歉，这样突兀，可以的话能拜托你现在就打开看看吗？听着领太郎的话，薰子的脑中不禁思绪纷飞，而当他看到项链的那一刻，薰子不禁愣了一瞬。如果可以的话，我能现在给你戴上吗？刚好走到楼梯也挺方便的，可以吗？撩起身后的头发，感受着脖梗传来的温度，薰子的内心充斥着紧张与羞涩。有卡住你的头发吗？抱歉，你应该吓了一跳吧。其实当初我还真不知道该送你什么，上次趁着去 KTV 的时候，我还特地与宝科同学他们商量了一下。说实话，选礼物的时候我真的好迷茫，送什么样的礼物你会喜欢？你喜欢什么样的类型？每次开始这样想的时候，总是没个结束。但是挑选礼物的这段时间，我过得好开心。回想起我们相处的时间，我果然对薰子你的了解还远远不够。今后的岁月里，让我再多了解你一些吧。听着领太郎的话，我果然还是觉得不够。要是说我一点念头没有，那是假的。但是那对于我而言，也只是想想。无论什么时候，他都是那样的关心我。虽然他不善于用语言表达自己的想法，但是他总是在竭尽全力的来向我表达他的情感。不管是聊天还是见面，我们之间没有所谓的终点与结束。我抑制不住我自己，我抑制不住我的贪婪，我想要的越来越多。我是什么时候变成这样的呢？至今为止，你给予过我多少温柔，给予过我多少关心，我已经记不清。我不停地告诉我自己，已经够了，这样的幸福已经够奢侈了。可尽管如此，当我听到你的那些话时，还不够，我还想要的更多。我想要做你遇见的那个特别的人。领太郎看着突然转过来的薰子，领太郎不禁愣在了原地。许久的对视后，薰子问出了一个问题：怎么样，合适吗？很合适，很漂亮。糟了，已经不行了。无论是谁，你都很温柔，可我明明应该已经熟悉了，但是每一次仅仅只是与你对视，我内心都会难以抑制的躁动。对，
你说的对，这里确实很方便，平时我都没有机会像这样贴近你的脸，现在我触手可及，我喜欢你，我愛你，领太郎。抱歉，我没有忍住，喜欢你，我真的好喜欢你。林，在那一刻，时间仿佛静止，虽然只有短短的几秒，但却恍若一世。回想着昨天的经历，少年的脸红胜过一切的言语。为什么会亲上去，我自己也不清楚，只是在那个瞬间，是喜欢吗？还是可爱？或许这都不准确。那奇妙的感觉难以言说，难以形容，也许这就是相爱吧。想到这，领太郎不禁羞耻，自己到底在想些什么？思索间，桌上的手机却是弹出了信息。公园，薰子一边道歉，一边将自己准备的圣诞礼物递给了领太郎。看着礼物，领太郎原本还以为薰子是因为昨天接吻的事，不过这样也好，正好可以出来见面。想着那时自己还因为太紧张而盯着聊天框看了半天的事，领太郎将目光移向了薰子，可仅仅只是一声呼唤，薰子便紧张的不行，询问着昨天夜晚的事。二人果然都失眠了。说起来，当时脑子里真的是一片空白，总觉得有些猝不及防。说着，二人又对上了视线，但也只是瞬间，二人便各自偏过了头。紧张是现在二人相处时的代名词。回望着薰子的侧脸，领太郎的目光不禁下移，刹那间，二人相拥的画面再次在脑中重演，思索着自己的不妥之处。薰子此时也恰好看了过来。对了，圣诞礼物能请你现在就打开看看吗？望着逐渐被解开的绸带，薰子的思绪不禁飘忽，往昔的种种在薰子的脑中重新翻涌，内心也逐渐被忧愁笼罩。礼物打开，领太郎看着手中的耳环，不由欣喜。你喜欢的话就好。我记得领太郎，你在把头发染黑后就没戴过耳环了。当时你在和亚由他们见面的时候也是，不过那之后我们第一次约会的时候，我发现你是戴耳环的，那时我心里真的松了一口气。领太郎，你没有放弃自己喜欢的事，真的是太好了。你应该很珍惜以前的耳环吧？我还在想送你新的会不会不太合适，能知道你喜欢这份礼物真的是太好了。听着薰子的话，领太郎取下了耳朵上的耳环。我的确很喜欢戴耳饰、染头发之类的，不过现在的话，我想我应该不用了。说实话，我觉得耳饰之类的不戴会好一些，但是如果是和薰子你们待在一起的话，戴耳饰也没关系。这是薰子你送给我的礼物，我会好好珍惜的，当然能让你安心是最好的。可薰子，就像我说的，我想做所以才会这样做，我很清楚你能够接受我的模样，不管是过去还是现在，我不想再让你露出那样的表情了。怎么样，好看吗？又说这样的话，这样只会让我更爱你啊。那还用说吗？当然超级适合你了。谢谢夸奖。回到家，在与母亲打过招呼后，薰子回到了房间，躺在床上想着领太郎那时说的话，薰子不禁露出了微笑。此刻的他仿佛又回到了昨晚，只要闭上眼睛，脑中便会自动浮现出领太郎的身影。现在想来真的是非常羞耻，可就是会控制不住啊。那时所发生的事，我想领太郎应该和我怀抱着一样的情感吧。当意识到对方和自己一样时，内心真的好满足。我一定会永远珍惜为我带来这些的特别的你。夜晚，母亲招呼着父亲去叫薰子吃饭。来到门前，在敲门无果后，父亲推开了薰子的房门。看着熟睡的薰子，父亲没有打扰。我想薰子的那份还是先放入冰箱吧，他现在还在美梦之中。12月31是年末，也是除夕，团聚在餐桌前。萨太郎询问着领太郎有关薰子的事，不过领太郎很显然并不想与哥哥讨论。饭后，母亲询问着领太郎觉得今年过得怎么样。今年吗？回想着今年的事，我想今年过得挺好的，我觉得很幸福。听着领太郎的话，母亲不由得笑了。对他来说，今年也是幸福的一年，家里一切都很平稳，家人也都好好的。只是回想起来，总觉得领太郎成长得好快。0点的钟声准时响起，在与母亲互道新年快乐后，转眼便来到了第二天的庆典。二人一起走在人群中，讨论着众人在群聊里发的信息，不知不觉间便来到了祈福的神社。对于二人来说，去年是精彩的，令人留恋的，不仅仅是与许多人建立了联系，更重要的，在我身边围绕的都是那么多我爱的和爱我们的人。此刻的我内心只有真心实意的感激之情，越是与他人紧紧联系，我就越是珍惜和他们在一起的时光。我希望在这新的一年中，薰子和大家都能快乐地度过这一年。祈福结束，听着薰子用餐的请求，领太郎通过先前的观察，很轻易的便猜出了薰子想吃的是什么。毕竟眼神是藏不住的，我可是很懂薰子的哦。我们走吧。穿梭在人群中，看着领太郎的背影，今年的我依旧很爱你。哎，果然是你，我一眼就看到了，你就是薰子吗？
我是他的哥哥，初次见面，我弟弟给你添麻烦了。对了，我叫秀萨太郎。听着大哥的自我介绍，薰子还没来得及说话，领太郎便率先质问起了：哥哥怎么会在这里？你不是和你的朋友一起的吗？是啊，但是我在看到你们之后，我就让他们先去逛了。听着哥哥的解释，领太郎原本还想说些什么，薰子却在这时做了一番自我介绍。只是这对于领太郎来说，这可是错过了赶走大哥的最佳时机。难得第一次遇见，我来请你们吃炸鸡好了。你们刚刚是打算买的吧？听着大哥的话，薰子原本还想推辞，但却被大哥拒绝了。毕竟是自己打搅了二人的约会，这就当是我现在的一点歉意了。吃着炸鸡，看着薰子露出的表情，萨太郎不禁惊喜。原本他还想领太郎为什么突然对做蛋糕这么积极，现在看来一切都是有迹可循的。谈论着炸鸡的美味，身后一群孩子却是不小心撞到了领太郎，猝不及防间，炸鸡顺势而落。虽然领太郎眼疾手快接住了炸鸡，但是看来还是要去洗手间一趟。领太郎是想去，可是看着大哥，果然很放心不下，这家伙不会说些什么吧？察觉到领太郎的想法，萨太郎也露出了一副你都懂的神情。不过事到如今也没有别的办法了。看着渐渐远去的背影，薰子也察觉到了领太郎似乎有些不情愿。闻言，萨太郎也说出了领太郎的想法，他是怕我和你单独一块会讲些薰子你绝对感兴趣的事，我感兴趣的事情。不过这次的话就算了，我要是真说了他绝对会很生气。这样啊，说起来我还没见过领太郎生气的样子，每次和我在一起的时候，他都是很稳重的模样。不过在相处的时间里，他也渐渐的开始能表露出自己真实的情感。他能这样，我很开心，这证明他能够对别人敞开心扉了吗？薰子，真的非常感谢，我其实很早就想对你说这句话。前段时间我回了一趟家，发现领太郎跟变了一个人一样，不管是气质还是外貌，相比以前他笑的时候也跟多了。薰子，你知道他小时候的事情吗？我知道一些。这样，没想到他居然能说出来。当然他能变成这样也离不开他的朋友，不过对他影响最深的还是薰子。我能做的事情也就是带他一起玩。说起来我都觉得我这个大哥做的不称职，都没帮上什么忙。听着萨太郎的话，薰子愣了一瞬，不过紧接着便是一声轻笑。原本萨太郎还以为是自己做了什么好笑的事，可事实却并不是这样。在薰子看来，萨太郎和领太郎真的很像。听着薰子的话，萨太郎连忙否认，毕竟在他的视野里，自己总是没个正经，相反领太郎就懂事很多。不过薰子想表达的不是这个。说起来，12月26是你的生日吧？那天我约了领太郎出来吃饭来着，后面聊天的时候就谈的哥哥的事情，他说了很多和你一起做过的事，我觉得你们的关系真的很好。当然领太郎也是这样认为的，当时的他只觉得有一位能叫着哥哥还愿意与自己一起玩的人陪着，真的让自己高兴。他就是这样的，只是他自己总是意识不到自己其实也很了不起。那些在他看来平常的事，其实恰恰相反，对于当事人来说，那些事其实意义非凡。单凭这一点，你们真的很像，是这样吗？我自己还真没有这样觉得过。是这样的，如果领太郎不是这样想的，那他就不会在谈到你的时候笑得那么开心。听着薰子的话，萨太郎陷入的沉思，不过也只是片刻，他便肯定了薰子的说辞。明明才聊一会儿，我就都明白了。正是因为薰子能这样的直白的说出自己情感，才能让他变化那么大吧。领太郎能遇到这样的女孩，真的是太好了。薰子，你是不是好喜欢领太郎？听着大哥的话，薰子重重的点头表示了肯定，而看到他这副神情的萨太郎也发自内心的感到开心。另一边，领太郎还在为庆典的拥堵烦恼，而当他回来时，看着面前的二人，怎么感觉他们已经混得很熟了？看着领太郎，萨太郎急忙表示自己什么都没说。在与两人告别后，领太郎也问起了薰子，萨太郎说了什么？这个嘛，我们再聊。领太郎，你好厉害的是。初次的针锋相对，到如今的沉默羞涩，两副冷峻外表下所隐藏着的，都是一颗温柔细腻的心。新的学期如期而至，看着领太郎的新耳环，于佐美不禁调侃，不过很快便被一旁的炫斗打断。在学校的话，还是少谈论一些，不然于佐美你可是很容易说漏嘴的。听着炫斗的话，于佐美并没有反驳，但是自己就是为领太郎感到很开心嘛。另一边，小圆拍案而起，今天的他势必要将薰子问个明白，圣诞节的那天发生了什么？总不可能什么都没发生吧？听着小圆的询问，千沙猜测到会不会是接吻之类的。话落，薰子猛地颤抖了一下，霎时间众人立刻将薰子围了起来。这是真的吗？铺天盖地的提问不间断地袭向薰子，一旁的卯也不禁感叹大家的热情。不过很快话题便来到了卯的身上。保科同学当时在知道这件事的时候是什么反应啊？反应的话就是这样啊，感叹之类的。那保科同学不会感到羡慕吗？不会啊，我没想过这种事情。说起来，卯是很不会与男生接触，现在的话其实也还好，托那4个人的福相比以前好多了，但是对于恋爱我还是没什么兴趣。我喜欢看你们一起聊天时的样子，特别是你们追问薰子的时候。这样吗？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谈论声再度响起，卯则是在一旁静静的聆听着。但是说起来，那件事是在下周呢，大家再一起说一遍吧。
生日快乐，领太郎。虽说是生日的1周前，但今天就尽情的玩开心吧。是秀同学选的主题乐园哦。没想到领太郎你还有这样可爱的一面，毕竟这样大家可以一起会很开心嘛。这样领太郎还真是难得的任性。说着，于佐美便将领太郎向前推去，而另一边，小圆则是在薰子耳边低语着：“有邻座的那些都要坐在秀同学的旁边哦。”看着兴奋的4人，硕与卯不禁感叹，而炫斗则是在沉思了一会儿后，问了卯一个问题：“说起来，宝科同学、合力同学为什么要邀请我们呢？毕竟是情侣嘛，我还以为他们会2个人一起庆祝呢。”说真的，当时看到信息的时候，我都有些惊讶。听着炫斗的疑惑，其实关于秀同学生日的事情，我也问过薰子。按薰子的话来说，再过不久我们就3年级，这之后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只会越来越少，因此我想要在这有限的时间里，大家能够多的待在一起，而且只有我们2个人的生日庆祝以后会有很多嘛。听着卯的复述，这确实是薰子的风格。既然都已经来到这了，那我们也必须要玩得尽兴才行啊。来嘛，硕，逛主题公园怎么能不带头饰呢？看着于佐美手上的头饰，硕说什么都不要，最终还是领太郎挑了一个不那么花哨的硕才愿意妥协，而领太郎则是戴了一副狼耳的头饰，很可爱哦，我还以为你不会戴呢。听着薰子的话，领太郎顿时就害羞了起来，虽然很羞耻，但是来都来了。再说了，薰子你都说很适合了，根本没有不戴的理由。看着领太郎羞涩的模样，薰子不禁微笑，不过这样也正好，刚好我们是一对呢，后面我们一起去合个影吧。真是和谐的大灰狼与小红帽，卯感慨着，一旁的于佐美则是等不及的呼唤2人该出发了。看着大家开心的模样，薰子其实一直都在想，明年的这个时候，大家还有这样聚在一起的机会吗？或许在那时，大家都在为自己的生涯规划吧。我们的未来会是什么样的呢？应该没有人能说清楚。但我明白一件事，在未来，当我回想起这些时光的时候，我肯定除了快乐，别无他想。时间过得很快，肚子发出的咕嘟声提示着众人该用餐了。只是在这样多人的情况下，需要提前站好位置才行。该谁去呢？那就用猜拳来决定吧。回见，找到位置后记得发信息给我们哦。决定的真快呢。确实，说起来夏泽同学，你的猜拳还是一如既往啊，你不也输了吗？再说了，好歹我休学旅行的时候赢了。不过宝科同学，你比以前说话更直接了，是这样吗？交谈间，2人也发现了一个空出来的位置，然而刚坐下，一声长叹便传入了硕的耳中。你累了吗？确实有点，不过除去累外，我今天可以说非常开心了。听着卯的话，再望着卯的笑容，与之相关的回忆不禁在硕的脑中浮现，思索间硕也不禁露出了笑容。这时卯却有些感慨，好久都没有不去想生涯规划尽情的玩了。闻言硕也有些烦恼，最近身边老是围绕着这个词条，不过对于自己将来要做的事，硕也确实没想清楚。不过倒是有朋友问过他要不要去考 T 大之类的。哎，真的吗？我的第一志愿填的也是那里，终于找到一个和我同志愿的同学了。看着卯兴奋的模样，硕惊讶之余也表示自己其实也没想好到底要不要试试。不过卯根本没听进去，而是直接打断了硕，并询问起了硕在一模之前能不能陪自己学习。然而刚说完，卯的脑中便浮现出了上次硕教学时的画面。看着卯的表情，硕也猜到了卯脑中在想什么。听着硕的话，卯捂嘴间脑中也思量起了自己刚刚是不是说错话了。见状，硕在沉思片刻后便询问起了卯什么时候有时间，毕竟当时教学的时候被炫斗他们吐槽成那样，真的很不爽。再说了，其实那之后我也有在精进教学技术来着，所以说能不能给我个机会试一试呢？下次找个时间一起学习吧。听着硕的话，卯还想说些什么，但小圆等人的出现却打断了这一切。看着硕，卯不禁回味起硕刚才的话，精进教学技术什么意思啊？天色渐沉，众人也来到了今天的重头戏。看着面前的鬼屋，薰子有些欲哭无泪。察觉到薰子的不安，领太郎不禁担忧，真的没事吗？没事的，毕竟是领太郎的生日嘛。听着薰子的话，领太郎让薰子伸出了手，这样的话会好些吗？感受着手心传来的温度，薰子轻嗯了一声，但紧接着薰子便被开场的声音吓了一跳。见状，领太郎不禁回忆起上次2人一起在书店时的情形，而一个邪恶的想法也在领太郎的脑中逐渐成型。突如其来的喊声令薰子浑身一颤，在反应过来是领太郎后，薰子有些气愤，可看着领太郎的笑容，薰子又有些恍惚。领太郎看起来很开心，真的是太好了，能看到你这样开心的模样，我很满足。果然，我又不禁的开始想，希望此刻永远不会结束了。回去的电车上，领太郎看着手机内的照片，心中涌起一股莫名的情绪。车站，在与大家告别后，回到家的硕想起了一件重要的事。另一边，卯坐在床上，
看着今天的照片，不禁感慨，快乐的回忆又增加了。夏泽同学，是因为那件事吧？今天讨论的学习大概是什么时候呢？时间按你那边来。看着硕发的信息，在顺利的决定下时间后，二人互道了一声晚安。虽然至今为止已经一起玩过很多次了，但是像这样只有2个人的交流还是第一次。时间很快来到了下周6，刚回到家的林看着要出门的哥哥，好奇地询问起了哥哥要去干嘛，是和于佐美哥哥他们吗？面对妹妹的询问，硕没有说出实情。回想起上次林的反应，还好没有暴露。说起来，和宝科同学有交集的时候，都是大家在一起的时候，只有我们2个人的话，总觉得有些静不下心的。思索间，硕的耳边却是传来了议论声。抬眸看去，卯正靠在墙边，静静地等待着，真的超级引人注目啊！感觉那个地方的气场都不一样了。硕感慨着，卯却在这时突然阴沉了下来。听着一旁男生说要去搭讪卯的话，硕连忙加快了步伐，并呼唤了一声卯，是夏泽同学。看着卯转变的模样，硕不禁愣了一瞬，不过也仅是一瞬，察觉到卯紧张的神经放松了下来。硕原本还以为刚才卯露出那样的表情是因为等太久生气了，但卯完全没有这样想过，只是有时候总会被朋友问你生气了吗这样的问题。至于刚才为什么露出那样的表情，是因为自己有许多积累的问题。简单的插曲过后，二人来到了一家卯经常来的咖啡厅。不过很不凑巧的是，今天只有2个位置，离得也太近了吧。硕内心吐槽着，不过卯却觉得没什么问题。谈论着店里的风格，硕还是第一次听卯说了这么多话。不过这也仅限于我觉得很好的人，我还是会有无论如何都想要避开的人。好了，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正轨吧，我有太多不懂的地方了。听着卯列举出的题目，硕却打断了其，还是先从第一题开始吧。你先做一遍，到哪里不会你再告诉我。笔尖触及在稿纸上发出的沙沙声回荡在二人之间。看着题目，卯在此时停下了笔，听着卯的话，硕明白了卯不懂的地方。这里察觉到自己靠得太近，硕连忙向卯表示了抱歉，不过卯却并不在意，我完全没有关系哦。这样啊，那我们继续吧。原来如此，我完全理解了。是吗？那太好了。夏泽同学很高兴吗？说起来，夏泽同学为什么会说让我试试这种话？而且你说你稍微学了一下，是在学什么？我只是不想再单方面的灌输了。单方面的灌输，好像确实是这样。听着卯的话，硕说起了上次大家一起学习时候的事。那个时候，硕就意识到了，只要换个交流方式，就能有很大的变化。因此之后，在上课的时候，硕就开始观察起了老师教学时的模样。在发现不一样的地方后，就会在教领太郎他们的时候改进。那你发现哪里不一样吗？这个嘛，我发现要从对方的角度去教，难得被他人拜托，我肯定要让对方理解才行，不然的话，这不就没意义了吗？当然，这也只是我想的，千万不要和祥平他们说，太羞耻了。听着硕的话，卯不禁调侃。不过卯还是非常感谢硕的，谢谢你教我这些。不用。好了，快写题吧。时光悄然而逝，在学了这么久后，二人也觉得有些乏了，先休息一会儿，吃点东西吧。这里的餐点都很美味哦。看着卯那闪着光的眼神，硕却向卯发出了一个提问：宝科同学，为什么你要选男女同校的学校呢？哎，听着硕的提问，卯露出了疑惑的神情。见状，硕也有些不好意思，不过他还是继续说了下去。其实我原本以为你会为了当律师这个梦想而去女子大学，就像刚刚说的，会遇到一些无论如何都想避开的人。我知道我是在说些废话，我就是想问问原因之类的，不想回答也没关系的。夏泽同学，你真的很关心我呢？你是在为我担心吗？话落，硕连忙表示了否定。正当他还想说些什么的时候，店员的到来却恰好打断了这一切。看着硕的模样，店员有些疑惑，在放下餐点后便急忙走开了。吃着餐点，硕也冷静了下来，多少都会有点担心吧，毕竟我们是朋友，这样也不奇怪吧。说的也对，就像你说的一样，直到去年年底的时候，我的第一志愿都是女子学院。其实我心中早有选项，只是没有那份勇气。说实话，我心底其实还是没有完全释怀。可是如果像这样一直逃避下去的话，就算真的当上了律师，我也还是会碰壁的。我很清楚这种事，所以你选男女同校是为了克服这点吗？真是相当粗暴的解决方法。其实也多亏了你们我才能做出这种选择，是你们让我有勇气改变自己，感觉我都有过成功的体验了，托你们的福，我才能拿出迈向目标的勇气。所以我想在进入大学之后，不管是男是女都能与之交流。我想要体会到与那些形形色色的人交流的感觉。对于这个挑战，我自己也不知道会是什么样的结果，
但是我明白，如果我不这样选择的话，我将来肯定会后悔的。因此，我一定要考上那所大学。这样啊，听着毛的话说的内心不禁泛起涟漪。有那么一瞬间，我的目光似乎无法从他的身上移开。饭后，教学还在继续。虽说从很早以前，硕就觉得毛有了许多改变的地方，可细细回想起来，毛一直都是那种可以鼓起勇气向前走的人啊。或许他自己没有察觉到，他一直都是会努力去变得坚强的人。这样的毛真的很厉害啊。教学结束，二人一起走在回家的路上，谈论着今天的学习以及后面的考试。很快，二人便来到了分别的时候。今天真的很谢谢你，我会加油的，再见了。看着将要离开的毛，说不住开口了，我也去考考试试吧。怎么突然？其实我也还没决定好去哪里，只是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吧。我现在还是没有决定好，你刚刚说过了，不过我很高兴，原本只有我一个人，我还觉得心里没底。到那时候我们一起去吗？有你在的话，我就安心了。安心吗？你有与他一起度过过情人节吗？你有收到过情人节的礼物吗？是巧克力，还是他亲手做的蛋糕，亦或是其他纪念你们爱情的信？在你看来，重要的是这份心意，还是礼物的价值？夜晚的书桌前，看着日历，薰子的内心涌起一丝紧张。2月真的有这样令人期待吗？对于祥平来说，至少今年是这样的，毕竟今年已经明确了自己会收到巧克力。不过相较于祥平的开心说，更多的是感谢。回想起去年的这个时候，祥平因为没收到巧克力的哀嚎，说的脸色不由得阴沉了几分。要是在去年，估计都无法想象我们当中居然有人能收到本命巧克力。炫斗调侃着，林太郎却是注意到了硕面前的复习资料，是 T 大的。硕准备考 T 大吗？也不算吧，这个月底要和宝科同学一起去 T 大的模拟考，所以就先复习一下。真的吗？你和夏泽同学单独2个人一起外出了吗？是这样，不过你也太震惊了吧。肯定震惊啊，那你们是为了什么？ T 大的模拟考试我有些不懂的地方，所以就请教他教我，他真的很厉害。这次的模拟考他准备和我一起去，老实说我一个人的话还没什么底，现在的话还挺安心的。听着卯的话，小圆内心的震惊无以复加，不过薰子更多的却是对硕的感激。回味着卯刚才的话，小圆似乎发现了重点。你说的安心是哪种安心？哪种安心吗？有朋友在不会感到安心吗？卯疑惑地反问着，却是令小圆无言以对。不过他要是再不起来的话，薰子就要被挤扁了。午餐还在继续，小圆却是思考起了卯会不会出现喜欢的人。要真的是那样的话，夏泽同学他是怎么想的呢？算了，想这么多也没用。放学后，坐在课桌前的领太郎思索着今天说的话，再想起自己，到最后我还是填了未定。年末的时候，关于炫斗的事情虽然想了很多，但果然我还是没法联系起来。情人节吗？那天会送蛋糕给我吗？薰子亲手做的吗？我似乎也明白了于佐美为什么会那样高兴了。不过现在还是先备考吧，还有奖励可以期待呢。另一边看着手机上的回信，看来已经没有退路了。虽然原本就是打算自己做的，但是按我自己的水平，算了，还是加油吧。不过要是能让他高兴就好了。期末结束，按照惯例，大家都会一起去放松一下。不过轮到炫斗他们时，3人却拒绝了。而另一边的领太郎更是已经开始跑了起来。还好赶上了，快到了吗？思索间，一道小巧的身影却是已经提着礼盒来到了领太郎的身边。只是看着薰子这哀伤的神情，这是怎么了？坐在长椅上，看着薰子用双手推过来的礼物，领太郎欣喜之余，更在意的还是薰子经历了什么。看着郁闷的薰子，领太郎询问着自己是否可以打开礼物。在这里吗？因为我真的很期待，不行吗？也不是，你打开看看吧。是巧克力的。其实我想做精致一点的，因为领太郎给我做的蛋糕每次都很棒。虽然我达不到你那样的水平，但是我还是想尽量做一个配得上回礼的蛋糕。但越是这样想，就越是做不好。不过我在包装上做了一个很可爱的形状。原来是这样，那你心情低落也是因为这个吗？好吃是一种为了我而努力的让人变得开心的味道，真的非常美味哦。谢谢你，薰子。其实在做蛋糕的时候，我觉得领太郎你真的好厉害。一直以来，我对于蛋糕的想法都只有可爱与好吃之类的。在此之前，我根本无法想象做到你那样的程度需要花费多少心思，需要在意多少细节。当时我看到教程的时候，脑子里第一冒出来的就是我做不到。而领太郎你每次都能做到这种质量，真的太厉害了。抱歉，我只能做到这种程度。时间很快便到了告别，目送着薰子离去，领太郎的脑中不由浮出薰子刚才的话，这算是意外的惊喜吗？美味又美丽。事实上，我做到这些也并不容易，我已经记不清我有多少次因为不满而沮丧。不过对于薰子说的很难完成的想法，我倒是从未有过。不论是过去亦或是现在，回到学校，
领太郎按照老师的指示将作业放到了指定的位置，只是他好奇的是老师为什么会拜托自己。这个嘛，因为你比较引人注目，而且你给人的感觉比较可靠。对了，你能跟于佐美说一下交金录表的事吗？他到现在还没有交给我。他还没交吗？说起来我填的是未定，可以下次再做决定吗？这倒是没什么问题，虽然规定上需要你们写，不过也还没到那种需要焦虑的时候，实在无法决定，还有升学。那老师怎么做才能找到自己想要做的事呢？自己喜欢的事情就是自己想当成工作的事情吗？我分不清，虽然家人都是这样，但我还是没有头绪。我虽然现在从事的是教师，但是这并不是我儿时的梦想，甚至一开始我都是叹着气来上班的。哎，完全看不出。那老师，你后面为什么当老师呢？因为教导别人这件事并不痛苦。我的父母对我的教育很关注，所以我的成绩还算不错，虽然谈不上有特别好，但周围的人还是会来拜托我讲解题目。直到后来有人对我说，为我们做这么麻烦的事情真的很谢谢你。其实我完全没这样想过，但怎么说呢，在那个时候，当我一个人沉默地回到课桌时，我意识到了我比较适合去教别人。老实说，我也不是喜欢教别人，就算是喜欢的事情遇到了坎坷，那我继续抱着喜欢的心态做下去估计也够呛。想做的事和喜欢的事情并不是等号，你需要的是在适合与擅长中找到自己的选择。那些别人认为困难的事对你来说却并非如此，这样的能力会成为你有力的武器，至少我是这样认为的。当然，这只是我作为大人的一点经验之谈，你有点印象就好。好了，上课铃声快响了，快回教室吧。好的，是这样吗？换一种思考的方式吗？感觉我的视野稍微开阔了一点呢。饭点，于佐美询问着领太郎之前为什么回来的这么晚，是被小种抓到了吗？这倒是没有，只是谈了一些话。是吗？感觉你心情还挺不错的，有吗？对了，祥平，老师让我叫你快点把进度表交上去，截止日期都过了1个月了哦。虽然也没说一定要决定什么的，总之随便写点什么，先交上去吧。有了。好了，写点什么呢？果然还没想好。对了，说起来，你的模拟考在什么时候？在这周末。听着硕的回答，领太郎脑中猛地闪过了一个念头。趁着祥平还在和硕谈话间，领太郎却是招呼着炫斗说起了悄悄话。你说，为什么会和保科同学一起去模拟考呢？前面说到考试的时候，我们都被 T 大吸引了，但仔细一想，我们是怎么聊到这个的？领太郎说着，炫斗却是有些沉默。回想起在公园送巧克力时，炫斗还问过小圆这个问题。这个的话，我听某说是之前夏泽同学就在陪他准备模拟考，然后夏泽同学就说也试着考一下。当时听到这个消息的我还挺震惊的。是这样吗？一想到之前他们的关系那么恶劣，不过之前那样的保科同学都愿意2个人一起出门了，说明他们已经敞开心扉了，不是吗？考试要考2天吗？对，25和26号。那你打算穿着校服一起去吗？肯定不行吧。夜晚，硕与卯也谈论了这个问题。考场还有其他同学，因此25号的时候还是要分开行动才行。不过这种事情应该可以发信息讨论吧？为什么要打电话呢？硕内心暗道着，但这都不重要。对硕来说，也是第一次感受了一回学校带来的坏处。可是为什么感觉比之前更不自在了呢？时间很快来到了考试的这天，在收下同学与老师的祝福后，硕走出了学校，独自走在车站的道上。抬眸间，卯正静静地坐在那里，毕竟离车站近些，但是为什么表情那样僵硬呢？是夏泽，可爱，不过为什么？给你，看你好像很紧张。谢谢，感觉压力少了些，结果还是一起行动了，就是不能大话。不过见到你之后安心了许多，还在说这种话。站外，听着众人对卯的议论，硕不由庆幸还好没有一起行动。正当他打算再离远一点时，一道身影却是闯入了他的视线。飞鹰。寒冷的风吹入街角与人群，走出考场的卯不由得叹了口气，想着硕不知道他考得怎么样，对他来说应该很简单吧。思索间，走在街上的他却是遇见了所想之人。无心的话却是另一端的开始。对视的刹那，被深埋的记忆如影戏般在硕的脑中重演。沉默围绕着二人，飞鹰却是率先收回了目光，先行一步。考场内，硕完全集中不了精神，飞鹰的脸在此刻宛如梦魇，在脑中不断的重演那时候的话，那时候的表情，真是让人意外。
居然会在这里遇见吗？看来他一直都没变，一直在努力。能抽出一点时间吗？我有点饿了，在想要不要去咖啡馆吃点东西。我们都穿着外套，应该没事。都穿着外套吗？他怎么会知道的？看后面。我偶然间看到了你，你似乎很难受，看你的样子好像和考试无关。如果有什么烦恼，不介意的话，可以说给我听吗？我以前听亚游他们提过，是叫飞鹰对吧？你的朋友。算不上，我并没有资格这样说。一直以来我都想和他道歉，可是今天明明我都见到他了，我却还是什么都没说出口。我真的很烂啊！现在想来，那时候的我明明有很多机会去道歉，可是我却什么都没做。就这样到了毕业也见不到面了。那时候我想着有了这个距离，似乎也不用再去在意这件事了。我总是自以为是的，觉得自己努力了，果然我还是和以前一样，恶心又差劲。抱歉和你说这些。你在做什么？是一个表情包，还会动哦。我对于你和飞鹰的事情一无所知，所以我不能说些不负责任的话。但我很清楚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没觉得这有什么丢脸的。去年夏天你在家里向我道歉的时候，我心里就在想你真的好厉害。其实我都已经不在意了，明明你也可以就这样算了，但你没有。你真的是个很强大的人。如果你要将这些说的好像没发生过，我不愿意。我不知道你的过去，但你绝对不是自己口中的毫无进步之人，否则的话，今天我又是什么呢？在海滩边也好，在你家里也好，你一直都在真诚的面对我，让我向前迈步，难道不是吗？被救赎的我，请你不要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我想向飞鹰好好的道歉。是吗？如果是你的话，一定没有问题的。你一定可以做到。明天的我就先回去了，我想你应该有好多话想和飞鹰说。我知道了，那就再见了，彼此都好好加油吧。谢谢你。毛。考试结束，回望着身后的高楼，昨天果然还是有点说过头了吧。跟那时候的你是同样的心情吗？勋子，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就太好了，加油夏泽，肯定会没问题的。没有找到，整个学校都没找到他，我不知道他在哪里，要是有联系方式就好了。再去找找吧，虽然希望渺茫。不好意思，我马上离开。飞鹰，为什么？是有人叫我回来这里？有人？是谁？飞鹰，能给我一点时间吗？校外的公园，相隔的板凳犹如二人此刻的距离，渴望着打破沉默，却始终保持沉默。玛萨着手上的热饮，明明该温暖的指尖，此刻却始终保持着凉意。回想着卯的话，自己或许真的可以做到。飞鹰，抱歉。抱歉那时对你说了那样过分的话，明明我早该这样说，却迟迟没有行动。从昨天开始，那时候的情景便不停地在说的脑中翻涌。恍惚间，蝉鸣似乎再度传入耳中，图书馆的那段时光，要是我同意了他的请求就好了，要是能回应，要是没有将他拒之门外，他也就不会露出那样的表情了吧。没有必要的夏泽，你没有必要道歉，那时的我只能更加努力，是一个既定的事实，我才是最差劲的那一个。你应该也听过，他很喜欢学习这种话吧？我是喜欢过，小时候，当我学得越来越多，肉眼可见的进步让我心情愉悦，乐在其中。但是渐渐的，这种喜悦更多的变为了回应他人期待的义务，所以我有种久违了的感觉。在图书馆专心的在你面前解题的时候，久违的让我觉得学习是如此有趣。契机是在那一次，那次的我为了回应母亲的期待，我必须要考过第1名。当时你并不认识我，我也并不了解你，可是你对名次的满不在乎却是出乎了我的意料。在我一直以来的认知中，一直都是第一的人多少都会对自己的实力感到自豪吧。因为初中入学考砸了的缘故，我从心底里害怕让人感到失望，后来我还是搞砸了考试，也搞砸了和你的关系。尽管如此，我却依旧无法停留，我需要继续跑起来，我没有大口喘息的机会。一直以来的这种生活，唯一让我感受到的只有疲惫，唯一能让我开心的是在你面前。而且那时被老师寄予厚望的夏泽，我都明白那些人在想什么，他们厌恶你，可即便如此，你都泰然处之，无论他人用何种利器指向你，你都悠然自得地面对。你如日常贯彻着自己的生活，对于他人的界限你毫不在乎。我觉得你好帅，我想成为像你那样的人。正因为有了目标，我感觉那段时间我仿佛回到了最初的模样。
只为了自己废寝忘食的努力。然而，我却把我的阴影，我失败的阴影，全都发泄在了你的身上。当我反应过来时，一切都已经晚了。那些话，那些让人受伤的话，明明我一直都很感谢你，明明你是如此重要，明明我一直都觉得你是最重要的朋友，可是为什么是我伤害了你？真的很对不起，夏泽。等下，你别哭呀，抱歉，不知道为什么眼泪自己就出来了。飞鹰，在高中我也经常教导我的朋友功课，教导别人真的很不容易。我明白了，当时给同学讲功课的你有多厉害。那天你的请求，我现在回答你还来得及吗？你不是请我教你学习吗？现在的我很有教好你的自信哦。那可不好说，现在你可能才会是被教导的那一方哦。那真是不胜荣幸。不过说起来，真没想到你也会来模拟考，因为我听说了你去上千鸟了。你怎么会知道？是老师告诉我的，之前聊天的时候。去千鸟是不是多少跟我有点关系？他很在意这个。也不是，我去千鸟是纯粹的自己想去，我有自己的理由。对于去千鸟这件事，我毫不后悔。所以说对这事，你不必误会。这样，我记得你是去小手居高中了吧？哎，我有告诉过你吗？没有，那你就没想过我会落榜吗？这个啊，我从来没觉得你会落榜。不如说，要是今天你没来模拟考，我都要去小手居找你了。真的假的？说真的，夏泽，感觉你变了好多啊，比起以前痛快多了。痛快多了吗？身边有那样多的家伙，多多少少都会受到影响吧。那也包括和你说话的那个女孩吗？就是银色头发的那个。哈？你怎么知道她的？昨天我回家路过车站的时候看见你们了来着，而且今天我在外面碰巧遇到了她，就问了她你现在在哪里。原来是这样啊，宝科同学应该被吓坏了吧？确实是，不过他还是告诉了我你在哪里，所以说下次你能帮我谢谢他吗？对了，当时他还和我说了你，虽然有些冒昧，但是夏泽他现在已经能够坦诚地面对别人了，我想你也一定可以的。当时听他说完后，就更加坚定了我要找到你的决心。是这样啊？是的。话说他是你高中交的朋友吗？当然，不过不是在学校里认识的。听着硕说着和卯的经历，飞鹰还是第一次见到夏泽露出这样的表情，还是不要问好了。那你也打算考T大吗？也不是，我还没想好。这样，果然更应该感谢那个女孩了，她能重新点燃你的斗志，我很高兴。多亏了她，我们才有这次见面的机会。所以啊，如果你真要考T大，我一定要和你斗个痛快。乐意之至。真是没有想到，我这辈子还有机会和飞鹰用这种语气说话。今天能擦去这条分割线，全部都多亏了他们。夜晚，今天真的很累，不过看着手机上的信息，疲惫似乎又消退了一点。但是，他们有好好谈过了吗？有好好谈过了啊？那你们和好了吗？和好了，谢谢你，太好了啊！当时我反应那么大，我还有点过意不去呢。今晚总算可以睡个好觉了。车站的广播再度响起，川流的人群包裹着硕，看着手机上的信息，总觉得这一阵内心总是会莫名的焦躁。到底是为什么？这个问题的答案我不敢去寻找。还是不要继续麻烦他了。你喜欢看恐怖片吗？你有与他一起看过恐怖片吗？我想我已经分不清，我高涨的情绪是因为电影，还是因为有他。虽然看恐怖片这件事对领太郎说是习以为常，但对薰子来说，这果然还是有些勉强。紧张的神情，颤抖的双手，连爆米花都有些拿不住。而薰子来的原因，还要追溯到上次在公园收获礼物的时候。当时薰子正询问领太郎休息的时候准备干嘛，领太郎说自己要一个人去看电影。薰子沉默了，因为领太郎，你为什么不叫我呢？薰子一边质问，眼角的泪花也逐渐显出。见状，领太郎连忙将手机递给了薰子。看到是恐怖片，薰子很害怕，但他还是坚持要来，因为我想要和你做你喜欢的事情。我想和你创造更多的快乐，这是我的真心话。灯光暗下，领太郎沉默，但薰子不肯放过，毕竟只要领太郎在我身边的话，我就能冷静下来了。现在的我很安心。电影开场，薰子感到紧张，而领太郎已经没有看电影的心情了，感受着手肘传来的温度与触感，他是不是已经害怕到极限了？惊叫声再度响起，恐怖的画面令薰子的画风都变了。虽然才演到一半，但我内心却是高涨。我分不清是电影还是其他原因，原本只是想着一个人来的，可现在电影其实也挺有意思的。影片结束，薰子也终于松了一口气。
坐在椅子上，薰子希望领太郎晚上可以打电话多陪一会儿自己。对此，领太郎自然不会拒绝。而作为这次薰子陪自己的回礼，领太郎希望下次可以去薰子想去的地方。想去的地方吗？薰子思索了一会儿，决定下次去甜品屋。不过那个店有些远，只能下次去。而现在先去吃饭吧。走在路上，薰子叫住了领太郎：“下次我们有机会再来看恐怖片吧。”为什么？你不是很害怕吗？害怕我也要看。至于为什么？因为像这样能够贴近你的机会一点都不好找。回到家，躺在床上，想着薰子说想要去的地方是领太郎小学时去过的那家店。至于薰子为什么知道，还要多亏了母亲。而想去的原因，则是因为好奇，好奇能让领太郎深受影响的地方。那个地方薰子也没去过，所以薰子想要和领太郎一起去。不过那个地方，那个人，他现在还在吗？时间来到约定的这天，看着面前的店面很漂亮，和那个时候一模一样。领太郎愣愣地看着，薰子却是主动牵起了他的手。熟悉的欢迎声再度响起，蛋糕一如那时灿烂，店内一如那时柔和安逸。现实与过去交织，刹那间的恍惚让领太郎似乎回到了小的时候。人很多，薰子走入人群，领太郎则是环顾四周，寻找着记忆中的那道身影。思索间，一道身影却是从侧门出现。你很喜欢做蛋糕吧？我很高兴能让你露出这样的神情。话音入耳，回忆勾连，是同一个人。听着薰子与店长的谈论，领太郎不明白的是，他为什么会知道？看着桌上的蛋糕，品鉴它的美味，薰子发觉的是与那时一样的表情，很不甘的表情。平常人遇到好吃好看的蛋糕只会夸赞，而领太郎却是不甘。对我们来说，收获到顾客的赞美是一件非常荣幸的事情。我们店的味道感觉如何？突如其来的询问让领太郎一时不知该如何作答。双方对视间，薰子也察觉到了领太郎的窘境。在对店里的蛋糕做出很高的评价后，二人也顺势攀谈了起来。对于二人的喜爱，店长感到开心。正如二人所见般，他从顾客那里收到的大都是赞叹与笑容，而他之所以能够一眼从人群中发现领太郎，正是那不甘的眼神吸引了他。这对于店长来说是一种愉悦，所以他才会忍不住与领太郎搭话。听着店长的阐述，领太郎原本还想说些什么，但这时店员的到来却打断了他。看着离去的店长，薰子也通过先前的观察明白了这个人就是领太郎曾经提起过的，只是没想到的是能这样对话，让领太郎紧张的连话都说不出。而薰子也明白了这家店为什么会对领太郎影响这么深，或许是氛围，又或者是因为蛋糕，这里确实能让人感到振奋。吃完蛋糕，薰子还要为家人带一些回去，而趁着等待的这段时间，领太郎也能够静下来观察，开心似乎洋溢在每一个人的脸上。眼前的这幅光景都是由他亲手编织，真厉害！领太郎不由感叹。店长也在这时注意到了他，在示意领太郎稍作等待后，店长也走了出来。想要交谈的人并非只有领太郎，如果错过了，可能就不会有下一次了。小时候的偶然叙事对领太郎来说意义是深远的，现在能正式的站在店长面前，他想知道的只有一件事：您为什么想要去做甜点师呢？这个其实没有为什么，我并没有什么特别的理由，只是自然而然的进入了这个行业。询问着领太郎是否也打算做一名甜点师，得到的回答却是否定。不是吗？但你刚才的表情可不像拿不定主意的样子。不过这也正常，这应该是你的兴趣，但是表情都已经到那种程度了，我想你应该是抱着十分认真的心态。你不甘心？其实我也一样，我只是没有把这份不甘心丢到一边，然后就不知不觉走到了现在。做蛋糕这是很开心不是吗？店长说着，脸上也浮出了爽朗的笑容。而领太郎呢，回忆着自己走过的道路，的确是这样。交谈结束，可临别前，领太郎还是想要先表达出自己的敬意。不知道名字，只是作为客人，却被其带来了这么多的东西，因此真的十分感谢您。是吗？希望我也有机会品尝到你的作品。3月14，白色情人节，也是回礼的时候。不合时宜的天气让领太郎来到了薰子的家。面对母亲用餐的请求，薰子原本还想替领太郎拒绝，但领太郎却是答应了下来。至于原因，还是要先习惯才行。来到客厅，注视着与光介交谈的领太郎，薰子更在意的是光介把领太郎旁边的位置占了。而当来到用餐环节时，看着精致的蛋糕，薰子一家都不由得为其称赞，特别是在吃蛋糕时那细微的表情，对领太郎来说是第二份礼物。如果那天没有他的生日，没有他的出现，那之后的事情就都不会发生。我有传达给他吗？感谢那个给予我做蛋糕的理由，让我邂逅了自己梦中的那个他。道别，走在去往车站的路上，领太郎停了下来，
当阴雨停止，迷雾散开，晴朗的天空像是嘉奖。而勋子，有件事我想请你听我说。我啊，想做一名糕点师。这样，那我一定要去买一大堆。